诉说这流年，沧海桑田，望你如花笑颜。将飞云令交出来。我不知道什么是飞云令。悬崖边上，一个衣着朴素的男子手持长剑，剑指一女子。不，这不是我的师兄，我的师兄，他怎么会残害同门呢？贱人，还不快将东西拿出来，不然将你送进青楼。不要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3个呼吸的时间，再不交出令牌，下场，哼。那个令牌，我真的不知道去了何处。即便是有，冲着师父的恩情，我也不会交给眼前这个小人。与其被人折辱，我宁愿一死。只是师父的恩情，我此生无法偿还。不知不觉间，眼泪划过满是泥泞的脸颊，带着一丝浑浊掉落在了地上。感受着头顶上的视线，女子忽然看向左侧，摇摇欲坠的身子忽地涌出力量，整个人朝着悬崖边扑了过去。就是死，也不会告诉你那令牌在何处。女子的声音在山间回荡，不同先前，这一次声音中多了几分悲壮。男子没想到女子居然真的会跳下去，他快速跑到了悬崖边上，试图将人抓住，然终究还是慢了一步。该死，一个农女嘴巴居然这么结实，早知如此就该将人绑了。晦气。这个时候，一个黑衣人悄无声息地出现在男子身边，并且卑躬屈膝。主子，都搜过了，那个老东西不在。老不死的东西，居然留了一手。哼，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我们走着瞧。山间一处茅草屋里，正在闭目打坐的老道忽然间睁开了双眸。老道手指快速掐诀，眼眸震惊，脸上却是一片喜色。好啊，好啊，2年后的大周有救了，不枉我这番劳累。对于这身体突然的变化，老者似乎并未在意，颤抖着身子来到桌前，提笔快速写下什么，又从怀中拿出了一个帕子放在桌上。等到了。等做完了这一切，老者激动的心情这才平复了下来。这边悬崖下方处，一个女子趴在一块凸起的大石头上。好疼！我没死，有人救了我。不对，这里很陌生，怎么回事？这是在哪里？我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为什么满身都是伤？理智回归，疑惑刚在脑海闪现，而紧接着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涌进了脑海。天啊，谁能告诉我这记忆是不是真的？我居然穿越了，而且还穿越在一个华夏历史上都不存在的国家。我去，这么玄幻的事情居然会发生在我身上，就离谱啊！算了，既来之则安之。既然老天爷让我重生了，咱也没有理由不感激他的恩德，不是？不过话说回来啊，这原主刘二丫还真是个苦命的女孩子。这爹不疼娘不爱的，从小到大都是被人欺辱过来的。唉，活得也太凄惨了吧。还好1年前遇到了一个老道士，收他做了徒弟，这才避免了早早嫁人的命运。只是这老道士，原主的师傅是山上道观中的道长，1年前云游到此处，见到瘦骨嶙峋被人欺压的原主，心生怜悯，这才收为了徒弟。人之初性本善，
至于那个害原主的罪魁祸首，也是一个来历不明的人。因为对方有点腿脚功夫，平时表现得憨厚老实，这才成了道长的徒弟，原主的师兄。好吧，突然发生这样的事，是该找师傅好好说一下。后山，距离悬崖那里不过才一盏茶的路程。柳青月顺着记忆来到了半山腰的茅草屋前。没人。柳青月凌厉的视线快速巡视了一下不大的屋子。哎，里面没有人，而且还没有打斗的痕迹。视线落在桌子上，柳青月走上前，一封信笺映入眼帘。丫头来了，为师大限已至，守护大周的使命便托付于你了。2年后，大周会有一场浩劫，望徒儿救百姓于水火。喂，有没有搞错？让原主拯救苍生，就凭他那三脚猫的功夫？这个老道究竟是什么人啊？为什么要原主守护大周呢？难道这大周没人了吗？还有那个2年后有什么浩劫啊？柳青月第一次觉得自己的智商受到了威胁，这没头没尾的话让他有些消化不良啊。这难道就是古人的智慧？受教了。唉，算了，既然是原主师傅，与原主有恩，这件事本姑娘接下了。还有2年时间，这件事对我来说也不难。更何况我还要弄明白原主究竟是什么身份。柳青月收敛思绪，将信收好，目光正好落在了桌子上另外一件东西上，一枚令牌出现在了视线。这令牌玄铁打造，薄薄的一片，散发着一股凉意。难道这令牌原主的师傅又收回去了？为啥我脑子里没有原主的这段记忆啊？有古怪。之后目光又在房间里环视了一圈，柳青月复杂的目光落在了令牌上，片刻才收起令牌，转身离开了屋子。走进小强村，那些记忆深处的凄惨恍如昨日，一遍遍的在柳青月的脑海中回荡。娘，我知道错了，娘，别打了，娘，我这就去洗衣服。刘家，我绝不轻饶。原主肯定不是那刘家人，我脑子里的那段陌生记忆，一定是原主走丢前的记忆。哎呦，是二丫回来了！你今儿个回来，莫不是要前往京城了？张婶这话是何意？哎呀，二丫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你们家可是飞黄腾达了。张婶告诉你这件事，你可要记得婶子的好啊。张婶，您的恩情我怎么可能会忘啊？您就放心吧。二丫，真没想到大丫居然是京城将军府的千金，如今呢，你爹娘兄长他们都进了京城了。哦，了解了事情的原委，柳青月3言2语将人给打发走了。回头看着眼前这破败不堪的屋子，柳青月唇角勾起了一抹嘲讽。哼，想冒名顶替。是刘二丫回来了吗？我就是刘二丫。敢问差爷这是？我们是县衙衙役，奉命护送刘二小姐进京与家人团聚。好。说完，柳青月直接抬脚往不远处的马车走去。不过1个时辰便到了午时，马车在一处官道停歇。二小姐，快喝点热水暖暖身子。他看了一眼衙役，什么也没说，伸手拿过碗，缓缓递到了嘴边。周边的几个衙役有意无意地将目光看了过来，眸光中带着某些不明的意味。说吧，你们给姑奶奶下药，这是要做甚？你个贱丫头，得罪了贵人，这里便是你的归宿。瞧着你有几分姿色，你要是将我们哥几个伺候好，这事儿好说。既然是伺候几位官爷，那小女子却之不恭了。啊！这一刻，静谧的空气多了几分喧闹。可惜啊，
此处地处偏僻，无人经过，更是无人知晓。别打了，姑奶奶啊！姑奶奶呀！惨叫声足足响了1盏茶的时间。小女子伺候的，可还让爷满意？什么小女子啊？这简直就是女魔头啊！谁家女子会有这么大的力气？定是传言有假。说吧，你们是受何人指使，加害于姑奶奶？是刘氏让我们这么做的。他说你在道观里与人私通，丢了刘家的颜面，势必会影响到将军府的名声。这刘氏是担心自己的荣华富贵梦破碎，这才专门找人来毁了他，既可以死无对证，也可以安枕无忧。等到酒足饭饱之后，柳清月继续赶路。小强村在京城的西边，距离京城约莫500多公里。柳清月根据自己的身体状况量力赶路。这一日日落西山，整个天空都晕染上了红光，煞是好看。微凉的风穿过树林，在山间飘荡，寂静又荒凉的氛围陡然升起，令人生恐。夜要降临了。这忙忙碌碌了一辈子，难得无忧无虑的闲下来。这要是放在前世，我简直想都不敢想。今晚怕是要不安生了。有刺客护好主子！有人大喊出声，黑侍卫整齐划一的抽出长剑，刷刷几下，暗箭全部被打落。大战一触即发，只见数个黑衣人从4面8方现身，厮杀开始。刹那间，兵器碰撞的声音立刻霸占了这僻静的山谷，无数黑影晃动，血腥味涌现。两方人马较量，这可不是柳清月能掺和的，更何况他也只是偶然遇到，也不知孰善孰恶。站住！你是何人？阁下手下留情，小女子不过是赶路人，还请高抬贵手，让小女子离开。景王，还不快让你的手下住手，不然我杀了这女子！景王，车子里的人是景王，而这黑衣人想用我来牵制景王。放肆！一群鼠蚁而已，还妄想威胁王爷，痴心妄想。此女子谁又能知是不是同你们一伙的？即便不是一伙的，尔等挟持一柔弱女子，莫不是让人耻笑？景王是百姓的战神，你的子民如今有难，如今看来，景王也不过如此啊。是你们找死！柳清月抬头看向前方，只见一个身高8尺的男子缓缓地从马车里面走了出来。即便是视线昏暗，可依旧遮挡不住男子那英俊的容颜。你怎么没有受伤？但是黑衣人卡在喉咙里的话并没有说出来。放了女子。哼，景王果然好本事，就是不知拯救苍生的战神王爷有没有这个本事从我手中救下这女子。此刻锋利的剑刃抵在脖子上，柳清月感受到了微微疼痛，不用想，定是这狗东西划破他皮了。柳清月决定不装了，趁着这个狗东西的目光落在对面王爷身上，他双手缓缓地靠拢。从来没有人能够威胁得了本王。夜色又暗沉了几分，风也多了几丝寒凉。阁下绑架我威胁他人，可知姑奶奶答不答应？气势随着语气陡然一变，短暂的愣神，众人便看到了惊恐的一幕。只见那为首的黑衣人直挺挺地倒在了地上，众人震惊了，众人目瞪口呆了。领头的黑衣人被杀，其他黑衣人也反应了过来，立刻朝着柳清月刺了过来。姑娘身手不凡，不知可想加入景王府？多谢王爷好意，小女子志不在此，告辞了。让本姑奶奶当王府的护卫，太小看我了吧？我的志向，区一个王府岂能担得起？柳清月心下鄙夷，可忽的又想到什么，立刻停下脚步，转身看向景王。那个，
那些黑衣人是你们的仇人，本姑娘拔刀相助，王爷是不是该给我一些酬劳？此刻听到柳清月这直爽又不卑不亢的话，景王没说话，只目光直接看向一侍卫。那侍卫立马会意，快步上前，从腰间掏出了一个荷包，双手递给了柳清月。王爷大气，下次我们再见。说完，柳清月转身离开。他想找个没人的地方，瞧瞧这袋子里面有多少银子。景王看着柳清月消失的方向，眼中闪过了一抹微不可察的笑意。下次再见。王爷，您的伤……夜色寒凉，主子身上有伤，自是不能大意。要不是为了找出奸细，主子也不可能带伤出现在这儿。王爷，罗将军死了，背后之人抹出了线索，将人和证据送往京城，待大军抵达，回京。今夜注定是一个不平凡的夜。翌日，阳光正好，清冷的空气遇到明媚的阳光，逐渐变得柔和了起来，让人心旷神怡。柳清月带着昨日收获的酬劳，早早进城采购东西。怀揣着200两银子，柳清月第一时间便换了身行头，里里外外全都换上了柔软的布料。除此之外，又买了一些防身毒药、武器，还有吃食。还有不到2日的时间就可抵达京城，柳清月吃饱喝足，这才继续赶路。快跑，有山匪！突然闯入的声音打断了柳清月闲暇的思绪。上！重重的落下马鞭，柳清月直冲前方。大胆匪徒，光天化日之下竟敢屠杀百姓，谁给你们的狗胆？柳清月的声音带着熊熊的怒火，因为他看到了百姓的尸体。几个衣着朴素的百姓倒在了血泊中，这里面就有2个孩童。区区黄毛小儿也敢逞英雄，给我好好教训教训！不远处，一个魁梧粗汉轻蔑地开口，他手中还禁锢着一名女子。那女子衣着凌乱，泪眼婆娑。比起昨日的黑衣人，这些土匪在柳清月的眼中堪比蝼蚁。柳清月以绝对的气势碾压一切。为首的山匪头子看着眼前这猝不及防的一幕，差点吓傻在原地。他今日似乎贴到了铁板了。看你了。你不要过来，不然我杀了他！怎么，这是没辙了？威胁我？你确定有把握？既是如此，那就别怪我啊！拳打脚踢的声音响起，惨叫声也随之而来。人打得好，人打得好！而此时趴在地上的土匪已经是少进多出了。残害百姓，无配为人。姑奶奶这就送你下地狱！你不能杀我！微弱的声音让柳清月听了个清楚，不过这话并不影响柳清月动手。如此罪恶之人，没有是他不能杀的。淡定地从土匪尸手上搜出银子，柳清月转过身，一众获救的百姓立刻跪下来。多谢救命之恩！不必言谢，举手之劳罢了。那些人身上的银子，你们都拿去。恶人救命啊！求恶人救救俺兄长！你兄长怎么了？换恶人的话，俺哥被这山里的土匪抓到了山上，求求恶人救救俺兄长吧！求求你了！那山匪的老宅在哪里？黑风山，当地一座山脉，地势险要，盘踞着一帮山匪，名为黑风寨。山匪祸乱当地多年，官府却一直没能剿灭，故而令这些山匪们更加肆虐。柳清月心中思索着那些百姓们的话，顺着路线缓缓靠近了黑风寨。来人啊！有人！此时，楼下生还的山匪惊慌大喊：“有人闯寨子，杀！”山寨开始骚动起来。午后的山间并不比山外，依旧有几分寒凉。很快，不过1炷香的时间，整个寨子一片猩红。都出来吧！
我是来救你们的。片刻的安静过后，稀稀疏疏的声音响起，躲藏在屋子里面的人纷纷走了出来。这些人有男有女，有中年也有孩童，但所有人的目光皆是恐慌和害怕。柳青月环视一圈众人，确定没有遗漏的山匪，便道：从现在起，你们自由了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柳青月的话说完，足足有1刻钟的时间，这些人才有所反应，纷纷感激地朝着柳青月跪拜，然后朝着大门跑去。自由了，他们终于自由了。可是这里的库房在何处？大侠，这库房在何处，我等不知啊。说话之人一脸坦诚，他们被抓上来，即便在这多年，可库房那种地方岂是他们能够知晓的？一人开口，其他人也纷纷点头附和，表示此事他们的确不知。本想着让人带路，可是谁知无人知晓。柳青月简单的询问一番之后，便自己去寻找了。先前那些山匪都是从山洞里面涌出来的，柳青月便果断地走向山洞。这些土匪可真有本事，居然在山里打洞，就是不知这山洞里面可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找到机关，石门打开，走了进去。这是一间密室。入眼看到里面的摆设，柳青月再次断定这寨子不一般。目光从墙角2个箱子上扫过，视线落在中间那张办公桌上。柳青月走近，看到桌子上放着一本册子，好奇之下，柳青月翻开浏览。这山匪果然有问题，这账本上写着，山匪掠夺而来的财物，居然都送到了别处。这账本上怎么没写送到哪儿，就只用了一个图案做标记。看着眼前这抽象的祥云图案，柳青月不明白这代表着什么，随手将账本收入怀中，抬脚来到那2个箱子面前。一箱是值钱的金银及首饰，一箱是不太值钱的碎银子和首饰。柳青月也不清楚在这个时代首饰是何价值，他只粗略地数了数银子，共计有860两。柳青月将东西装好，又找来布匹将2个箱子绑好，又寻来一根棍子，挑着箱子走出山洞。这个寨子不安全，大家拿着东西快走。说完，他将那些碎银子以及不太值钱的首饰拿出来分给众人，然后便独自下山去了。这些人都是弱小的，身上带太多银钱并非是件好事。柳青月在经过最近的城镇时，将值钱的东西全部换成了银子，并且为了方便携带，除了少许碎银，其余银子全都折换成了银票。但又考虑到那些尸体，柳青月又将黑风寨被人剿灭的事给宣布了出去。剩下的事就不是柳青月所关心的了。怀揣着1000多两银子，柳青月继续悠闲赶路。京城一处僻静的院子。主子，黑风寨出事了。怎么回事？黑风寨被人剿了，200人无一生还。什么人干的？回主子，我们的人并没查到是何人所为。废物，还不赶紧查清楚！浑厚的斥责全是怒火。黑衣人连连点头，随后离开了屋子。可黑衣人前脚刚离开，后脚房间的门便从里面打开，一个头戴斗篷的人走出屋子，并且快步离开。天子脚下自是繁华之地，即便是太阳西去，可偌大的京城依旧是喧闹的场景。哎，你们听说了没有？再有2日，景王可要回京了。瞧你说的，景王打了胜仗，如今回京这等大事，我们怎会不知啊？不光这事儿，我还听说了，这京城的世家贵女啊，可都等着景王回来呢。景王立了功又没有正妻，陛下这次定会为景王挑选一位王妃的。柳青月坐在角落，听着周边人的谈话，神色淡淡。果然啊，茶楼是探听消息最好的地方，只不过景王的风头太盛了，也不知能不能听到他想听的消息。按照时间推算，这刘家应该已经抵达京城了。柳青月平静的眼眸闪过了一抹冷意，端起茶盏，轻轻抿了口茶，茶香好浓啊。
只是正惬意等待之时，柳清月听到了他想听的。哎，兄台，你说说这柳家刚寻回来的千金会不会成为景王妃啊？这柳家千金不过是一介农女罢了，她有什么资格成为景王妃呀？可不是，这京城贵女多的是，她一个农家女子要是能成景王妃，我们府上的千金也能成为景王妃呢。柳清月瘫坐在椅子上，双手环胸，一脸的高深莫测。她这样算不算是吃瓜吃到了自己头上了？可是她一个农女有这么差劲吗？还有啊，这议论景王妃之事为何会扯到她头上来啊？那个人莫不是别有用心？哎呀，你们都别忘了，这柳家千金可是与皇家有婚约的。况且这次柳家嫡长孙在战场上立了功，这柳家呀，怕是要立起来了。空气又出现了片刻的安静，而同样在安静过后又炸开了锅。这次所有人议论的皆是柳家一事，送上来的消息柳清月无论好坏全部接收。当柳清月离开茶楼的时候，天色已经昏暗了下来。她看向东城的方向，幽深的眸中闪过了一抹笑意。明日高调打脸吧。娘，那贱人不过是一介农女，祖母为何要大肆操办？难道她不知道外面的那些流言蜚语吗？说话的女子是柳家三小姐柳如烟。嫣儿，这话不可随意乱说。娘，我不管，那道婚约只能是我的。那个贱人不过是一介农女，并不能让她抢了我的东西。嫣儿啊，你这是急糊涂了。这皇家是什么地位？怎么会让一个农女嫁入皇家？今日这宴请来的都是京城世家，这区一个村姑，不正好给大家找点乐子吗？说完这话，柳二夫人的唇角勾起了一抹浅浅的笑容。居然找到了，那正好顺势让那个小贱人成为京城的笑柄。那道婚约只能是我家嫣儿的。柳如烟听到自己娘亲的话，顿时恍然。娘，是女儿乱了分寸，女儿这就去找二姐。吉时到，认亲正式开始。柳家几位长辈纷纷落座，柳老夫人和柳大夫人坐最中间，柳家二爷坐在左边，柳家族长则坐在右边。如此阵仗，既隆重又严肃。祖母，刘翠花。突然，一道清冷的声音响起，女子顿时一惊，手中茶盏掉落，碎成了渣。刘翠花啊，刘翠花，我说你冒充人家千金，麻烦你装得像一点。这如此直举，也不怕让人笑得大牙啊！因为柳清月的话，众人立刻私语了起来。冒充千金，此人是谁啊？为何这么说？就是柳老夫人和柳大夫人也不禁露出了惊诧与不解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是何人？休要胡言乱语！本小姐可不认识你。快速反驳柳清月的话，刘翠花又赶紧看向周边的护卫。来人啊，赶紧把这个心怀不轨的人抓起来！刘翠花的语气急切中多了一丝尖锐，听得出他人已经慌乱了阵脚。的确，此刻的刘翠花慌乱至极，本是一介农女，压根儿就没有什么城府，偷来的富贵本就不稳。不对，这事儿有古怪。慢着，二姐，今日这么多人在场，发生了这样的事，难免传出什么风言风语，坏了我们将军府的名声，还是让他把话说清楚的好。你且放心，他要是胆敢胡说八道，定让他尝尝得罪将军府的下场。说完，也不给刘翠花开口的机会，立刻看向柳清月。说吧，你为何说二姐是冒充的？你难道不怕我们将军府？柳如烟的话看似在质问柳清月，可实则是继续在刘翠花的伤口上撒盐。柳如烟已经确定这刘翠花一定是冒充的，她便想让柳清月快些揭露刘翠花的真面目。刘翠花又名刘大丫，乃小强村人士。这至于她是不是冒充刘府千金，只要将她所谓的养母找来，众人看看便知道了。他们娘俩那可是共用一张脸呢。娘，你看这事儿。管家，将刘家人带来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我难道真要被认出来了？啊，刘氏我已经带来了，
众人看到那个人的容貌，立刻又看向了刘翠花，目露鄙夷。大胆，居然敢冒充将军府千金，好大的狗胆！简直目无王法！堂堂将军府的嫡女，岂是尔等乡下村妇可以冒充的？就应该把他们都抓起来，好好审问，说不定是敌国奸细呢。说，那枚玉佩你们是从何处得来的？你们将我的女儿怎么了？是他，你的女儿被他害了，他才是真正想要冒名顶替的恶人。你杀了？我是刘家收养的女儿，他们拿走的玉佩是我的。在场的所有人又是一惊，这是柳家真千金。哎呦，这连与大夫人有7分相似呀！不是柳家真千金又会是谁呢？就连一直没有说话的柳二夫人，淡漠的眼神也出现了些许阴沉。怎么会这样啊？柳大夫人看着宛如自己年轻时候的柳清月，云儿，我的云儿！柳大夫人快步上前，将柳清月抱在怀中，喜极而泣。好好好，找到了就好，找到了就好啊！我们柳家终于团聚了。之后的事没有意外，刘家因为欺瞒冒充将军府千金一事，被送进了官府，只等问斩。没人知道刘家所有人捐活不到问斩那日。即日起，柳清月正式成为柳家2小姐，长房大小姐。夕阳西下，天空泛着点点金光，金光照射在柳清月的身上，晕染出了一丝神秘。刘老夫人看着金光中的柳清月，眼中是止不住的满意。孩子，这些年你过得是不是很苦啊？刘老夫人终是问出了她一直想问的话。祖母，我过得并不苦，我有一个师傅，他教我识字，还教我了一些防身用的招式。对于会功夫这件事，柳清月并没有想隐瞒，只不过在说话方面也有所保留就是了。啊，真的，月儿，你居然会功夫？老夫人住在西北边，是府中最好的院子，不过因为喜庆，整个院子都装扮素雅。太好了，月儿，你是个好孩子。不日你兄长随同景王班师回朝，到时候啊，你们可要好好的陪陪你娘。哎，你娘这些年也受了不少苦啊。临走前，刘老夫人语重心长地开口，眉宇之间也满是笑意。夜如约而至，微凉的风拂动树枝，吱呀作响。这2年之后，究竟会有什么灾难呢？柳清月眉头微皱，起身走到屋外。想要应对2年后的灾难，势必要手握权力，早早筹谋。就是不知罗山那个狗东西在哪里。柳清月的眼眸中闪过了一抹杀意，但很快又恢复了平静。许是坐着有些无聊，柳清月干脆练起了功夫。翌日，天刚刚亮，柳清月便起了床。小姐，奴婢可否进来为您梳洗？哦，柳清月恍然，她是千金小姐了。进来吧。声音落下，房门打开，几个丫鬟依次走了进来。小姐，你们几个谁头发梳得好？回小姐，奴婢会梳发。好，今后你们2个净身伺候，你们其他人都退下吧。其他人听令，放下东西之后便离开了。你们2个叫什么名字？奴婢春喜。奴婢春枝。本小姐不会梳发，你们只管梳发就是，其他的不必伺候。没有召唤，你们歇着就是。小姐，2个丫鬟都没想到，小姐就只让他们做这点小事，便想开口说什么。不过柳清月也没给2人机会。主子的话就是命令，你们是我院子里的人，自然当听我的话。要是不听……柳清月说这话的时候，神色十分严肃，即便是最后的话没说完，但是意思已经很明显了。他的人容不得背叛。小姐息怒，小姐息怒，奴婢谨听您的教诲，绝不背叛。
梳洗结束，已经过去了1炷香的时间。柳青月第一次感觉到了女子梳妆的麻烦。行了，赶紧让膳房上菜吧。小姐，您现在还不能用膳，您该去给老太太和大夫人请安。春枝说这话的时候有些胆怯，生怕惹来小姐不悦。你随我走一趟，顺便给我讲讲有什么规矩。寿喜院，老夫人住的院子。柳青月来到这里时，正经的主子已经到了。孙女给祖母请安。哎，好孩子啊，快坐到祖母身边来。柳青月站直身子，在祖母身边坐下。月儿，昨夜休息的可好？听到是娘亲询问，柳青月笑着回应，一切都好。大伯母您就放心吧，那农家岂能跟咱们刘府相比呀？这姐姐回来绝对过得舒坦。妹妹说话还是小心些，这要是让有些人听了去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瞧不起农户呢。毕竟陛下爱民如子，你敢瞧不起农户，这岂不是……月儿啊，你妹妹刚才不过是说了一句关心你的无心之话，你这般强词夺理、危言耸听，恐怕不太好吧？只见随着二夫人的声音落下，有个姨娘也开口说话了。二夫人说的在理，二小姐，你刚才的话就过分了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都是一家子，你这话如此针对三小姐，妾身还以为你这是在针对我们刘府。就是啊，二小姐，住口！凌厉的声音震慑住了整间屋子，不少人皆被吓了一跳。就是刘老夫人神色也不由得一愣。哟，她这个孙女儿气势怎么有点强啊？你们脑洞这么好使，怎么不出去说书啊？本小姐不过是提醒三妹说话注意严谨罢了，不然我以为农家出身的我是将军府的忽敌。几句话，柳青月直言点破了刚才柳如烟话中的漏洞。随后话锋一转，几位故意将话题扣到我针对刘府上面，看来是容不下我了。接着柳青月以退为进，瞅准时机，立刻朝着祖母告辞。祖母，孙女农女出身，误了将军府名声，孙女还是……柳青月的举动，刘老夫人都看在眼里，精明的眼中闪过了一抹惊讶。她趁着柳青月的话还没说完，立刻怒拍桌子，斥责那两个妾室：“哼，你们两个莫不是觉得日子过得太舒坦了啊？”老夫人，我们错了，求老夫人大人有大量，妾身真的是为将军府的名声着想啊！是呀，老夫人，要是我也冒犯到了二小姐，还望二小姐恕罪，原谅我们的无心之过。哼，你们两个目无尊卑，公然顶撞嫡小姐，污蔑清誉，来人，杖责30，发卖出府。老夫人的话让两个妾室彻底瘫软在地上，就是柳青月不禁也对老夫人的处罚多了一丝诧异。老夫人，求您饶了我们吧，我们真的知错了，我们真的知错了。片刻，二夫人站了出来，朝着老夫人自请责罚。娘，是儿媳误会二小姐了，也是儿媳没有管教好那两个妾室，儿媳自行抄袭府中的规矩，向二小姐赔罪。二夫人说完，又看向柳青月：“月丫头，是婶子误会你了。嫣儿还小，说话有些纰漏，然后婶子定会严加管教的。这个贱蹄子，今日是我小瞧他了，如此蛮横，那就别怪我今后不客气了。”柳青月不知道这二夫人在府中是个什么角色，但是从昨日进府，她便察觉此人的城府极深。二夫人赔过礼之后，柳如烟也赔了礼。随后二房的人先一步离开。月儿，你刚才……大夫人见人都走了，有些不知该怎么说出口。自己母亲这性子同那二夫人一比，简直是太过柔软了，也难怪这掌家权会落在二夫人那儿。娘，那两个妾室忘了礼数，以下犯上，祖母都已经教训过了。况且二夫人刚才也朝我赔礼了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我不会记仇的。柳青月说完，又感激了祖母几句，随后脚底抹油，麻溜地离开了。今日他是张扬了，不过刘府的人也该学会适应，毕竟他今后只会更加张扬。娘，月儿今日言语有失，您为何还护着她呀？大夫人有些不解，并非她不是站在自己女儿这边，
只是刚才自己女儿说的话也有错处。老大媳妇儿，我护着的并非是月丫头，而是咱们刘府啊。我们刘府？大夫人一时不解。咱们刘府今非昔比，月儿在农家长大，自然少不了那些世家的诟病。可是在刘府，我绝不允许任何人拿这件事情搬弄是非。娘说的是儿媳想的太少了。娘，儿媳知道该怎么做了，只是什么？香如，你有什么话直说就是。老大媳妇儿啊，什么都好，就是这性子容易瞻前顾后，犹豫不定。娘，月儿如今找回来了，可她身上还有皇家的婚约。月儿来自农家，这一点我们不敢欺君。可是月儿这样的出身，又怎能入得了皇家的眼呢？彼时只怕会有更多的流言。皇家妃子哪个不是出自名门之后，知书达理的？唉，真是天意弄人呐。要是无缘，那便退了这婚事吧。另外一边，清风院，柳清月吃饱喝足，正准备出门，柳如烟便来了。姐姐，你这是要出府吗？这里没有旁人，说吧，你来找我何事？柳清月不想将时间浪费在无关紧要的人身上，她还要忙着出去考察项目呢。二姐，你刚回京城，身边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妹妹受邀参加今日下午的游春会，正好带着你一同前往呀。妹妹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只不过我习惯独处，这种事你还是留着自己去吧。柳如烟瞧见柳清月不上道，有些急了。二姐，你莫不是怕了？他们又不是鬼，我怕什么？还是说他们比鬼还可怕？既然二姐不怕，为何不去啊？你别忘了，你现在是刘府千金，你这要是不露面，这京城指不定又会有什么流言传出来呢。到时候就不是嘲笑你这些话了。柳如烟想让柳清月前往，故意将话说得严重了些。好，那本小姐下午就勉为其难的去瞧瞧，想看我的笑话，那就看看到底是谁看谁的笑话好了。柳清月说完，抬脚直接离开了。柳如烟看着柳清月的背影，眼中带着幸灾乐祸。看你下午还能不能笑得出来。柳清月行走在巷子间，看着周边象征身份的房瓦，心思涌动。看来这古代的等级制度比我想象中更加残酷。柳家在京城的地位似乎并不起眼。二叔才学平庸，空有抱负却没能力，不然这10多年了，他还只是一个五品的兵部侍郎。二叔家的儿子我倒是没有瞧见，只听说是在读书，虽然考上了举人，可名字并不好。这放在人才济济的京城啊，根本就不够看的。唉，这二房是没希望了，看来日后重振柳家门楣只能靠我们大房了。这般思虑间，柳清月来到了一家当铺。这当铺正是他们柳家的铺子。哎，姑娘里边请，请问姑娘想当什么？帮我瞧瞧这些东西能当多少银子。柳清月一副世家千金的口吻，从怀中拿出了一个布包，将其打开，里面是几只钗子，其中有2只是金钗。哎，小姐，您是活当还是死当啊？能够拿来当的东西，柳清月压根就没想赎回，直接回应：死当。哎，好嘞，小姐您稍等啊，小的这就请掌柜的给您瞧瞧。小二连连点头哈腰。话落，小二匆匆进了里间，很快一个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便走了出来。掌柜朝着柳清月拱手行礼，然后便开始查验金钗。哎，姑娘，你这金钗啊都是极好的，这几个物件呢1600两。哦，听到这个价格，柳清月眉头微挑。这几件东西这么值钱吗？先前我从土匪窝拿出来的东西，虽没有这几样精致，可价值似乎没有这么高。是我之前被坑了，还是这京城的物价偏高些？然，柳清月这副反应，在掌柜看来看似是犹豫，掌柜便又赶紧开口：姑娘，我们家当铺价格最是公道，这不信啊，您可以出去打听打听。
掌柜好似引以为傲，说的那叫一个底气十足。可不知为何，这话从这样的人嘴里说出来，他心中反倒是有些疑虑。并非是他以貌取人，而是眼前这个掌柜长得太油腻，且又一身浮躁，并非是老实本分之相。柳清月不禁感觉自己真是道家弟子了，明明师父没给他传授这方面的知识啊。不过自己是来当东西的，即便有什么不妥，等上几日他问问祖母也是一样。好，拿银票吧。哎呦，掌柜脸上一喜，随后赶紧进了柜台拿银子。走出当铺，柳清月回头看了一眼当铺，随后直奔牙行。本小姐想租2间铺子，一间用作酒楼，一间用作胭脂铺。这2家铺子的租金，大的不得高于600两，小的不得高于300两，且这2个铺子的地段不能偏僻。姑娘啊，您的要求会不会有些矛盾了？这京城的铺子但凡当道的，哪个不是1000两租金？这小姐莫不是来找茬的？这哪里有这种两全其美的事儿？既想铺子不偏僻，还想租金少。我还是头一次遇到这样的人。本小姐竟不相信这偌大的京城会没有合我心意的铺子。哎呦呵，柳清月突然的变化吓得掌柜只以为是哪家郡主，他赶紧卑躬屈膝，连连应和。是，小的这就为小姐寻找。掌柜吓得直擦冷汗，随后赶紧命人找来册子，当着柳清月的面翻找册子。很快便有了结果，还真有合适的铺子。柳清月选了靠近东市的2个铺子，京城街市除了南北和东西主干道最繁华之外，还有2个集市，东市和西市。选好铺子，签订契约，时间已经不早了。柳清月买了一些糕点带回了府。柳清月刚刚走到门口，便遇到了散职回来的柳二爷。二叔。对于这个二叔，柳清月可没什么特别的印象，要说有，那便是对他比较淡漠。柳红萍看到柳清月，平静的眸子里闪过一抹不喜，不过也并没有表露出来，只淡淡的应了声，随后踏上青石台阶往府中走。柳清月的脚步有些快，只不过才几步便走在了柳二爷前面，并且也没有搭理他，继续往前走。二丫头，你刚回府还不懂府中规矩，稍后我让你二婶派个人来教教你规矩。哼！柳清月听到这话，立刻停下脚步。敢问二叔，你哪里看出来我不懂规矩？放肆！你怎敢这样跟你的长辈说话？难道这就是你的教养？果然是上不得台面的农女，性子狂野，目无尊卑。如此品性，怎配成为我柳家人？教养？那是个什么东西啊？能吃还是能穿啊？柳二爷的脸又黑了几分。抱歉啊，二老爷，我师父只教过我惩恶扬善，并未教过我什么是教养。我这就去问问祖母，什么是教养。说完，柳清月头也不回的走了。你这是反了天了，这是反了天了！你粗鄙放肆，岂有此理！柳二爷气得失态，周围下人瞧见这一幕，全部都眼下震惊，惶恐低头。寿喜院，柳清月将买的糕点一一的摆放在桌子上，脸上带着亲切的笑容，好似一个无事人一般。祖母，这是苏新房的糕点，我瞧着那家铺子生意极好，便给你买了些。不知道祖母喜欢哪种口味，孙女只好都买了些。哎呦，好孩子，你有心啦。怎么样啊？外面好玩吗？挺好玩的。祖母，二叔他是不是不喜欢我？刚才我在门口碰见他，孙女笑着问候。二叔他有些淡漠。哦，这话怎么说？祖母您知道的，我在农家长大，并非大家闺秀模样，我只知道谁对我好，我便对谁好。谁要是对我不搭理，那我也会对谁不搭理的。柳清月先表明了自己立场，随后开始陈述刚刚的经过。而等他说完这些，老夫人的脸色已经很难看了。岂有此理！来人，将二爷给请过来。老夫人冷声下令，下人听令，立刻转而离开。丫头啊，你放心，这件事祖母定要给你做主。老夫人的话让柳清月心暖，同样心中的疑惑也更多了。祖母似乎是无条件的护着她呢，
儿子给母亲请安。母亲这个时候让儿子过来，可是有事啊。老二，是你说月丫头没有教养？娘，这个丫头目无长辈，我不过说了让她学习规矩而已，居然敢对我这个二叔大不敬。不仅如此，她居然来你这里嚼舌根，种种迹象可见其心思不正。娘，这个丫头……住口！老二，月儿是你的侄女，是你大哥的女儿。要是你大哥还在，他会遭受那些苦吗？话说到这儿，好似触碰到了什么痛苦的回忆，老夫人当即红了眼。好了，丫头啊，你且回去吧，祖母有话要跟你二叔说。柳清月张了张嘴，最终什么话也没说，转身离开了屋子。老二，你还是嫌弃丫头是农女，是吧？柳二爷刚才被自己母亲一句斥责堵上了嘴巴，他干脆没有开口，但是心中想着，没错，我就是嫌弃那丫头是个农女。这2日京城都是我们刘府的笑话，今日更是连同僚都提起昨日之事，这让我颜面何存啊！老夫人又不傻，她虽是没说话，但是脸上的神色已经说明了一切。唉，既然你嫌弃那丫头，那以后你就不要管那丫头的事，今日这事就此结过吧。你退下，我罚了。对于这个二儿子，老夫人只觉得有些心力交瘁。哼，这个拎不清的，要不是寻到丫头，我都不知道我这个二儿子如此看重身份，居然3番几次让我收回将人接回府的命令，即便是因为朝中他人的闲言碎语，可也不能成为他的由头啊。月儿是我们柳家人，是我生儿的骨血呀，我怎么可能让他流落在外呢？况且他还是……这个老二啊，太令我失望了。老夫人，二爷向来孝顺，这今日之举，许是有什么苦衷吗？虽然他也不理解老夫人为何护着二小姐，但是他也不忍看到老夫人母子之间心生嫌隙。哼，不管他有什么苦衷，那都是他的命。没错，自己儿子是个什么样的才智，他再清楚不过了。先前他只以为他平庸，担不起柳家这担子，可现在看来，哼，他这是迂腐势力呀。老夫人呐，这二小姐性子直爽，倒也是好事。只是这里是京城，多的是世家，二小姐行事难免是有什么纰漏之处。您看，要不要让人教她点规矩？哎呦，京城啊，不比其他的地方，多的是达官贵族。二小姐在刘府倒还好，这要是出去，便是刘府的脸面，定是不能出一丁点的错处呀。听到嬷嬷这话，老夫人的思绪不禁回到了年前在弘恩寺上香的时候。施主眉头紧锁，看来是心结缠绕啊。敢问方丈，这结当如何化解啊？施主所求之事很快将会化解，并且大富大贵，直抵云霄。啊，这方丈这话是何意？你心中所欠之人，便是这化解之人。思绪回笼，不，这事不急。南院，柳二爷的屋子。老爷，你不觉得娘做事有些奇怪吗？是有些奇怪，娘平时最是忌讳不守家规之人，今日那丫头这般放肆，娘却偏偏护着，还不准许你带人教她规矩，的确有古怪。难不成是因为那道婚约？老爷，若非那婚约，妾身着实想不出来娘为何会有这般变化了。不然你说娘为何放着明珠不要，却偏偏袒那个野丫头呢？吴氏在说这话的时候，言语中还带着些许怨气。不止一次在娘面前提起过这道婚约，明里暗里提示想要这婚约拿给咱们的女儿，谁知娘根本就是视若无睹，不松这个口。可怜我那个大女儿，等到及笄都没有盼到那份婚约。老爷，这次咱们定要让嫣儿得到啊！我们的嫣儿乖巧懂事，又是大家闺秀，那个贱人不过是一个农女，娘这是糊涂了呀！娘这是老糊涂了呀！皇家怎么会瞧上那个野丫头呢？吴氏听到相公这话，眼眸闪过什么。不行，
娘这样做要是惹怒了皇家，我们刘府定没有好日子过。不行，定要想个法子拦下这件事。不知不觉，柳二爷想到自己很有可能会因此而受到牵连，心下顿时恐慌了起来。老爷，娘已经被那个野丫头蛊惑，定会站在那丫头那边。妾身倒是觉得，借用百姓之口，将嫣儿和那丫头互相做比较，用流言让娘改变主意，想来不成问题。只要让那丫头当众出丑，就是那老糊涂不愿，也只能妥协。光要柳家门楣，只能靠我们二房，靠我的嫣儿啊！还是夫人聪慧，如此一来，既可以羞辱那野丫头，又可以让嫣儿得一个好名声，妙啊妙啊！来人！南院的事情，柳清月不知道。此刻，她正在大快朵颐，享受美食。刚刚吃完，她娘就来了。月儿，我听说你对你二叔……娘，二叔他嫌弃我农女出身，不过这件事祖母已经处理好了，我没事。看着他娘这既担心又责备的神色，柳清月立刻猜到了他心中所想，无非就是觉得他做事太过鲁莽了，不该这样对长辈说话。知道自己娘是个什么性子，柳清月便赶紧将话题给扯远。娘，我大哥是不是明日回来？你大哥明日回京。月儿，你大哥此次立功而归，这京城的不少世家都盯着我们刘府呢。不若我安排一个嬷嬷教你一些规矩。娘，你就放心吧，我的本事不小，无需学那些繁琐的规矩。那些人除了笑话我的出身，并找不出别的错处。柳清月说完这话，忽的佯装想起了什么来，差点忘了这游春会了。娘，我有事要忙，你好好歇着啊。话落，柳清月便没了影子。游春会，月儿要参加游春会，她可真的是做什么的？那是各家公子千金切磋文采的地方啊！京城许多才子便是在这游春会上崭露头角，从而逐渐名声大噪的。月儿她怎么会去那里呀？她什么也不会呀？难道月儿就是去看热闹的？游春会也叫赏春会，是在玉湖举办的。此时时间尚早，可是长廊里面已经来了不少人了，很多人都两两相聚在一起，说着什么。这到底是比才艺还是相亲会啊？那些女子一个个打扮得花枝招展，看似一副大家闺秀的做派，可是不少人的目光却时不时地瞥向男子那处。是我肤浅了，还以为这就是一场才艺比拼呢。唉，算了，来都来了，不留下点什么，怎么对得起我这宝贵的时间呢？柳清月收回目光，走向入口处，拿出令牌，报出名号。柳家二小姐。刘府二小姐才从农家找回来的柳小姐，她一个乡野女子，大字怕是都不识一个，居然有胆子参加游春会，莫不是个傻子？二小姐长得居然这般貌美，只是她来参加这赏春会，是不是有些自不量力，高估了自己？诸位还是操心操心自己为何进不来吧。游春会是世家公子千金之间的交际比试活动，像那些庶出的子女以及寒门学子，自然都是被拒之门外的。呀，我当是谁这么大言不惭呢？原来是刘府从农家找回来的千金呀！女子嘲讽的话刚落下，便引来了不少千金们的嘲笑。这些人的眼中均是鄙夷和不屑。柳二小姐出自农家，哪里来的底气参加这赏春会？你可知参加这赏春会是做什么？你都知道的东西，本小姐我怎会不知？还是说你脑袋不好使，需要本小姐提醒啊？放肆！就是敢羞辱本小姐，你可知本小姐是谁？其他千金瞧见这一幕，不少人都看起了好戏。是，区一个5品官家女子，敢招惹3品官家的女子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这时候，一个穿着淡粉色衣裙的女子忽地上前斥责柳清月：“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竟然敢得罪温小姐！本小姐这就……放肆！众目睽睽之下，居然是敢动手打人！来人啊！大家都是人，别说出来的话当自己是另类。都是千金，可别让人看了笑话。”柳清月还没等他说完，就出声打断了，快速补上一刀，随后又一本正经地开口：“不是此事作诗吗？说吧，怎么比？本小姐可还有事忙着呢。今儿个她是来掀桌子的。柳二小姐既然要比试作诗，也不是不可。
这周边的景色皆是题目，只要在半炷香之内完成即可。柳二小姐，请吧。柳青月听到女子这话，看向女子，微微摇了摇头。怎么，怕了？本小姐就知道。温小姐通晓他人心意的本事可真厉害啊！本小姐都要以为温小姐是我排泄出来的蛔虫了。你，哦，不是啊，那就闭上你的嘴，免得让人误会啊。柳青月老神在在，神色悠然地掏了掏耳朵，目光又重新回到眼前端庄的女子身上。本小姐有事要忙，没有那么多功夫浪费，不如……说着，目光又环视一圈众多千金。不如你们每人出我一题，我现场作诗如何？如此也免得有人心有不服，觉得本小姐作弊。柳青月的话令一众千金微惊。此话当真？你刚才的话我们可都是全听到了，休要抵赖。柳青月一副看傻子的眼神看了一眼温小姐。你们一人出一题，本小姐作诗，半炷香之内若是答不上，本小姐任由你们处置。不过……说到这儿，柳青月话锋一转，声音陡然拔高了几分。本小姐才华横溢，要是能够答出来，你们每人给本小姐1000两，不过分吧？既然是比试，那么要是没有彩头，她何故多此一举？区区一个农女，大字都不识一个，居然如此狂妄，定是想用气势来混淆视听罢了。就是我们这里的哪个不是从小被家族培养？我等都不敢这般放肆，她一个农女竟是敢这般狂妄，定不能就此放过她。不就是1000两吗？本小姐有的是。等会儿她要是答不出来，本小姐要撕烂她的嘴。就是本小姐要她跪下来磕头。柳二小姐，都说你来自乡野，今日一见，公子若是想要参与进来，麻烦准备1000两银子，不然还是别多管闲事了。柳青月的话让男子恼羞成怒。世子莫要生气，既然柳二小姐大言不惭，胸有成竹，您考她一考又有何妨？我们这么多人，就是当朝新科状元，也是不敢说出这种大话的呢。被称为世子的男子是申国公府的世子，他身份尊贵，才华横溢，在京城10大才子中排行第4，前途无量。既是柳二小姐所求，区区1000两而已，本世子倒要看看柳二小姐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很快，参与者和原来的20人变成了35人，银子也从2万两变成了3万5千两。快点出题吧，别浪费本小姐的时间。哼，柳二小姐胸有成竹，那让本世子考上一考。今日这玉湖景色宜人，就是不知柳二小姐能不能用那岸边的草做一首诗？能不能用那岸边的草做一首诗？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怎么可能？这个乡野丫头居然是吟出了诗。这首诗意境深远，本世子都做不出这样的诗。这贱丫头身份低微，又在乡野长大，怎么可能做出这般精妙的诗？技不如人，还要污蔑于我，承认被我一个农家女子打败有这么难吗？少废话，赶紧出题，本小姐可还忙着呢。众人吃瘪，却又找不到有力的话语来反驳柳青月。柳二小姐倒是令人意外，就是不知你能不能答出本小姐的题。本小姐最喜欢这芍药，芍药又比喻作花仙，不知柳二小姐的诗可能描绘出它的美。芍药是10大名花之一，多生长在中原一带。浅白青黄皆异态，还如杜宠各低垂。暖风一阵图香烈，无酒熏酣秀水时。说完，柳青月还不等众人有所反应，又果断拿起了1000两银票收入怀中。真好啊，背一首诗能得这么多银子，下次再有这样的机会，我一定还来。众人都不服气，也更不承认柳青月是真的有才。立刻，第3个人便站了出来。午后的阳光让人犯困，微微凉风引人陶醉。随着时间流逝，那些公子千金出的题越发的刁钻起来了，甚至都超出了湖边景色，以繁荣的京城为题作诗。众人以为这样就能够让柳青月受阻，从而败下阵来，却不曾想他们的题在柳青月面前好似不值一提。
轻轻松松便做出答案，而这答案却是千古一绝，什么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，什么常山我亦何为者，也在游人笑语中，句句都意境非凡，堪称惊世之作。渐渐的，35人提问结束，柳清月也作答结束，现场一片沉寂。诸位都是才子佳人，输给我一农家女不丢人，今日多谢了。柳清月刚刚离开，那些看热闹的人瞬间炸开了锅。哎，这个柳家二小姐真是没想到啊，居然才貌双全，刚刚做出来的诗真是惊人之作呀！谁说不是？本以为是农家女，谁曾想到是这般厉害，如此才学，怕是新科状元都不及呀！哼，堂堂一国公府世子爷，今日被一个乡野丫头踩在了脚下，真是奇耻大辱。陆清舟，你这表妹真的是农女？她这才学怎么可能会是农女啊？是啊，你表妹有着这般惊艳才学，你怎么不告诉我们？害得我们还以为你们陆家要被那丫头的名声牵连了。你们刚才不都瞧见了吗？柳二小姐凭一己之力引来众百姓夸赞，我同你们一样震惊不少。这边，柳如烟提着裙摆匆匆地赶来，许是跑得太急了，气喘吁吁，有些上气不接下气。好巧不巧，迎面就碰到了从玉湖走出来的柳清月。柳如烟还以为柳清月是临阵脱逃，她赶紧上前挡在柳清月面前。哎，二姐，这赏春会刚刚开始，你怎么这个时候离开啊？柳如烟心中只想着留下柳清月，好让她出丑。赏春会可惜已经结束了。妹妹，下次还有这样的趣事，记得一定要喊我哦。说完，柳清月也不搭理柳如烟，绕过她大步离去。柳如烟不相信赏春会就这么结束。该死的贱人，居然敢耍我，我要让他好看。柳如烟缓缓地回头，准备往前走，谁知几个世家公子却走了出来。奇怪，申世子不是该在里面吟诗作画吗？怎么出来了？将军府三小姐柳如烟见过世子爷。哼，你们柳家人可真是好教养，一个狂妄不羁，另一个恬不知耻，滚，离本世子远点儿。说完，申世子还厌恶地瞥了一眼柳如烟，径直抬脚就往前走。可还不等柳如烟想明白这是怎么一回事儿，头顶便传来一道女子的声音：哼，柳家人果然是没一个好教养，妄想勾引世子爷，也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德性。温小姐，我没有，我只是……哼，贱人，要不是你们柳家人，本小姐怎么可能受奇耻大辱？贱人，本小姐他日定是要你付出代价。我们走。这一刻，好似将柳如烟当成了柳清月。温可舒冷冷地放下狠话，随即离开。倘若先前柳如烟不知发生了什么，此时定然也明白了过来，这是怎么一回事了。那个贱人得罪了那些公子千金，而本小姐却是无辜受到了牵连，该死！就这样，1年1度的赏春会草草结束，而柳清月一鸣惊人，令不少人热议。这厢，柳清月怀揣巨款，心情好到极致，看什么都像是一道风景，神色十分悠闲。上午，他只租好了铺面，其余事情一件都没忙活。柳清月打听好了靠谱的装修工匠，谈好了装修布局，商定10日的时间修整完毕。谈妥这件事以后，柳清月又匆匆来到牙行。他花了2000两买下南城一处宅院，又花了100两买下了5个女子，才算完。你们几个今后就在这里做工，至于做什么，本小姐不日会教。5个女子恭恭敬敬地站好，眼中带着感激。几人的脚下还放着好几个大包袱，这些都是柳清月花钱置办的细软。本小姐最忌讳吃里扒外之徒，倘若日后谁经不住诱惑出卖本小姐，那别怪本小姐让你品尝什么叫求生不能，求死不得。这句话是柳清月的底线，也是她的忌讳，更是对他们的提醒。5名女子听到这话，当即跪在地上。奴婢谨遵主子之命，绝不背叛。事情安排好，柳清月留下几两银子当做这几日的伙食，人便离开了。祖母，您找我。孽女，还不快跪下！二叔，你这是何意？你瞧不起我，至于这样蹉跎我吗？放肆！你个孽障，今日在赏春会都干了什么？你莫不是要害死我们才甘心？柳二爷怒斥柳清月，
那股怒火好似要生吞活剥了柳青月似的。好啊，好啊！本官倒是没想到，这个野丫头居然做了一件惊天动地的事。她居然敢招惹全京城的公子千金，这是要把我们将军府逼上绝路啊！二姐，要不是你得罪了申世子、温小姐他们，燕儿怎么可能会被他们羞辱？他们还说定不会放过我们柳家。柳如烟避重就轻，成功挑起事情的严重性。月儿，快说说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燕儿说的可是真的？你真的得罪了那些公子千金？娘，别听妹妹胡说，我今日给刘府长了脸，怎么可能得罪那些公子千金？胡说！你明明得罪了那些公子千金。既然你一口咬定我得罪了他们，那你说说看，我是怎么得罪了全城的公子千金的？我一个弱女子，又如何能够将全城的公子千金给得罪了？全城的公子千金，这柳如烟说话的口气还真是不小。明明今日参与到的世家不过20几家，即便是得罪，那也只是一半的人。这京城大了，我可还没达到得罪全城世家的本事。柳青月的话让柳如烟哑口，支支吾吾的说不出什么来。月丫头啊，燕儿回府的时候脸上是带着伤的，说是被温家小姐所为，说起原因是因为你得罪了他们。我现在不管燕儿说的，我只问你，丫头，你且说说这赏春会是怎么一回事儿？你又为何说你给柳家长脸了？老夫人说得很公正，没有偏袒任何一方。三妹妹说话真好笑，你得罪了人家温小姐，人家打了你，你却怪在了我头上。既然你说我得罪了那些公子千金，而那些人身份贵重，又为何我什么事都没有，却偏偏你被他们欺辱啊？就是你，要不是你，我又怎么可能……住口！月丫头，你继续说。今儿个三妹邀请我参加赏春会，我便去了。不过那些人笑话我是农家女，大字不识，根本不会做事，甚至还出言嘲讽我柳家。我不服，便跟他们打了个赌。他是柳家人，嘲笑他就是嘲笑他们柳府。他说这话没毛病。哦，什么赌啊？那些人都自视清高，瞧不起我这身份。孙女想着自己随意做一手势，难免会被认为是有备而来，便让他们出题，我来做事。平静的话说到这里，引起了不平静的轰动。月丫头，你说什么？你说你让那些公子千金给你出题？柳青月，你堂而皇之的哄骗你祖母，你安的是什么心？就你也敢让那些公子千金给你出题？娘，定是这丫头大言不惭，没有做出诗作，招惹到了那些公子千金。唉，可惜了，可惜本小姐的文采让那些公子千金都失望了。35个人出题，本小姐做出35首佳作，他们愿赌服输，一人给我1000两。眼看着大把的银票被柳青月拿在手中，老夫人和大夫人震惊的模样里染上了一丝不可置信。哎呦，月儿啊，你真的做出了35首诗作啊？是啊，你真的会作诗？那当然，今日没少有百姓看着，你们大可以出去问问，实在不行可以问问那出题的公子千金，看看他们是不是被我的才华折服。哼哼，一首诗1000两，他们要是不服，他随时奉陪。这个贱丫头怎么可能会做出诗来？难怪那些公子千金全都走了出来，难怪那些人听到我是柳家人这般对待，原来是这个贱人搞的鬼。月丫头做出诗倒是为自己长了脸，可也得罪了那些世家权贵。别忘了，申世子和温家千金可是记恨着我们柳家呢。孽障！你为了一己私欲，将刘府推向深渊，你怎能这样恶毒？这件事要是不能抚平那些人的怒火，我作为柳家家主，定严惩不贷。先前因为这丫头的身份，我就承受了同僚们的嘲笑，现在这个贱人居然得罪了那些权贵，今后我还怎么在朝中立足？面对吃人一般的柳二爷，柳青月决定不装了。哼，我敬你是长辈，一直忍让，谁曾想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往我身上泼脏水，恨不得刘府今日就倒下。你这个当家家主到底安的什么心？柳青月周身凌厉，言语犀利，根本没将二房的人放在眼中。要不是祖母和母亲在场，老子定要给你们一些颜色看看。放肆！你怎么了？
说你2句还不乐意了。我要是像你这么没出息，定不会拿别人来撒气。我是来自农家，是让高高在上的柳二爷蒙受了不白委屈。可要不是你胆小无能，你又怎会在意这区区流言呢？你嘴上倒是说的光彩，张口闭口都是为刘府着想。你除了将矛头指向我这个晚辈，你还能干什么？犀利的言语全都是凌厉的气势。此时此刻的柳清月好似威压强大的审判官，令人不敢小瞧。我今日参加赏春会，他们不是嘲笑我是农女吗？那我做出35首诗证明自己，这还有错吗？他们自己技不如人，败给了我这个农家女，颜面扫地，这又是我的错？拜托，有点脑子好不好？就是猪脑也不敢这样下定论了。你堂堂一家主，柳家在你的主持下，迟早衰败。柳清月最后的话可谓是嘲讽至极，硬生生地撕开了柳二爷心底的懦弱，而这话也给了柳二爷最后一击。他气得两眼一翻，直接晕过去了。你个孽障，他是你二叔，你怎么……我记得我走丢前似乎瞧见过二婶你呢。柳清月突如其来的话让吴氏神色一僵，他不敢再跟柳清月说话了，赶紧命人将老爷给抬走。看来原主的遗失并非偶然，原主的记忆中闪过吴氏的脸，而这出现的时间好巧不巧就在原主走失的那日。月儿，你怎么能对你二叔那般说话呢？娘，二叔他不过是因为被我戳中内心，颜面扫地，装晕罢了。况且我说的又没错，我是来自农家，那被人欺辱难道就该顺着吗？他这个娘亲性子软，又深受尊卑之礼的束缚，柳清月可以理解，但是他不会认同。好了，香如啊，这孩子说的对，你就别说他了。事情的因果都解开了，老夫人也见识到了柳清月的睿智，自然不会怪罪刚刚的失礼。哼，你呀，丫头啊，你这本事可真不小啊，刚才那架势都把祖母给惊到了。刚才孙女儿身上所迸发出来的气势，真像极了我那可怜的大儿子呀，凌厉威严，不容侵犯。祖母，你就放心吧，我本事多着呢。今后我们柳家只会越来越好，谁都不敢欺负。老夫人笑得一脸欣慰，她知道自己这孙女儿是有些本事的，只是能不能越来越好，就看天意了。祖孙两人又寒暄了几句，柳清月便离开了。娘，您为何这般护着月丫头呀？难道您不怕将那丫头宠坏了？这丫头的性子的确是有些冲动，她生怕这丫头哪日给闯出祸事来。不，嫣儿或许会宠坏，可是那丫头啊，不会的。大夫人听到老夫人这话，终是没说什么，起身就要走。香如，你等等。香如啊，月丫头这些年过得苦啊，她能逆境而生，已然是无人能及。你呀，日后要信她。这丫头做事有章法，虽是胆大，但却不冲动。就如今日这赏春会来说，丫头用她自己的本事去羞辱了一群自命清高的人，那些人即便是心有不服，可又能怎么样呢？啊，我们这丫头啊，有着一身的才华，想必当初是吃了不少的苦。你这性子我也知道，没什么坏心眼儿，但是太过恪守礼数，对那丫头而言并非是一件好事啊。娘提醒的是儿媳固守了，今后儿媳定护着月儿。柳二爷回到院子，人便清醒了过来，可发了一通好大的怒火。老爷，那个小蹄子真是无法无天了，居然敢当众指责你，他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呐，根本没有将你这个家主放在眼里。这才2日，这要是时间久了，岂不是要当家做主了？要不是娘护着他，我定要严惩那个贱蹄子，再将人赶出去。老爷，这丫头不服管教，公然挑衅那些世家千金，如今这般满腹才华，这要是传入了宫里，可如何是好啊？那丫头要是成了王妃，指不定在我们面前怎么嚣张跋扈呢？您说说，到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呢？
柳二爷不禁被提醒，可是面对眼下，他的确没有什么好的法子。老爷，那个丫头性子狂野，目中无人，她在府中这样对您，想必对待那些世家千金亦是如此。妾身有个法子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夫人，你有什么主意？快快说来。老爷，只要将您被那贱丫头气晕的事情传出去，那丫头嚣张跋扈、目无尊卑的事情便会被众人所知晓。而且那丫头得罪了不少人，想必在这件事上，他们很有可能只会将矛头指向大房，而并非我们二房。那个贱人有才华又能如何？品性有缺，定不能嫁入皇家。这个法子妙啊！夫人，还是你有办法呀。春日的天气说变就变，原本还平静安详的夜晚，忽的狂风大作，电闪雷鸣。也不知过去了多久，大雨平息，万物归于一片平静。清晨，太阳如期升起。祖母，兄长他几时回京？根据前些日子来信推断，应该就是午时回京了。柳青月点点头，没再说话，随后转身离开了屋子。柳青月回到院子，将人支开，顺着偏院墙头翻出去，人便出了府。掌柜，这些罐子可能烧制。柳青月也不墨迹，开门见山，见到掌柜，立刻将自己昨夜画好的面霜瓶子设计稿给拿了出来，拿过柳青月手中的图稿，仔细端详了一番。片刻之后，点点头。小姐，这罐子模样精巧别致，小的能做出来。得到回应，柳青月谈好价钱，每个样式的瓶子全都订购了100个。她的护肤霜分3种价位，主打一个全民都能买得起。做好这件事，柳青月又来到了不同的药房，购买了多种草药，随后来到南城的宅院。这些草药有拿来当调味剂的，还有拿来制作面霜的。柳青月让5人将草药按照自己的要求处理好，人便离开了。可正是这个时候，柳青月忽然被人撞了一下，一只手飞快抢过她腰间的钱袋。怎么，拿了我的银子都不给我打声招呼？小伙儿没想到自己被人抓了个正着。说吧，为何偷本小姐的银子？我想活着。你有手有脚，想要活着并非难事。看来你就是惯犯。男子沉默不语，柳青月直接收起了短刀，捡起地上的钱袋子，随手丢给男子20两。任何苦难都是暂时的，熬过这些时日，说不定春暖花开。说完，柳青月便抬脚离开。只听身后咚的一声，男子猛地跪在地上。敢问姑娘芳名？他日要是拨云见日，定不负今日之恩。要是有事，可以来将军府找我。恩人是那将军府2小姐。直到柳青月的身影消失于街巷，男子才着急起身，随即往一处的街巷而去。终于有银子给娘看大夫了。大军班师回朝，东大街和朱雀大街满是百姓，道路被围得水泄不通。快看，是景王的马车！只见一辆宽大又奢华的马车缓缓地驶来，不知道里面究竟有多奢华，可是单看外面的金丝祥云，就足以证明里面的人是皇子身份。柳青月抬眼看向马车，到底是皇权社会，除了天子，就属这皇子的马车最是豪华。其他皇子的马车我倒是没瞧见过，可我们刘府的马车跟这一比，简直一个天一个地。这景王到底是受宠啊？视线又挪向后面，柳青月想看看他那个兄长的身影，谁知道这个时候帘子摆动，露出庐山真面目，空气出现了倒吸冷气的声音。但凡看到景王容颜的百姓，无一不被惊到。柳青月的眼神也随意地看去，好巧不巧，马车里的人也看了过来，四目相对，两人平静幽深的眸子里都闪过了微微波澜。是她，原来是京城女子。那个家伙居然生得这样好看，之前是晚上，倒是失色了。只是那家伙似乎受伤了。景王的车驾缓缓离开，进城的队伍也结束了，人群逐渐散开。
柳清月没有停留，穿过喧闹的街市，快步往刘府走。谁知刚刚走进刘府门前的巷子，几人便挡在了他身前。你就是柳二小姐？几位找本小姐所为何事？能知道她是柳家二小姐，那就说明这些街霸并不忌惮她的身份。吵的就是你。你们要做什么？做什么？你这个乡野丫头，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今日便给你一些教训。此时，刘府中上下都洋溢着欢快的气息，下人们手脚麻利的做事，而府中主子全都在自己院子里面候着，随时准备迎接长房长孙从宫里面回来。老夫人、大夫人，公子已经出宫了，很快便会回府。快吩咐厨房开始做公子最喜欢吃的菜。去，速让各院子的人到前院来集合。皇宫门口，公子，老夫人和夫人在府中等着你了，我们快回去吧。柳清风一身铠甲，颇有少年将军之气，本就俊朗的容颜，此刻却多了几分不容亵渎的威严。祖母和我娘亲可都好？上阵杀敌2年，除了书信中得知府中的一切，也不知祖母和娘亲的身子是不是真的好。好，老夫人身子硬朗，大夫人因为找到了二小姐，这身子也好了起来。二小姐，你是说云儿找到了？妹妹丢失多年，居然找到了。哦，听到这话，柳清风顿感意外。管家忙应是。柳清风闻言，迫不及待地翻身上马，往府中而去。柳清风前脚刚离开宫门口，后脚景王便从宫里面走了出来。恭迎王爷回京。景王萧文景微微点头，随后走向马车，问：本王不在的这些时日，京城可有什么事发生？管家听到主子这话，脑海中便开始思虑起京城这2年发生的事。殿下，这将军府找回了流落在外的二小姐。啊？管家刚刚说完，便收到了自家主子凌厉的视线，那眼神似是在怪罪他为何说这种鸡毛蒜皮的小事儿。殿下，您有所不知，这将军府与皇家有婚约，如今的柳二小姐找了回来，这……管家话到此处，声音便戛然而止。只见景王的目光正紧紧地盯着管家。景王没想到柳清风的妹妹居然找到了，只不过这份婚约，他可不会承受，父皇可不止他一个儿子。将军府啊，祖母怎么不见二姐啊？奇怪，刚才在门口我就没瞧见二姐。大哥回京，您今日特意提醒了众人的，二姐她怎么还没过来？太不像话了！二夫人也随着自己夫君的话看向柳清风，笑道：清风啊，你是个好孩子，你妹妹从小在农家长大，性子难免野了些，不守规矩。今后啊，可得费点心思，好好教教她规矩。老夫人和大夫人听到这句话，喜悦的神色微微收敛了几分，看了一眼二夫人。二婶，不知二妹她可闯了什么祸？若非如此，二叔和二婶他们怎么会是那种神色？看来是个素未谋面的妹妹，或许不懂什么规矩。二夫人听到柳清风这话，正想开口说什么，却被老夫人给打断了。你别听你二婶的，风儿啊，你妹妹性子直爽，是个好的。这个老儿媳妇儿从什么时候开始倒是喜欢挑事儿了？即便是此刻不能将那贱丫头如何，但至少能让柳清风心中多些不喜，那也足够了。柳清风也不是傻子，他将众人的神色都看在了眼里。这个二妹，二叔二婶似乎有些不喜，难道做错了什么事？很快有人快步走了进来。这便是我的妹妹，为何跟那日那个女子这般相似？孙女给祖母请安，给母亲请安。柳清月的声音令正在打量他的柳清风眼眸微震。是他，就是他，如出一辙的声音肯定就是他。天哪，真没想到那日的女侠竟是他的妹妹，原来那个时候他是要来京城的。二姐，
你明知道今日大哥回府，你怎么久久不曾出现？大哥为了刘府在前线杀敌，你如此这般，莫不是要让大哥寒了心？寒心？三妹妹，你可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你问过大哥了吗？我没出现，他可寒心了。柳青月说着，将矛头指向了柳青风，双手环胸，定定地看起了热闹，好似此刻就是一个旁观者一般。妹妹回来就好，回来这家便是团圆，我自是高兴。柳青风的回应无疑是站在了柳青月这边，而听到这回应的柳如烟不可置信地瞪大了双眼。祖母娘大哥，我刚才做了一桌好菜，如今午时都快过了，我们还是赶紧去吃吧。哦，柳青月的话令老夫人一惊，随后笑得合不拢嘴，直夸柳青月懂事。很快几人到了膳堂坐好，瞬间一股独属于川菜的香味立刻霸占了屋子。妹妹，这些菜都是什么菜？怎么气味这般独特？敢断言这偌大的京城从未出现过这样的菜品。虽不知这味道如何，可是单闻着这味儿，足以令人垂涎欲滴啊。好香啊，真独特。这是椒盐蘑菇，这是水煮肉片，这是水煮鱼，这是麻辣干锅，这是辣子鸡。虽然大梁的吃食比较丰富，做法有蒸、炒、烤、煮、凉拌、腌制等等，可是口味却有些单一，只有酸、甜、咸，并无其他的了。祖母娘亲，赶紧尝尝看。老夫人被这菜香味勾的，肚子里面的馋虫都快起来造反了。此刻看着碗里面这道椒盐蘑菇，立刻拿起了筷子尝试。味道独特，脆软可口。不错，真不错。姐姐，没想到你有这般本事呀！祖母甚是喜欢你做的菜，可是吃了不少呢。不若今后你多给祖母做些菜。柳青月似笑非笑的神色看着柳如烟。二姐，你为何这样看着我？莫不是你不愿给祖母做菜？柳如烟，你这么会挑事，怎么不去做使节啊？你这缠人的本事我都甘拜下风，用自己的私心绑架我的道德，你也不瞧瞧本小姐可是你能绑架的。交给我将话放在这里，本小姐的孝心无需他人指手画脚，想当本小姐的老师，那也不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柳青月，你放肆！你妹妹不过是……二叔莫不是还想被我气晕？老夫人、二爷，宫里来圣旨了。奉天承运皇帝制约，将军府嫡长孙柳青风奋勇无畏，屡立战功，朕甚感欣慰。特封定远将军，官居五品，赏白银10000两，丝绸2匹。来自于天子的赏赐是无上的荣耀，好似潮水，让刘府的人都眼含热泪。刘府上次得到赏赐已经是10年前了。刘小将此战有功，陛下特准许柳家参加晚上的宫宴。此话一出，老夫人和柳二爷皆是一惊，随后连连感激陛下。送走了传旨公公，赏赐了府中上下。老夫人让两房的主子坐在正堂里，开始训话：你们必须要知道，皇恩浩荡，宫宴不比平常。今日我刘府靠风儿之战功破格参加宫宴，皇宫的规矩森严，定不能出一丝错处，你们可知？是，谨遵娘娘教诲。景王府，白神医，王爷这毒可能解？是啊，白神医，主子这毒甚是霸道，你可要赶紧给解了。王爷，这毒的确霸道，要是我没猜错，这定是出自西凉。只是……说到此处，白神医自感惭愧。王爷，这毒许是才研制出来的，我目前只能帮你压制毒素，想要解除毒素，怕是还要等些时日。白神医是江湖上有名的神医，专治疑难杂症，药到病除。当初也是因为王爷救过白神医，如此才能够轻而易举地请到白神医。得到回应，白衣男子拿出银针开始施针。到底是神医？只见一盏茶的功夫过后，景王苍白的脸逐渐红润了起来，丝毫看不出身子有恙。王爷，娘娘传话说今日让你早些进宫，说有什么话还不快说来？贵妃娘娘说让王爷早些进宫，给王爷选一个王妃。怎么忘了？贵妃娘娘找王爷，无非就是给王爷说娶妻的事。王爷已达弱冠之年，却唯独后宅空虚。
不知什么时候开始，王爷好似厌恶娶妻一事。先前不是借口军务缠身，就是暂时吃紧，直到现在，府中连个女子都没有。告诉我母妃，本王处理好手中的事，便来参加宫宴。侍卫领命，准备离开，忽然又想到什么，又说了句：“王爷，娘娘有话提醒。倘若陛下提到刘府的婚约，您万不可应下。柳家与皇家有一道婚约，只是刘府落寞了，没有人想跟刘府有任何的牵扯。”景王听到这话，没有波澜的眼眸轻轻垂下，他没有说话。如今没有战事，这日后怕是无法平静了。此时距离宫宴还有半个时辰，可宫门口却早已经排起了长长的队伍。今日柳如烟打扮得十分精致，处处都透露着她的小心机。看到一身素衣打扮的柳清月，柳如烟的眼中闪过一抹鄙夷。姐姐怕是还坐不习惯马车吧？你是我肚子里排泄出来的蛔虫啊，什么都知道。住口！祖母，明明是姐姐出言不逊，您为何怪罪于我？他说着，好似下一刻眼泪就要流出来。刚才明明是这个贱人出言粗鄙，祖母居然又怪罪于我，凭什么？柳如烟，祖母都提醒过你了，管好自己的嘴。看来你做不到，还是回去吧。柳清月说完也不理他，挽上祖母的胳膊，抬脚便往前走。你这个贱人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温可舒看到柳清月，顿时瞪大了眼睛。娘，这个贱人就是那柳家寻回来的农家女，那一日就是她得罪了女儿。你敢欺负我的女儿？温夫人，这都是小辈之间的误会。倘若先前我家丫头有得罪小女之处，那老身在这里朝你赔礼了。有老夫人出面，柳清月本以为这件事情便会就此为止，谁知温家人是不打算放过了。刘老夫人，不是我要咄咄逼人，着实是我家舒儿从小乖巧懂事，备受宠爱，即便我自己都不舍得责备她一句。谁知你家刚寻回来的野丫头公然欺辱我温家女，区区一句说辞就能抵消我女儿受到的欺辱。本夫人念及刘老夫人年事已高，又操持整个刘府不宜，便是让你孙女儿跪下来给我女儿磕头赔礼，这件事情便算是过去了。温夫人仗着自己的身份，不分青红皂白指责我一弱女子，似乎有失温家颜面吧。你个贱丫头，竟然敢顶撞本夫人！温夫人动怒了，声音都拔高了几分，而这声音立刻引来了周边人的注意。雪丫头，你怎么能这样跟温夫人说话呢？还不快给温夫人赔罪！温夫人大人有大量，你诚挚赔礼，定会饶了你的。柳清月冷眼瞥了一眼柳儿夫人，随后将目光看向周围人，扬声开口：温夫人不讲理，那就大家来评评理。我刘府受陛下恩惠，参加宫宴，刚刚行进于此处，温家夫人只听她女儿一句话，便要让我给其女儿赔罪。诸位，我与温小姐不过昨日赏春会有过一见，况且我不过是证明自己的才华，当众做了35首诗罢了，这都能被温小姐说成是欺负。那敢问温大人也是这样认为并且做事的吗？柳清月唯恐天下不乱，她直接把温大人也拖下水。想要让我出丑，那就别怪本小姐让整个温府出丑。温大人是礼部尚书，最是懂礼法的。原来是柳家贤侄啊！哎呀，都是误会。这宫宴，温大人端着架子，面露一丝随和，一出来既没有说谁对谁错，也没有说此事应当如何，只说了一句误会。温大人身为礼部尚书，倒是会和稀泥啊。温大小姐颠倒黑白污蔑于我，温夫人更是大庭广众之下要本小姐跪下赔礼。试问温大人，本小姐可以随意被人这般践踏吗？这件事情这么多人瞧着，要是不为自己讨回公道，那日后刘府只会更加艰难，谁都可以插上来欺负一脚。温大人，是我这侄女不懂事，那就二叔不会说话，那便回去吧。随后他看向温大人，我柳清月是个粗鄙之人，只知道这世道非黑即白。今日在宫门口被人肆意欺辱，这事要是不给我一个交代，我定斗胆在圣上面前说道。放肆！你是个什么东西啊，竟然敢威胁我！住嘴！柳小姐，这件事你当真要做得这么绝吗？温大人这话是何意？明明是你们颠倒黑白，欺负舍妹在先，怎么温大人这是想仗势欺人吗？这一个个的莫不是造反了？到底谁才是柳家的家主？贤侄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？我不过是……温大人，
你这是不打算让你夫人及贵小姐朝我赔罪了？他看着几人冷漠的眼神，还不等他们回应，便自顾自又说了一句：好，既然如此，那大哥，温家人欺人太甚，当众羞辱肱骨之臣的家眷，温大人身为礼部尚书，徇私舞弊，欺压我柳家。大哥，您把这次的战功都退给陛下吧，我们什么都不要，我们就求一个真理。哎，慢着，贤侄啊，你看。温大人正在犹豫着怎么开口，看来温大人还没有想好。温大人这个时候也顾不得什么了，当即出声劝阻，并且斥责自己夫人：孽障，还不快给柳小姐赔礼！爹，你怎么能让娘给这个贱人？你们两个还不快同柳小姐赔礼！温大人微怒，脸色也很是难看。柳小姐，是我错怪了。请说什么？没听见。柳清月的话令温夫人微恼，不过在看到自家老爷的脸色之后，只能吞下不悦，听话照做，朝着柳清月赔礼道歉。我祖母和我娘身子不好，刚才你们羞辱我，惊吓到了他们。温大人最是懂礼法，你们赔偿我祖母和我娘每人1000两银子，拿来补补身子，应该不过分吧？切，光是嘴皮子说说怎么行呢？他还要精神损失费。柳小姐，不要太过分。过分？过分的是你们吧？我祖母和我娘可是诰命夫人，你们欺辱于我，祖母和我娘担心受惊。倘若今天他们要是有个什么事，你们温府可是要摊上事的。如今我祖母和我娘受了惊，这区区2000两，还多吗？诰命如同朝廷命官，有一定的地位和俸禄，而且还有一定的特权。温大人无奈，只能掏出2000两银票息事宁人。此事化解，温大人先一步离开，众人也不再观望，快步走向宫内。月儿啊，你太冲动了，今日得罪了温大人，日后我们刘府怕是有麻烦了。随着老夫人的声音落下，大夫人也是一脸愁容地应和了一句：祖母娘，你们放心好了，这是天子脚下，温大人是朝廷命官，他最多不想搭理我们柳家人，不会有事的。即便是有事，你们也无需担心，我一人惹事一人扛，定不会连累刘府。就你怎么扛？温大人是礼部尚书，他要是想找麻烦，还需自己动手吧？二叔是担心自己的前程吧？只要你身正不怕影子斜，那人又能奈你如何？不过你要是真的怕，也不是没有法子。二叔，你完全可以和我们大房分家，搬出去住，如此那些人定不会给你使绊子。柳清月的话气得柳二爷说不出话来。柳清月一行人前脚刚离开，后脚景王府的马车便到了。景王是皇子，更是战功赫赫的一品亲王，除了皇后所出的大皇子能够与之比肩，其他皇子皆没有此等荣耀。风月殿举办宫宴的地方，一曲歌舞结束，大皇子萧成荣站了起来：父皇，二弟凯旋而归，儿臣想敬二弟一杯。好，准了。得到应允，大皇子斟满一杯酒，高高举起，看向景王：二弟，你是我大周的战神，我大周有你守护，是百姓们的福分，皇兄敬你一杯，先干为敬。说罢，大皇子一口饮下。皇兄谬赞了，我等是皇子，为父皇分忧是我等的本分，而那些真正守护我大周的人，则是留在战场上的那些人。说完，景王直接将酒洒在地上了。皇兄的酒，我拿来敬那些战死的英魂，皇兄不会生气吧？我儿说的在理，我大周能有今日安泰，是那些浴血奋战的将士守护了我大周，朕敬他们一杯。说着，圣上率先举起酒杯，起身站立，将酒水缓缓洒向地上。二弟，刚才是皇兄浅薄了，如今大周安泰，你已回京，是时候考虑你的婚事了。荣王说完，又立刻看向了父皇。父皇，二弟已经到了弱冠之年，且今日有不少世家千金在场，不如喜事成双，帮二弟定下一门亲事如何？皇儿说的是，老二如今归来，是时候选一个王妃了。不知爱妃心中可有适合人选？陛下，京城世家女子那都是极好的，这是妾身想问问皇儿的意思。只是贵妃的声音才刚刚落下，一旁的皇后笑着插了一句：陛下，好事成双，您不介意今日再多一件喜事吧？哦，还有一喜，皇后不妨说来，让朕听听是什么喜事儿。
陛下，您莫不是忘了，将军府千金与我们皇家还有一道婚约，先前那二小姐流落在外，如今寻了回来，今日正好在场。陛下，您可别忘了她的婚事啊！皇后这是故意的。柳家二小姐何在？快来让陛下和本宫瞧瞧。臣女柳清月拜见陛下，拜见皇后娘娘、贵妃娘娘。是她？她是柳家那个流落在外的千金？孩子，你长得真像你父亲。陛下是天子，您如今还记着家父音容，那是家父及我们柳家的福分。臣女不才，日后要是有机会，定向家父学习，为陛下效力。朕倒是不知柳将军居然生了一个这么有趣儿的女儿，果然是将门女子，有将门之风，朕甚感欣慰。你有这个心，便足矣。陛下这般高兴，想必是喜欢这个丫头吧？臣妾也是觉着这丫头好讨喜，就是不知陛下将她许配给哪个皇子。贵妃娘娘看着皇后的此举，心下不禁着急起来。皇后此举，莫不是想把那柳家女说给我的皇儿？真是该死！陛下一向看重皇儿，那丫头固然是长得好，只不过她的身份家世都不是皇儿的良配，陛下想必是清楚的。此时本宫不便说话。丫头，朕的皇子，你中意哪个呀？陛下，您这是要折煞臣女了。皇子身份尊贵，又岂是我一个小小臣女能够随意肖想的？求陛下收回成命，臣女福薄，承受不住这天大的恩宠啊！柳清月面上说的坦诚可怜，可实则心里将圣上给吐槽了个底朝天。这哪是什么恩宠啊，这分明是拉仇恨。果然自古帝王信，看似让我选，可我真敢选吗？且不说我本来就不喜欢包办婚姻，就是我真的选了，这陛下真的如面上那般随和？在这讲究门当户对的时代，选的是妻而不是夫，无论是哪一点他都不符合。要不是时机不够成熟，他是想退婚的。起来吧，瞧把你给吓的，朕不让你选了，快起来吧。陛下，这柳家千金端庄得体，内秀中外，兄长此次在景王麾下更是屡立战功，臣倒是觉得柳二小姐配景王殿下倒也是良配。陛下，这柳二小姐举止端庄，说话更是有种将门之后之风范，配景王殿下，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。文大人和张大人除了政务，居然还替本宫操心起了皇儿的婚事。本宫倒是没明白，你们是从何处瞧着柳二小姐配得上我皇儿的？别忘了，皇子娶妃乃是大事。妹妹莫要生气，两位大人或许是瞧着陛下喜欢这个丫头，才斗胆一言。这柳家千金样貌的确出众，同景儿倒也相配，的确称得上郎才女貌啊。皇后说完，又继而看向圣上。陛下，这皇子选妃的确是大事，柳家是将门，且柳家的婚约是您当年定下来的，说明您是认同了柳家的。这柳二小姐举止端庄，陛下能喜欢是她的福气，况且这景儿因为战事误了亲事，如今天下太平，这兄长尚未娶妻呢，后面的兄弟又如何议亲呢？皇后还真是打的一手好算盘，用我这个没有背景身份的农女来羞辱景王。倘若景王接受，景王在争权方面必然要少不少助力；倘若景王不接受，那不仅让陛下难堪，也让一众朝臣有所非议。这件事明面上，皇后这招棋稳赢啊。即使为景王选妃，这柳家二小姐倒不是不行，只不过景儿征战沙场数载，朕曾允过景儿婚事自行做主，若非她点头，这事儿朕便无能为力，只能另寻他法。皇儿，刚才你父皇的话可听到了？这柳家二小姐，你可愿娶为妃？在贵妃眼中，柳清月是皇后拿来羞辱自己皇儿的人，所以此刻说话便有心想要羞辱一番，也因此她十分笃定，她的皇儿定然不会点头同意。作为当事人的柳清月，面上平静如常，可内心却是疯狂吐槽。我呸！这皇帝可是真狗啊！先前瞧着不错，可事关皇家，这势力的模样却是显露了出来。我根本不想嫁给你们皇家，好吧？拿我一个小小的臣女来博弈，这也太不地道了吧！行，姑奶奶决定了，景王要是不答应，
我便主动退婚。用婚约换一个小小的官职，应该不过分吧？景王淡漠的目光环视众人一圈，随后落在那个也不知道在想什么的柳清月身上。父皇、母妃，儿臣愿娶柳二小姐。磁性冷淡的声音在大殿中响起，在场的所有人霎时大惊，空气更是如死一般的沉寂。就是皇后也露出了不可置信的诡异神色。硬了，景王居然硬了。圣上和贵妃虽是有震惊，可震惊之后眼眸里很快染上了焦急。皇儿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皇儿怎么会答应此事？他不是不愿意娶妻吗？怎么就不一样了呢？此刻的贵妃是宁愿自己皇儿不近女色，也无法接受自己儿媳将会是一个身份卑微的农女的事实。相比于贵妃，圣上倒是镇定许多。景儿，你刚才说什么？这话不同之前的语气，隐隐的还带有一丝指责和提醒。唯有当事人的柳清月满脸疑惑，她也不解地看向景王，眉头微皱，完全不解刚才景王这举动是何意。他想干啥呀？是想借此让他当护卫吗？还是说他别有用心？父皇，柳家千金乃将门女，举止端庄，性子直爽，甚合皇儿心意。父皇既已准允皇儿婚事自行定夺，那便就她吧。景王的话气得圣上差点就绷不住了。不过即便是隐忍，可那脸色任谁看了不惶恐。旁边高位上的贵妃也更是气不打一处来。此刻的她才恍然大悟，原来先前皇儿看的正是这个柳家女，而皇儿今日此举定是被柳家女给勾引了。陛下，臣妾倒是没想到景王殿下居然中意柳家二小姐，果然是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啊。皇后却仿佛没瞧见陛下脸色似的，笑着开口夸赞，适可而止。陛下，这柳家二小姐刚刚巡回，想必对那些礼仪规矩都不熟悉，不若您先赐她为侧妃，其他的待日后再做定夺，那也不是不成啊。哦，还能这样？贵妃的话令圣上眼眸微亮，他当即看向柳清月，正色开口：柳二小姐回京时日尚短，日后定要熟悉各项礼仪，且赐予景王为侧妃，日后再做定夺。柳二小姐还不快叩谢陛下，这今后定是要好好学习规矩。柳清月早在贵妃提出意见时，心下就翻起了白眼。这家人太过分了，虽然我不屑嫁入皇家，可如此瞧不上本小姐，这不是存心恶心人吗？哎，没吧，生在皇权社会，不得不暂时低头啊。他眼下心中的不快，大大方方地朝圣上谢恩。景王看着大殿中站立的那抹倩影，明明是那般瘦小，却总是感觉浑身上下都透着某种令人震惊的力量。的确，明明流落农家，那身武艺却是惊人，就是不知道他身上还有什么本事。不过今日这事儿，父皇不该如此定夺。就这样，这件事情到此为止，宫宴继续。柳清月顶着不少人嘲笑又嫉妒的目光回到了自己席位，但他像个局外人一样的神色坦然地坐下。至于二房的人，除了柳二爷目光略显一丝责备之外，另外两人的目光却透着不甘。该死，这套婚约明明是我们的，要不是那贱人回来，这婚约怎么可能被抢呢？大皇子看向景王的目光，得意的神色中闪过了一抹锋芒。虽然只是一个侧妃，那本王就有把握让那侧妃屹立不倒，并且成为正妃。区区一个五品助理而已，父皇就是再恩宠又如何？他拿什么来跟我争？这朝堂上多的是本王的人，战场不比朝堂。哼，面上瞧着祥和，实则波涛汹涌，危机四伏。武本王是比不过，但论文未必他能赢。时间一晃，宫宴结束了，天色也暗沉了下来。有些人啊，天生长了一副狐妹子脸，看似出尘，实则贱胚子一个。可不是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真是痴心妄想呢。呸！一个农家女还想飞上枝头当凤凰，她也配？几个女子看向柳清月这里，阴阳怪气，冷眼嘲笑。其中就有温小姐。玉儿说的是，祖母娘，我们柳家虽然不似从前荣景，可也不是任何人能够欺凌的。你们放心，柳家今后的担子由我担着，定不让柳家及妹妹被人欺辱。刘老夫人，柳夫人，
我们家王爷想请柳二小姐旁边一叙。前来传话的是武阳。对于柳家人，武阳谦卑有礼，态度恭敬。武侍卫啊，既是王爷有话要说，老身自是不便阻拦，只是这天色已晚，祖母，景王或许有事找我，你们在宫门口等我，我去就来。说罢，他看向武阳，走吧，带路。武阳没有任何迟疑，朝着老夫人抱拳，随后在前面带路。哎呀，这个月丫头啊，怎么这么和武大人说话呢？真是要急死老身了。祖母娘，你们就放心吧，景王是个什么性子我再清楚不过，你们就放心吧，等会儿妹妹定会平安无事出来。三个人走向了宫门，刚刚走出宫门，便瞧见了早早出来的二房一家。没错，先前有人使绊子时，二房的人担心被牵连，便直接出来了。娘，你们怎么这个时候才出来呀？哎，那丫头人去哪儿了？祖母，姐姐她人呢？怎么没有瞧见她的身影？难不成……好了，我罚了，你们随我一同回去。老夫人看了一眼二房一家人，没来由的感到心累。宫内一处亭子里，景王站在亭子旁边，抬头看天，似在欣赏夜色。景王找我何事？柳清月走到了萧文景身侧，他同样抬头看向夜空，直言出声询问：你可知你已经得罪了不少京城权贵？怎么，你找我来是想提醒我，还是敲打我？两人离得本就不远，景王隐隐的可以闻到柳清月身上散发出的淡淡香味。景王的眼中闪过一抹失神，可生怕被人瞧出异样，赶紧挪开视线。那些世家关系错综复杂，并非表面上那么简单。你初来京城，王爷，你找我来是要跟我说这些，那还是别浪费口舌了。本小姐不蠢，有的是把握。你师父是谁？若非这个缘由，这个丫头怎么敢在京城这般放肆，丝毫不惧怕那些个权贵？我师父是个道士，究竟是何身份，他不曾告诉于我，我也从未问过。当然，他知道师父的名字，不过这话他不能说，毕竟那个令牌的事情他还没弄清楚呢，免得招来不必要的麻烦。你的功夫是何招式？为何瞧着有些古怪？古怪？哪里古怪？我师父怎么教我，我就怎么学。我没听他说过有什么奇怪之处啊。这丫头有些狡猾，稍有不慎，还真容易被她给骗了。他收回视线，在柳清月身侧坐下，说道：有关赐婚一事，你没什么想说的？除了刚刚的试探，这才是他主要的目的。景王问我这话，莫不是能帮我退了这婚约？不知为何，柳清月脱口直接说出这话了。同时他也想瞧瞧这家伙究竟是何意。你就这么想跟本王解除婚约？不是你问我的想法吗？司马，难道你刚才只是说说而已，并未想让我开口？退婚一事本王办不到，但可以让你成为正妃。这个丫头这么不想嫁给本王，那她想嫁给谁？嗨，王爷，别，就侧妃吧，我怕正妃之位我消受不起。他可是要干一番事业的人，贸然改皇命，圣上不责怪自己的皇儿，定然会将矛头指向自己，到时候他还怎么当官呢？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行，至少在他站稳脚跟之前，不能贸然改变圣上的主意。而柳清月的反应再一次刷新了萧文景对他浅淡的了解。王爷，小女子身份卑微，能够成为侧妃已然是陛下抬爱，即便是正妃，我想只要我足够优秀，陛下定不会委屈我。柳清月生怕萧文景去找陛下理论，便背着良心说出这话。他的言外之意便是要靠自己的本事坐上正妃之位。这丫头果然与那些千金不同，居然想通过自己的本事坐上正妃之位。如此，本王倒是有些期待了。景王故作平静道：那本王拭目以待。王爷身上有药味，可是受了伤。柳清月能够清楚地感觉到，当自己声音落下时，某人的神色变得严肃了起来。王爷莫要误会，小女子不才，跟着师父学了一些医术。您是因为守护大周才受了伤，若是您信得过，我可以试上一试。他之所以帮他，那是因为尚且为止景王人还不错，又没有那些人的臭架子，帮助他也算是在帮助刘府。罗二小姐做事低调，想来这医术怕是造诣精深。如此，
那便有劳柳二小姐明日来一趟王府。正好，他也想瞧瞧他这个未来王妃的本事。柳青月大方点头，准备告辞离开。原本他还想问问这个家伙为何会求职娶她，不过现在看来没必要了。大家都是聪明人，有些事还是不要捅破的好。比起其他皇子，景王于他而言是最好的选择。查，本王想知道柳二小姐回京前的事，切勿让人察觉。那丫头本事过人，无论是胆识、聪慧还是性子，根本不像是在农家长大的女子。她那个师傅究竟是什么人？武阳听到吩咐，微微有些迟疑，随后领命离开。丫头，你可是出来了，景王他没有为难你吧？漆黑的夜晚，有人等着自己一起回家，这是柳青月从未感受到的温馨。这一刻，她只觉得她很幸福。娘，景王他人很好，说今后要是有人欺负我，就告诉他。柳青月故意隐瞒，为的就是让娘亲安心。轻松的笑容笼罩在狭小的马车中，在官道上逐渐远去。将军府，柳如烟的屋子。娘，我要那个贱人死！要不是他，九王妃的位置就会是我的，都是他抢了女儿的东西。娘，我好恨呐！我想让他死。燕儿乖，娘定不会让那贱人得意的。今日只不过是赐婚，婚期还早呢。娘定要让那个小贱人成为全京城的笑话，让他做不了这个景侧妃。二夫人说这话的时候，眼眸里闪过了一抹悔恨。10年前我就该弄死这个贱人的，没想到啊，都是人人唾弃的农家女了，却还是让她招来了皇后娘娘的喜欢。那张狐妹子脸，哼，我要毁了她。娘，你要怎么做？燕儿，你只管记得好好练习你的才艺就是。贵妃娘娘和陛下正是瞧不上那贱人的作态，这才许了她一个侧妃的位置。你同那个贱人不同，是要做正妃的。二夫人对自己女儿可是有着很大期待的，她也想通过自己女儿的婚事成为人上人。对于二房的阴谋，柳青月不知。此刻她正侧躺在床上，左手拿着飞云令，面前还放着当初从山匪窝里面拿出的那本账本，眼眸里全是思索。这账本明日倒是可以交给景王，让他查查这是怎么一回事。只是这令牌，那个罗山气质并非普通人，隐姓埋名靠近原主那个神秘的师傅，定然是为了这个令牌。所以这令牌究竟隐藏着什么秘密？我能不能询问景王？翌日，朝堂上，萧文景当着众朝臣的面，朝圣上禀报了一件大事。父皇，北凉率使团不日便会抵达京城。皇儿，这事儿你是从何处得知的？为何朕不曾听到？二弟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这大梁使臣来我大周，此等大事你怎么敢隐瞒不报？你知不知道？父皇，儿臣也是昨夜才知道的。原本他们想要来，不过被儿臣否决了，只让他们准备好300万两的赔款。不曾想，那大梁使臣先斩后奏，带着公主和赔款踏入我大周。既是大梁赔款和亲，我大周岂有怠慢之理？温大人，这件事便由你来负责。御书房，5个皇子站于大殿之内，个个都气质非凡，模样俊朗，气宇轩昂。你们几个谁愿意娶那和亲公主和郡主？父皇，儿臣已经娶妻，这娶和亲公主一事，正好2弟、4弟和5弟都合适。他和老三都已经成婚，有正妻了，自然是不能迎娶和亲公主的。于是圣上将目光看向了老4和老5，最后落在老2身上。老2，你可愿娶？父皇，儿臣不愿。那些人曾经是儿臣战场上的敌人，儿臣不杀了他们，已是最大的仁慈。圣上本来也只是想试一试，可谁曾想自家这老2的反应这般强烈。随后他看向老4、老5，那2个公主你们2个娶了，此事就这么定了。一句话便决定了4皇子和5皇子的婚姻大事。父皇，儿臣有要事禀告，还请父皇让几位皇兄皇帝都退下。皇兄，我们都是皇子，为父皇排忧解难，有什么事我们不能听？就是嘛，二皇兄，我们也想为父皇分忧。这朝中有什么事是我们几个不能听的？圣上虽是不解老2有何事向他禀报，可想到老2的性子，挥了挥手，让几人都出去了。4人走出御书房的时候，均是黑着脸。大哥，这2哥真是越来越放肆了，根本没将我们放在眼里。老4朝着老大发牢骚，
脸上带着怒气。老五也插了一嘴：就是啊，以前他这是仗着父皇的恩宠，不将我们放在眼里，如今有了战功，这是越发的放肆了。二哥性子冷，又有战功，大哥你啊，有的忙喽。想隔岸观火，做梦。御书房，景儿可是出了什么事了？萧文景没有立刻开口说话，直接从怀中拿出一张纸来，将其打开，放在龙案上。这是……萧文景拿出那纸之后，便随意寻了个椅子坐了下来，目光平静。景儿，这图你是从何处寻来的？那些人在什么地方？昨夜有人来景王府刺杀，这图案是那些刺客肩膀上的。这是我们大周消失已久的飞云铁骑，效忠于我们大周的铁骑怎么可能会刺杀我的皇儿？还有，那飞云铁骑还在，那些人究竟在何处？我的父皇明明告诉过他，那些人卸甲归隐，不问世事，怎么这个时候会有那些人的踪迹，而且还是刺杀我的皇儿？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父皇，昨夜我查阅典籍，那里面有记载，说曾经祖父为了号召他们，命工匠打造了一个玄铁令牌。父皇可知那令牌在何处？要不是昨夜他寻找以前的记载，他竟不知那飞云铁骑竟是那么的厉害。不过才1000人，竟是以1敌10之势，硬生生的将大周版图拓展到了如今这局势。你祖父不曾提起过。说来也奇怪，他父皇还真的不曾提过那枚令牌。他也想过寻找，可这么些年以来，那铁骑好似埋没黄土，一点消息都不曾寻到。父皇莫要担心，这件事儿臣自会调查。或许昨夜那些人并非是真的那些人。萧文景之所以这么说，是想让自己父皇放宽心，不过效果甚微，他父皇依旧是一脸凝重之色。父皇，那大梁此次来访，儿臣琢磨着可能目的不纯。皇儿以为那些人有何目的？大梁与藩国墨兰之间关系诡异，并非明面上不堪。儿臣以为，此次大梁来访，很有可能是想探探我们的实力。这几年以来，大梁明面上总感觉实力在减弱，任由藩国墨兰欺负。可这样的诡异关系，他不信大梁是真的软弱。依皇儿所言，我们当如何防备？父皇，您是天子，且这不过是一件小事，您做主就行。父皇，儿臣还有要事处理，先退下了。说完，无视自己父皇那幽怨又生气的神色，抬脚悠然离去。这个不孝子，就知道气我。柳清月还同往常一样的时间，来到老夫人的院子里请安。嫣儿呢？他人哪去了？柳如烟一进来就向老夫人赔罪。祖母，嫣儿今日身子有些不适，故而来晚了一些，还请祖母恕罪。妹妹既然请罪，祖母，你就罚她把府中的家规抄写10遍吧。明明气色红润，却还要借口称病。月儿说的对，无规矩不成方圆。倘若你身子真的不适，你可以派个丫头提前过来说说即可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先斩后奏。祖母，二姐明明每日来的都晚，您不罚她，却又罚我，孙女儿不服。今日她原本是可以早些来的，可是一想到每日柳清月都是最后一个来，便多了个心思。娘，嫣儿除了生病，日日都来给您请安。她今日不过是身子有些不适，才来的有些晚了。况且月丫头每日都是最后一个来，您这样厚此薄彼，儿媳不服。我每日请安虽然是最后一个，可并未迟到。娘，你看看这个野丫头，真的是要反了天了！您难道不管管她？好歹我也是这个府的当家主母，这个野丫头……二婶，你的声音像个求偶的死鸭子，还是赶紧闭嘴吧。说罢，柳清月将吴氏的手反握住，微微下压，让吴氏直接跪在地上。柳清月，你大胆，你竟敢！祖母，二房瞧不上我，又厚颜无耻住在我爹用命换来的房子里，还管着偌大的府邸，这与理不合。祖母，这管家权还是交给我娘和您一起打理吧。二房人做事，我不放心。祖母，我娘管家兢兢业业，从不敢怠慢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您不能因为二姐的一句话而收了我娘的管家权呢。兢兢业业，等这些账找人算算再做定夺。祖母娘，并非我有意针对二房，而是有些事必须查清楚。月丫头啊，你有什么事儿且先说说看。倘若真的是二房的人所为，祖母收了他们的管家权也不是不可。祖母，
娘，我的丢失很可能跟二婶有关。什么？丫头啊，你说什么？玉儿，你这话是何意？你快说清楚。这件事究竟如何？让人查查当年的事，不就什么都知道了？那日我清楚记得，你娘有出现在那个寺庙呢。玉儿，你当真那日有瞧见你二婶？当真。孙女敢对天发誓。你先要给我娘亲身上泼脏水，即便是碰巧瞧见，那又能说明什么？娘，大嫂，这件事情我不管你们信还是不信，这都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们是知道的，那日我带着嫣儿在那里祈福，怎么可能见过她呢？我丢失一事与你有没有关系？查一查当年在场的人以及府中的老人，不就什么都清楚了吗？柳清月的话令吴氏的眸光微紧。祖母娘，二婶嫌疑最大，如此更不能继续掌家，让二房失去管家权，这才是我的目的。其他的不过是混淆视听罢了。一个心不齐的家，容易出事。祖母娘，我的丢失很可能跟二婶有关。什么？丫头啊，你说什么？玉儿，你这话是何意？你快说清楚。而我除了要立规矩，还要清理门户。果然，柳清月的这番话让老夫人陷入了沉思。二婶啊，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。你要是没做，他就大大方方接受调查。我听说朝堂上的官员要是被人参奏，那也是要停职接受调查的。难不成二婶就不能？娘，您也是这样认同的？老二家的，你且先将管家权交出来，待事情查明再做定夺。老夫人的话打破了吴氏心底最后的一丝期待。吴氏身子微晃，随后安静的领命，命人将钥匙及账目全都搬了过来。下人们手脚利索，很快便将所有东西全都搬了过来。吴氏将东西都交接之后，人便要离开。啊，二婶别急啊，这之前的账目还没有对呢。你着急离开，那便立一个字据吧。要是账目没事，那便没事；要是账目有误，那二婶可是要负责的。柳清月，你放肆！我娘再怎么说都是你二婶，管家多年，就让你一而再再而三的羞辱，你这是故意而为。那要是会管家，自然不会说出这话。你要是没事，还是多吃点猪脑吧。啊，脑子是个好东西，坏了，便是一个废人了。行了，老二媳妇儿，就按月丫头说的办。娘，够了，二媳妇儿，这些年你掌家辛苦了。这要是账面上没有问题，娘定不会委屈你，你且放心就是了。二房的人离开以后，老夫人便问话了：月丫头啊，今日这事你目的为何？哎呀，祖母，瞧您说的，我能有什么目的啊？我不过是想敲打敲打二房的人。今时不同往日，这二房的人要是再不立起来，我派着了别人的道。丫头，你这丢失一事，祖母，这件事您命人调查调查，不就什么都清楚了吗？您只管相信我不是撒谎就行。说完，柳清月便假装回忆起残缺不全的记忆，提出几个可疑的地方，随后便离开了。老夫人和大夫人两人心思复杂，互相看了一眼，全都沉默不语。柳清月刚刚回到自己院子，柳清风便匆匆地赶了过来。大哥，你来了。二房的事我听说了，妹妹，二婶吴氏她……大哥，这件事等调查出来自会知晓，你且等着调查结果就是。可是柳清月的话让柳清风就有点听不明白了，正想开口说什么，可忽的空气里传来波动。柳将军，柳二小姐。武侍卫，你来做什么？还有，这是我妹妹的院子，你这样突然闯入，未免有些不太好吧？柳清风的话让神色平静的武阳有些怔愣。说吧，你家主子派你来有什么事？柳二小姐，不日大梁使臣将会进京，那些人居心叵测，主子让我提醒你多多防备。说完，武阳便抱拳离开。清宫，那个来无影去无踪的清宫，大梁使臣来访，不是赔礼就是找事。这要是像电视剧中演的那样，用稀奇古怪的问题刁难满朝文武，那我岂不是可以立功当官吗？不敢想象，想想都觉得激动。柳二小姐，我们娘娘有请。敢问嬷嬷，
您家娘娘是？主子，娘娘请柳二小姐进宫了。可知我母妃招她作甚？宫中并未有人传话，命人盯着。倘若我母妃动怒，那便借口本王将柳二小姐请过来。舒兰殿，说吧，刚才你对本宫大不敬，本宫该怎么罚你？娘娘，要不您罚我给您做一款面霜吧。臣女得师傅真传，做出来的面霜可以让任何女子年轻貌美，容颜缓衰。你会做面霜？娘娘，臣女就是有天大的胆子，也不敢说欺瞒的话。我如何流落农家？可我的本事不比那个呆板的闺女差。这区面霜而已，明日便给您送来。娘娘，我做的面霜不同您平日里用的，毕竟那东西啊，根本不能同我做的相提并论。今日近看贵妃您的皮肤似乎有些干啊，想必是昨夜没有休息好，急用那些脂粉所致。另外，臣女瞧着您的皮肤营养流失，导致细纹都出来了。看来这配方中定要多加当归和人参。贵妃被柳清月说得兴致勃勃，当即催促让柳清月赶紧回去准备，早些拿来用。柳清月离开之后，贵妃娘娘看着镜中自己的面容，心怀期待。娘娘啊，那个丫头最是巧言善辩了，您莫不是忘了您招她入宫的目的了？哼，那丫头倒是生了一张巧舌，哄得本宫倒是忘了正事。这边，柳清月从宫里面出来，迎面碰到了景王的另外一个护卫。柳姑娘，我们主子命我来接你。昨夜有答应去景王府给萧文景看诊，因此他今日看到刘云并没有意外。臣女给王爷请安。你是来给景王诊病的？柳清月并没有理会那白衣男子，他径直走到景王旁边的椅子坐了下来。还请王爷伸出手来。萧文景闻言伸出右手，神色如常，并未说话。难不成这女子真会看诊？就是不知她这道行可能瞧出景王体内的异常。王爷，你中毒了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瞧出景王他是中了毒？瞧这公子想必是一个大夫吧？难不成你瞧不出景王中了毒？本神医乃天下第一神医，怎么可能瞧不出这区毒症？天下第一？哼，很快就不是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在质疑本神医？对，我在质疑你。你又有何能耐？敢质疑本神医的医术？今日你要是……就他，3日内你要是能清除他体内的毒，我任凭你差遣。不过，这个丫头，当真有把握解我身上的毒？要是本小姐3日内解了景王身上的毒，你便让我差遣，公平公正。不知白神医敢不敢与本小姐打赌啊？你3日内能解毒？怎么，区毒症，难不成白神医你3日时间解不了？怎么解不了？本神医这就回去寻找药材。反倒是你这丫头大言不惭，你要是解不出来，立字为据。柳清月当然知道这白神医想说什么，他果断开口说出4个字。很快字据写好，柳清月第一个写下名字，并且按下了手印，果断的模样让人十分佩服。好了，你可以回去找草药了。被人催促，白神医面子上有些挂不住，冷哼了一声，随后离开了。你可知本王中了何毒？跟白神医打赌，这丫头是没听到他的名头，连任凭差遣这样的话都敢说出来，这丫头难道就不怕吗？这家伙毒发了，脾气忽然这么大，我是那种不长脑的人吗？不就是以爆草为主要毒物的幽毒吗？不过好在你当时服用了普通的解毒丸，压制住了毒性。不过这也证明那什么神医尚且还不会解此毒。你说我说的可对？真没想到这家伙中了此毒还跑出来引诱奸细，当真是能忍了。这个爆草是从一种草类植物中提取出来的毒液，能够引起强烈的疼痛，并且可以增强其他毒物的毒性。这个丫头说的都对，只是那爆草是何物？我好似不曾听白神医说起过。你真的能够3日内解毒？那当然，要是没把握，我又怎敢同天下第一的白神医打赌呢？刚才是我多虑了，这丫头的本事倒是令人意外。谁能想到柳家这个流落在外的千金，居然有着高超的医术，当真是令人意外呢。把上衣脱了。你让本王脱衣？不脱衣服怎么扎针啊？赶紧的，莫要耽误了回家用膳的时间。一个大男人磨磨唧唧像什么呀？这个丫头好像在鄙视我。时间有限，柳清月将治疗分成3个阶段，正好3日时间治好。第1阶段便是疏通经络，
方便第2阶段来排毒。至于这第3阶段，那便是巩固修复受损的脏腑。丫头这针法，怕是耗费了不少心力。不必言谢，你给我1000两就行。1000两？你母妃想惩罚我，我便有2瓶美容霜抵消。这个银子你来付。日后但凡有好的东西，你孝敬我母妃，尽管来景王府拿银子。哼，景王果真是爽快。如此，那我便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和聪明人说话就是爽快。景王这个人倒是不错，看在你的份上，我不计较你娘的事了。这个丫头身上有秘密。今日的诊疗结束，柳清月怀揣着1000两银票，高高兴兴地回到刘府。说吧，你这进宫面见贵妃娘娘，可有惹贵妃娘娘不高兴啊？没有，贵妃娘娘是什么人啊？我怎么可能得罪她？哦，你当真没有惹贵妃娘娘不快？祖母，你就放心吧，我真的没有招惹贵妃娘娘，不然的话我怎么能够平安出宫呢？不可能，你既然无事，又为何到这个时间才回来？丫头啊，你就快如实的说吧，祖母承受得起。无奈柳清月只得简单的说了一下宫里面的过程，并且她很早便出宫了，去自己铺子里面瞧了瞧。而对于景王府一事以及给贵妃娘娘送面霜一事，柳清月选择了隐瞒。肚子饿死了，美味当前，柳清月招呼老夫人一起用膳，可正要咬下，她的眼眸忽然暗沉了下来。这才被人动了手脚。祖母，这丫头啊，你怎么了？祖母，我们去您的院子吃吧，可能这2日吃荤食有些多了，瞧着没胃口。祖母，我想去你那里吃点素食。老夫人点点头，也没多想，笑着同柳清月离开院子。不过柳清月在离开之前，有命春枝留着那些食物，借口说要将饭食送给外面的乞丐吃。看来吴氏这是狗急跳墙了。祖母这里的菜暂时没有问题，想必我娘那里也没有问题。不过之后就怕那人丧心病狂。柳清月快速吃完饭，回到了自己院子。春喜，你速速找人问问，今日这菜都经过了哪些人的手，最好给本小姐弄清楚哪个人同二房关系密切，或者说这2日哪个人同二房有过联系。丫鬟春喜听到主子这话，忽然就明白了什么，立刻领命，随后离开。春枝，乔哥让你办的事可办好了？惠小姐，那些银子奴婢全都用来收买府中的下人，他们愿意为小姐办事。暗中找几个人查验寿喜院和我娘那里的伙食。柳清月吩咐完，春枝也匆匆离开了。避子药，慢性毒药，我当如何回报这份大礼呢？等待的时间虽是漫长，可在银子的加持下，柳清月并没有等多长时间。小姐，奴婢打听到了，今日这午膳是2个老厨子所做，是经由云婆子之手交给了我们的人。奴婢查到，那个云婆子昨日有同二夫人的丫鬟接触过。刘府东北角，靠近祠堂的一座院子。由于偏僻，院子没有住人，平日里更是没人踏足这里。二小姐，是你为何要说说二房让你给本小姐下药的事吧？这件事二小姐怎么会知道的？二房的人说了，那粉末可都是无色无味的，若非有银针试探，就是大夫也吃不出来呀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啊？不管你如何狡辩，都掩盖不了你下药的事实。本小姐有的是法子让你生不如死，不过要是你能将功补过，本小姐可以放你一马，且不连累家人。哎呦，二小姐饶命啊！奴婢也是被人胁迫，真的是无心之举啊！二小姐饶命啊！老奴愿意为二小姐马首是瞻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啊！二房让你下的药，本小姐让你放在三小姐的饭食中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药都已经买了，不用了，岂不是浪费？什么？二小姐让我将药下到三小姐的膳食里？这二小姐她怎么？刚才说的话这么快就要食言了？婆子一听，瞬间一个机灵，赶紧回神。不错，
柳青月唇角勾起了一抹笑，哼，要不是他自个儿贪婪，他又怎么可能会为难他呢？处理完了府中的事儿，柳青月便准备出府。站住！有事？放肆！你这个孽障，性子如此顽劣，处处招惹是非，还不滚回府中好好学习规矩！柳二爷还是管好自己一家吧。本小姐流落在外，可是令夫人做的，与其将矛头怪在本小姐身上，倒不如怪你自己的夫人，她是罪魁祸首。要不是她，本小姐怎么可能流落农家？柳二爷，你怎么会有我这个农家亲戚呢？来人，将二小姐抓回去！门口守着的护院听到柳二爷的命令，几人神色迟疑，都有些犹豫要不要动手。都愣在那干嘛？本老爷的命令都不听了，还不快将人给我抓回去！柳二爷，你还是别来招惹本小姐，否则本小姐不介意替祖母来清理门户。淡漠的声音响起，柳青月大步离去。今日我必须要拿出家主之威，严惩不贷。忙碌的日子，时间总是过得很快。柳青月回到刘府时，她发现刘府一片安静，透露着一丝古怪。妹妹，你去了何处？怎的这个时候才回来？怎么？可是府中出了何事？二叔在朝中被人排挤，特找祖母要求将你严加管教，并且以家主之威威胁。大哥，这会如何了？祖母她可有被气伤身子？祖母的身子还算硬朗，将二叔斥责了一番便休息了。这个二叔真是越来越过分了，居然将自己的遭遇全都怪在了妹妹身上，真是无耻。祖母今日斥责的对，自己要是硬气点，又何惧他人刁难？祖母的身子要是气出个好歹来，我定要将那懦夫暴打一顿，随后赶出将军府。不过如此也证明，那二房定不能留在将军府。等二夫人的事查出来，便是他们二房扫地出门的时候。妹妹，你那个……大哥，你有什么话直说就是。妹妹，你的功夫是从哪里学来的？能不能教练大哥？大哥，我的功夫其实跟你的招式不相上下，只不过我却胜在了力量和速度之上。你要是学会这个基础，你一样也很强。妹妹，你且说说什么基础？柳青月也没有隐瞒，跟他大哥解释了一番什么是体能基础。说完，便带着自家大哥回了院子，拿来笔和纸，将体能的基本训练科目全都写了下来。柳清风简直如获至宝，拿着柳青月写好的东西，一溜烟没了影。我似乎不应该让娘这么劳累的。算了，就这几日，几日一过，交给账房，当主子的只要定期检查就行。月儿，你来了，可是有事找娘啊？娘，这是我偶然从一个神医手里买来的面脂，据说擦在脸上能让女子年轻呢。那特意给你和祖母各买了2瓶。月儿有心了，明儿个娘便用它来擦脸。娘，您今日跟账房一起查看账目，可有什么发现？月儿，你会不会是冤枉你二婶了？虽然他们有错在先，可这账目……这些账目没问题。这是当铺的账，最是赚钱的营生，这里面记载详细，的确没有什么错处。你呀，等等，月儿，可是这里有什么问题？柳青月也没有着急答话，他拿过账本，快速翻找了一番后，这才放下账本。娘，这账目有问题。吴氏倒是好手段，居然联合铺子里的人做假账。账目有问题？这可是账房……娘，你莫要声张，你且派人将祖母请来就是。并非是他有意劳烦祖母，只是目前这件事情也只有祖母能够做主。丫鬟的脚步很快，没过多久，老夫人便来了。丫头啊，这是怎么了？这个时候请祖母过来，可是有什么要紧事啊？祖母，娘，先前我回府，你们给了我一些精致的珠钗，你们送给我的东西是不是就是我的了？可以由我随意做主。是，给你的东西便是你的，随你怎么处置。祖母，娘，那些珠钗很好看，不过我喜欢素雅的。我忙着开铺子，便将这些钗子拿去了当铺，换成了银子。不过令我意外的是，我当的数额居然跟这账目上的有些出入。柳青月赶紧将那账目给拿出来，翻到他当金钗那一日，连同凭证一起放在祖母面前的桌上。老夫人拿过凭证，快速浏览一番。好啊，好，我真是没想到。祖母莫要生气，小心气坏了身子，不然那些吃里扒外的人可就高兴了。
经过柳清月的一顿输出，老夫人的情绪总算是稳定了下来。祖母娘，这件事情你们暂时不要声张，免得打草惊蛇。你们立刻命自己的心腹暗中调查这件事。我想应该还有一本账本，要是没有账本，吴氏又该怎么给那掌柜分银子呢？哎呀，幸好啊，幸好还有一个孝顺的孙子和一个聪慧的孙女儿。哼，本以为那吴氏是个好的，可谁曾想居然是这一般嘴脸。丫头说的没错，这府中是该好好立立规矩了。等处理好了这事儿，柳清月回到屋子时，天色早已暗沉了下来。原来这就是家族之间的矛盾，果然费心费力。要不是顾虑到祖母，真想将人屈打成招。既然走礼法路线，那总不能什么都不做吧？柳清月眼眸微眯，很快又恢复了平静。她走进里间，再次出来时已然换上了一身黑衣。翌日天还未亮，府便传来了些许骚动。老夫人、二夫人和三小姐今日身子不适，恐不能来给您请安。哼，即使不是，那日后便不要再来给我这老婆子请安了。等到无关紧要的人离开，老夫人收敛神色，正色开口：今日是上巳节，府中外出踏青一事便交给月丫头了。祖母，我今日还要进宫给贵妃娘娘请安，怕是没时间带各位妹妹出去踏青了。啊，丫头啊，你怎么又要进宫啊？你今日进宫，昨日你怎么没告诉祖母啊？还有，这你进宫是请什么安呢？哎，不行，丫头，你快告诉祖母，你是不是隐瞒了祖母什么？月儿，今日不曾有宫中传召，你怎么又要进宫啊？贵妃娘娘让我办件事，昨日下午我已经办妥，今日只是进宫复命而已。什么？这贵妃娘娘让你办事？祖母，你忘了昨日我给你拿的美容霜了？我和贵妃娘娘闲聊时，瞧着她肤色欠佳，便提出给她拿美容霜。等到柳清月从宫里面出来时，正好是午时，拿着赏赐，心情愉快地回到柳府。3月的午时多了一丝暖意，通红的太阳当头照，空气中散发的暖意令人犯困。柳清月酒足饭饱，惬意地躺在外面晒太阳，难得享受这份短暂的悠闲。目前除了当官的事，柳清月将自己所有事情全都梳理了一遍，之后便带上从土匪窝里缴获的账目，人便出了府。这是我回京时路过黑风寨寻到的东西，那山匪背后有人保护。黑风寨的山匪是你缴的？山匪烧杀抢掠无恶不作，可是那库房居然没有银子。萧文景看了一眼柳清月，随后拿起桌子上的账本开始翻看起来。要不是这账本，我都要以为那些人日子过得紧呢。在柳清月的催促下，萧文景放下了手中账本，缓缓地来到床榻前，脱去上衣躺好。柳清月先拿出了一枚药让他服下，然后开始第一步施针。今日要施针的穴位要比昨日多得多。你的毒先前被压制了，此刻我解了压制，等会儿便可以排毒了。听到这话，萧文景并未多想，只以为痛一会儿便会好了。可殊不知他的痛苦才刚刚开始，时间一点点流逝，而身体的痛感也是越来越剧烈，好似即将要喷涌而出，不仅疼痛，还伴随着反胃。别动，危险，马上就好了。此刻萧文景的意识已经混乱，身体好似不受控制，任由体内神经而摆动。柳清月看在眼中，神色凝重，当即也顾不得其他，立刻翻身，四肢压住萧文景。萧文景，坚持住，吐出来就好了。萧文景，吐出来就好了，坚持住。这一声声不停歇的呼唤，好似一道道魔音，将恍惚中的萧文景给拉回了现实。萧文景下意识推开身上之人，起身呕吐。哗啦一声，一大滩黑血吐了出来。我的毒，这是清除了。一会儿服到药即可。微弱的声音从身侧响起，萧文景猛然回头，只见柳清月脸色苍白，闭着眼睛已经睡着了。
这丫头睡得这样踏实，难道不怕我？忽地察觉到了自己想到了别处，萧文景赶紧回神，犹豫片刻，又将手落在柳清月的肩膀上，微微用力将柳清月身子放平，给她盖上被子。做完这些事，萧文景这才发现自己脸颊有点烫，喉咙还有些干燥。盯着床榻上的人看了会儿，萧文景随后穿衣走出屋外。醒来了。柳清月淡定地从床榻上下来，看着萧文景的神色，点头道：看你的神色，你的毒已经清除了。嘴上说着，可还是主动示意萧文景伸出手亲自诊脉。两人彼此间的距离离得很近，清楚的可以感受到彼此间的呼吸以及身上的香味。你的毒已经清除了，这5日多休息，最好不要动武。本王已经上书父皇，让今天荐选一个日子。你什么意思？自然是我们大婚一事。大婚？王爷，这大婚一事莫不是太早了？我们不早了，本王已经弱冠，你也已经及笄。这个年龄放在现代可还没成年啊！不对，干嘛想这些？不是没想过成婚吗？王爷，我觉得我们还是有必要坐下来好好谈谈。这成婚一事，我觉得太仓促了。这件事还是仓促。本王早已准备好了3书6聘，况且日子尚未定。你是不想嫁与本王？这丫头是不想嫁给我，难不成心里有着别人？王爷，你也看出来了，我并非普通女子，我才华横溢又桀骜不驯，本事过人又不喜欢约束，定不愿被束缚在后宅，也不愿与他人一起分享夫君。您是皇子，是陛下最器重的皇子，注定无法满足我的要求。如此这婚事，还是作罢吧。本王应你。萧文景，你可是我刚才话的意思？我的要求这么苛刻，这放在京城任何一个世家，那都是不被应允的。更何况这还是皇子，未来很有可能继承大统的人。这件事，这家伙肯定没有慎重考虑。本王之言，何曾有假？王爷，这件事太过重大，你莫要只图一时之快，而……你以为本王没有慎重考虑？难道你有？本王不喜那些胭脂俗粉，更不喜女子太多，只此你一人，刚好。你眼中深情的对白，容烟花短暂，新鲜感终归不是爱，回忆在倒带，要怎么释怀？说着放下，却陷入无限循环。可你眼中无情的对白，泪都流干，却不说答案。既然王爷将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那我考虑考虑。不过你允我的事，还是不要让旁人知道了。你我身份悬殊，我不想引来不必要的麻烦。告辞。萧文景看着那抹身影消失，深邃的眸光里闪过了一抹笑意。这丫头只能是我的。黄昏的光芒逐渐散去，天色也渐渐暗了下来。王爷，王爷，我制出解药了我制出解药了。站住，你是何人？是我，这才2日不见，你们这是不认得本神医了？不同于往日的精致，此刻的白神医一身邋遢，头发凌乱也就罢了，就是那容颜都多了几分沧桑。白神医这是受了什么苦，怎的这样狼狈？王爷，王爷，解药我制出来了，赶紧服下。萧文景看了一眼白神医，也不接药，直接伸出手，指道：有劳白神医帮本王瞧瞧。刚才是他唐突了，居然忘记诊脉了。带着喜悦的神色，将手搭在萧文景的手腕上，可是立刻，白神医的笑容就僵在了脸上。怎么可能？景王的毒解了？王爷，你这毒……愿赌服输，今后你便听从柳姑娘的差遣吧。怎么可能？我可是天下第一神医，怎么可能会败在那个丫头手里？这天下我从未听说过有哪个女子医术很厉害的，况且那可是大梁的秘药，毒性霸道，且有多种草毒混合而成，连我都是尝试了很久才勉强做出解药。那丫头是怎么做出来的？王爷，你的毒当真是那丫头制的？你在质疑本王的话有假？没，我怎么敢质疑你的话？我只是……哎呀，白神医哪里敢得罪这个杀神王爷啊？他赶忙摆了摆手，极力否认。此地不宜久留，先走为妙。想到这儿，白神医慌忙告辞。
脚下抹油，撒丫子离开了书房。哎呀，这个萧文景性子可真是古怪，要不是打不过，他早就撂挑子不干了。哎，为什么不去找那个丫头询问？那毒我都有些束手难策，那丫头怎么这么快解了？而且解得很干净，没有一丝余毒残留。抬头看了看天色，片刻迟疑，抬脚回了院子。好凌厉的剑法。是他来做事。你是何人？不请自来，所谓何事？是你居然会功夫？深夜来我院子有何意图？要不是他进院的神色还算正常，哪里还有他站着说话的份？喂，哑巴了，杵着干啥呢？再不说话，小心吃棒子！哎，别，我这是佩服你的医术，想来请教请教，却不想。这么说来，你是承认你输给本小姐了？从今往后要听从本小姐的使唤。哎，柳二小姐本事非凡，我白某自愧不如。既是如此，明日你便寻一间铺子，收拾成衣柜，这是先前就计划好的，正好送上来一个劳动力，不用白不用。隐性坐诊，医术这么好，为何隐性？这可是别人可望不可及的本事啊！并且，这要是治好了某个贵人的病，指不定可以成为景王的正妃。怎么，你莫是不愿？哎，没，我不过是好奇柳二小姐为何要隐性坐诊。以二小姐的本事，定会让不少人取消偏见，从而拥护你。这么想知道？那你陪我打一架。一个瘦瘦弱弱的女子居然功夫了得，连我都不是对手，打得我居然没有招架之力。这要是传出去，我以后还怎么行走江湖？难怪那不近女色的景王要娶这丫头，原来是知道这个丫头是个有本事的。就是不知皇后那个老婆子知道这件事后会是何反应。回到王府的白神医刚刚踏进王府院子，数个侍卫便从暗处现身，将人给包围了起来。你们这是做甚？我可不是刺客啊！白神医赶紧出声。怎么回事啊？今日府中的侍卫真是眼瞎了，又将他当成了外人。白神医这是遇到仇家了，差点将小命丢在这里，此等耻辱断不能提。真是没想到外出散步竟能遇见仇人，幸亏我跑得快，不然你怕是要被那丫头打死了。这家伙居然知道了，那莫不是要完了？那丫头可是这家伙未来的王妃，白神医身子没来由的一抖，赶紧如实交代，噼里啪啦将今夜之事说了个干干净净。王爷，我保证这次再也不会去那刘府了。哎呀，这是真的不去了呀！那丫头下手是真的狠，身上的伤要是没个几日，定好不了。萧文景看出这家伙刚刚的话不假，便收回了目光，转身离开。可没人看到，在景王转身的那一刻，漆黑的眸子满是笑意。平静的夜很快消失，黎明如约而至。小姐，这是幕府大小姐吉吉里的请帖，这是那大小姐的丫鬟送来的，您看您要不要去？柳清月看了一眼管家，伸手拿过那帖子，看到上面的日子，皱眉。是幕府与我们刘府有交情，明日吉吉，按理来说请帖早该送来。小姐有所不知，这幕府与我柳家曾经有些渊源。原来幕府的大小姐曾经和自己大哥有婚约，可是天意弄人，刘府门楣不似曾经，攀不起那幕府了。后来又因为大哥从容征战沙场，幕府于2年前便退了这门亲事。难怪回府后不曾听娘及祖母提及大哥的婚事，原来如此。看样子是这穆家瞧不上大哥了。这穆家高门大户，本小姐出身寒微，便不去凑热闹了，回了吧。小姐，您误会了，那穆小姐是个好的。此话怎讲？这退婚一事并非穆小姐本意，以前老夫人生病，穆小姐得知后又派丫鬟送药。管家的话说得相当隐晦，但是柳清月却听明白了。那穆小姐是新月他们家大哥的？这穆小姐重情重义，便是那高门大户
本小姐走上一走又有何妨？说完，柳青月淡定地捡起地上的请帖，在手中拍了拍，随后便往前走了。但愿二小姐不要惹出什么事来啊！你就是伯母寻回来的二妹，你就是那个势利眼婶子的女儿。放肆！我是你大姐，你竟是敢这么对我说话！我连你爹娘都不放在眼里，你一个外家的女子，我又怎么可能放在眼里？如此德行，难道就不怕皇家退了你的婚吗？女子婚事最是要紧，这贱人这般狂妄，定是倚仗着皇家婚约。要是没了这婚约，看他还怎么嚣张。很好，看来这个柳如梅比柳如烟聪明。哼，怕了吧？我告诉你，我的手帕娇可是侯府的正经夫人，她的小姑子可是三皇子的侧妃。你若是不朝我磕头认错，那就等着皇家退你的婚吧。见过蠢的，没见过这么蠢的。二房的基因还真是强大，自以为是的傲骨当真是人人都有。刚才认为这柳如梅聪明，真是傻子里面挑聪明，太羡慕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本事不够还要充脸面，笑你愚蠢还不自知，更笑你可怜又悲哀，用他人荣光来给自己脸上贴金，不是虚荣就是可怜。柳青月顿了顿，随后又补充了一句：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，娘家的事你还是少掺和。若是不听劝，那便瞧瞧那些人的下场吧。说完，柳青月抬脚径直向前走，背影潇洒惬意，又一身傲骨。柳青月查看完2个铺子的进度，准备去一趟作坊。路过一家医馆时，碰到了一个熟人，是先前那个偷他银子的男子。只见那男子跪在地上苦苦的哀求，求那大夫救救他娘亲。我倒是认识一位神医，想要救你娘，便随我来。说完，也不等那男子反应，柳青月抬脚就往前走。这里正是闹市，我没有伪装，难免被人认出，且招来不必要的麻烦。恩人，您真的有认识的人治我娘的病？男子追上柳青月之后，便着急询问。很显然，这是将柳青月当成了救命稻草了。柳青月瞧着这里十分偏僻，周边无人，便停下脚步，也顾不得说话，直接伸手握住了妇人手腕，开始诊脉。这妇人的情况很糟糕，似油尽灯枯之象，即便是救过来，那也要好生的将养。恩人，我娘她怎么样了？你娘的病我能治，你家在哪儿？速速前面带路。恩人，我们没有容身之处。随我来。说完，柳青月便往另外一处巷子走去。男子眼眸湿润，激动地跟了上去。将人安顿在了一间屋子，柳青月便开始施针。约莫1炷香的时间过后，柳青月才从屋子里出来，但此时她脸色有些微微泛白。小姐恩情，我赵明无以为报，愿为小姐当牛做马，奉还恩情。从你娘的病症来看，你们这是死里逃生吧？恩人，您说的不错，我们的确死里逃生，不过我们这是被奸人所害，小的敢对天发誓，我们并未做什么伤天害理之事。你们想留在这里也不是不行，只不过你要保证，你们不能被你们的仇人认出来。毕竟这报仇一事讲究的可是证据，空口白牙只会被质疑。他这话看似是要求，但实则也是提醒。看其模样是深有冤屈，只不过想要报仇绝非简单之事，要么自己有能耐，要么就是有证据，最重要的是有贵人相助。能够辗转来到京城，不是官府不作为，就是冤屈太过复杂，并非普通之事。柳青月的话让赵明神色一喜，慌忙的磕头感激恩人的大恩大德。柳青月又交代了一些事后，人便离开了。听你这么说还真是，这二夫人和三小姐昨日也是说周身疼得厉害，可大夫来并未瞧出什么来呢。啊，我听说他们的脸好像生了什么东西，甚是吓人呢。这突然发生奇怪的事，你们说这二夫人会不会真的做了什么不可告人的事啊？小姐，奴婢再也不敢多了。也不知道小姐有没有听到，丫鬟只将罪责揽在了偷懒上面。你们3个刚才说的话，本小姐都听到了。啊！听到这话，3个丫鬟的心瞬间沉入了谷底。你们说的好似有那么一些道理，这偌大的刘府，或许还有很多人不知道这个理。你们3个只要不传出去，随意怎么传。
说完，柳清月便转身离开。3个丫鬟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眼中全是不可思议。果然，没过多时，府中便四处传着是二夫人做了坏事，招惹了神灵，这才降下了惩罚。来人！夫人，老奴在。我要那个贱人死！原本想让那个贱人慢慢死，可今日不想再等了，要那个贱人立刻惨死。我们的脸，我们二房所遭遇的一切，定是那个贱人所为，一定是。夫人呐，此事咱们还需要从长计议。那个贱人如今有景王府护着，他要是现在死了，定是要查到咱们身上来了。废物！本夫人做事怎么可能让人找到把柄？吴氏说着，从袖子里掏出一叠银票，充满杀意的目光看向嬷嬷。福儿过来。也不知吴氏说了什么，嬷嬷神色很是凝重，最后点点头离开了。小姐，有人瞧见二夫人房子的嬷嬷出了府，那人脚步太快，我们的人跟丢了。无事，继续观察。不过将那个婆子看好了，或许过不了2日，本小姐就要你们将人给抓起来。今日流言一事，那吴氏怎么可能还坐得住？不是狗急跳墙，就是阴谋再起。只是那个婆子倒是个有力的人证，不能让人给跑了。春喜也不解小姐究竟计划着什么，但是她明白二房一定没做好事儿。看来小姐当年走失，定与二夫人脱不了干系。也不敢怠慢小姐的事情，春喜领命便匆匆的离去了。柳清月冷淡的目光看向南院，快了，要不了几日，这刘府就干净了。柳清月抬脚正要进屋，可这时身后有脚步声传来。大哥。妹妹，听说你收到了幕府的帖子，你明日要去幕府？大哥，说吧，你是让我带你一起去幕府，还是让我带礼物给穆大小姐啊？这丫头怎么知道？难不成祖母告诉了她？妹妹，你莫要乱说，小心让人听去，坏了穆小姐的名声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死鸭子嘴硬呢？柳清月忽然有种恨铁不成钢的感觉。他这大哥呀，哪儿都好，就这一方面有点懦弱。同样都是男子，那景王倒是……忽然想到景王那家伙，柳清月心下猛地一惊。怎么想到了那个家伙？他赶紧压下心中的胡思乱想，给大哥加了把火。大哥，你就别自欺欺人了，人家穆小姐明日及笄，这全京的未婚男子可都瞧着的，你等着吧。明日过后啊，这穆家可是要给穆小姐议亲了。本想着刺激他兄长为爱勇敢，可谁知这番话说完，他大哥就像是个霜打的茄子，连刚才的勇气都没有了。不行不行，这模样怎么能成？堂堂威风凛凛的少年将军，意气风发钢铁直男，怎能有这点懦弱表现？穆家要的是身份，又不是要命，岂能被这点阻碍所扰？大哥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堂堂一7尺男儿，我不过说了句实话，你便这副模样，如此又怎能顶天立地？妹妹说的是，大哥心思狭隘了。这件事我本该早日放下的，今日听你一言。嗨，大哥，我瞧着今日时间有些晚了，我要早点休息了。你只管放心，我们柳家会越来越好。那穆家小姐嫁入我们柳府，一定是高攀。说完之后，柳清月便脚下生风，匆匆的进了屋子。留在原地的柳清风微愣，随后他还想说什么，却没了这个机会。门已经从里面关上了。我知道大哥这是将心思都放在了珍惜门楣的事情上，与儿女情长虽然被压在了心底，却也是他越不过去的沟壑，门当户对。哼，明日便瞧上一瞧。今日的幕府一片喜气，府中上下皆是一片喜色。那些来得早的世家女眷皆是坐在院子边上，由穆夫人亲自作陪，好不热闹。穆夫人安，晚辈柳家二小姐柳清月，今日听闻府上有喜，特来拜见。原来是柳二小姐，今日一见，果真是个妙人啊！既是来客，且稍作休息。小翠，给柳小姐上茶。柳清月随意寻了个位置坐下。妹妹今日是第一次参加宴席吧？难怪规矩有失礼之处，还不快朝在座的夫人们敬茶，以示敬意。
梅姐姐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二妹从小流落农家，怎么可能知道京城的规矩啊？是有些人呢，骨子里就是低贱，即便穿上了锦衣华服，依旧变不了凤凰。这位小姐说的有道理，这骨子里低贱的人啊，最是犯贱，最喜欢主动挑事儿，还爱装清高。你说什么？你竟然敢骂我是贱人！你有如此觉悟，那还不至于蠢到家。放肆！竟敢羞辱我女儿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还不赶紧给我女儿赔罪，不然我傅家绝不放过你。傅夫人倒是好大的口气啊！本小姐经陛下和娘娘的认可，点名为景王侧妃。本小姐倒是不知，傅夫人对陛下和皇后娘娘的决断有异议，竟污蔑本小姐不是个东西。那试问，傅夫人又是什么？你休要强词夺理！本夫人怎么会？傅夫人一句话就想撇清关系，你当众人是个傻的？本小姐今日参加幕府宴请，可曾主动开口说话？傅夫人，傅小姐不仅主动挑事，还妄想以身份欺压于我，就是不知傅夫人如何平息掉本小姐的怒火。要不是我想瞧瞧这穆家小姐，怎么可能坐在这跟这些人好好说话？柳二小姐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今日是我幕府小姐及笄之礼，这件事便就此为止吧。穆夫人，您这话小辈就不解了。倘若有人咄咄逼人，出言羞辱你，难不成你也会就此作罢？看在那个素未谋面的穆小姐身上，我能这样说话已然是最大的限度。柳二小姐，这里是幕府，你难道真要扰了我幕府的及笄礼才罢休？穆夫人这话小辈就听不明白了。本小姐被人羞辱，本小姐不过是让那些人赔礼道歉罢了。毕竟从踏入这个院子，本小姐可从未主动跟别人说起话来，又怎么会故意扰乱贵府及笄礼呢？说着也不给穆夫人开口的机会，又再次道：穆夫人，您在开口前还是多替穆大人想想，这要是落人口舌，只怕穆大人也会受到牵连。你一句话让穆夫人脸色微僵，但却又开不了这个口。傅夫人，可快点吧，这及笄礼可就马上开始了，误了吉时，你可就是幕府的罪人了。柳清月适时的提醒，让傅夫人神色微僵，正犹豫着该怎么开口，这时候就收到了穆夫人凌厉的目光。哎呦，糟了，穆夫人这是生气了。当下不敢再迟疑，斥责了自家女儿一句，随后朝着柳清月赔礼。想来你们应该听说过，这故意欺辱本小姐，单单动动嘴皮子怎么能行啊？毕竟本小姐平白无故受了冤屈，没有赔偿，又岂能长记性？5000两银子，正好抚平本小姐今日的委屈。傅家母女气得不好发作，况且此时吉时已到，便只能忍着憋屈，掏出5000两银子赔给了柳清月。一场争执结束，吉时已到，及笄礼正式开始。柳小姐，今日让你受委屈了。柳清月抬眼，是穆小姐。穆婉婉的脸上带着些许歉意，说着便坐到了柳清月身旁的位置。无妨，这都是些口诀争执罢了，比起那些阴谋诡计算不得什么。柳小姐倒真是个有趣的人呐。穆婉婉的话全是赞赏，并未有其他意思。柳清月笑了笑，心中倒是有点喜欢这个穆婉婉了，人如其貌，是个懂是非的。正要开口说什么，余光瞧见有2道身影朝着他这边走了过来，便快速说了句：穆小姐，我大哥说有东西送你，不过他有事没来，只能晚些时候送你了。柳清月的话让穆婉婉微愣，随后脸色微红，显然有些羞怯。可这样的神色在瞧见自家爹娘的身影后，便赶紧平复了下来。爹娘，穆大人穆夫人快快坐下，这里人少，坐着舒服。可穆大人和穆夫人神色相当的冷漠，也没有理会柳清月，而是将目光落在了自家女儿身上。爹，这边有我和娘就成了，你且去招呼那些贵客吧。娘，今日你劳累了，快去坐下休息一会儿，女儿为你布菜。穆大人见女儿都这么说了，也不好多话，他看了一眼柳清月，又看向了自家夫人，随后转身离开。穆夫人也是神色复杂，但瞧着自己女儿为自己夹菜，便坐了下来。哼，他要盯着那丫头，定不能让她说出什么不该说的话来。就这样，诡异的气氛就此缭绕，直到后来宴席结束，众人离开，这才恢复了平静。
婉婉，这刘府的请柬可是你悄悄派人送过去的？是的，父亲。哎，婉婉，你这是要气死我们呢！平日里你做事从未出过任何纰漏，为何你今日却……你看看你，把你爹给气成什么样了？今日之事你也是瞧见了，这柳家的小姐，你日后见了呀，多远着些，莫要再同那柳家人有所联系。穆夫人意有所指，神色也多了一丝复杂。不过爱女心切，又担心自己夫君再次生气，仓促责备了几句后，便让其退下了。你就知道护着她，这丫头如今敢做出这种事，都是你给惯的。得，穆夫人理亏也没说话，知道老爷在气头上呢，便将目光看向了自己儿子。爹，妹妹心思单纯又念旧，不明白刘府的事，不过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如何断了她的念想。妹妹之所以给刘府请柬，心里定是还挂记着那个人，只不过这件事已经过去，是该好好考虑今后了。刘二说的是，就是不知刘二可有合适的人。爹，这金科状元就不错，孩儿与他有几分交情，之前有几次夸赞过妹妹，想来定是与妹妹有情。倘若真的如此，倒是妹妹的福分了。金科状元，太傅之子，又是三皇子的表弟，如此身份，这是我们穆家高攀了呀！刘二，你这话当真？穆长流点点头，郑重地将此事缓缓道来。很快，屋子里便传来了一道道爽朗的笑声，气氛很是舒适。主子，您让我查柳姑娘的事已经有消息了。说罢，武阳从胸口拿出了一封信，恭敬地递了上去。萧文景拿过信，打开浏览，当看到上面的内容后，复杂的神色多了一丝凝重。从小就备受欺凌，1年前还差点被刘家人卖给人当续弦，好在天无绝人之路，后来被一位道士收为了徒弟。只是让人感到诡异的是，那个道观并不知道那个道士究竟是何来历，也更不曾瞧见那丫头都学会了些什么。只是那个道士似乎收了2个弟子，可在那一日之后，人都消失不见了。是什么原因，竟能让那丫头好似换了一个人？那个道长又是何人？眸光微动，萧文景抬眸看向武阳。那刘家人可在大牢？这信上说，当初刘家人冒充那丫头的身份进了京，想必那刘家人应该知道什么。回王爷，那刘家人昨日已经暴毙。怎么回事？人被关在大牢，怎么可能会死？难不成有人想杀人灭口？主子，那刘家人冒充柳家千金，送进大牢前被柳家人痛打了一顿，那些人又没银子请大夫，伤势加重，这才死在了昨夜。难道这是巧合？萧文景收起了思绪，看向武阳。此事莫让那丫头知道。还有，准备些厚礼，本王明日要去一趟刘府。啊！武阳惊诧，可随后想到什么，便又恢复平静，退下办事。这边，柳清月从穆家出来，也没有急着回将军府，怀揣着5000两银票，在牙行买了8个人，带回酒楼去训话，直到夕阳西下，这才回了刘府。祖母，这账目一事可查清了？2天了，只要按照我说的，定已经查出眉目了。得，柳清月这话让老夫人刚刚平静下来的情绪又再次凝重了起来。这吴氏私吞我柳家财产，弄虚作假，又害我流落在外，此事定不能轻饶。丫头啊，你流落在外这件事还未查到与吴氏有关，或许这件事和他没关系呢。正所谓家丑不可外扬，老夫人不想让自己家里真的发生这件事，否则便会成为整个京城的笑话。祖母，现在没有不代表过去没有，你要相信一个人的贪欲，有些时候那是极其可怕的。丫头啊，祖母知道你是一个爱憎分明的，这件事倘若真是那吴氏所为，他的去留便由你处置吧。夜如期而至，漆黑的令人生恐。3月的微风本该凉爽，可今日却带着些许燥热。柳清月招式练习完毕，抬眸看向夜空，这天要变了。转身进屋，不过片刻的时间，便狂风乍起，惊雷闪现。很快，天上便下起了磅礴大雨。雨夜中，闪电之下，数个头戴蓑笠的黑衣人突然现身，他们手持大刀，朝着一处而去。贱人，我要让你带着羞辱而死，死后也要成为全京城的笑话。刘府北院，柳清月躺在床上，
刚刚闭上眼眸，又立刻睁开了双眼。有人！柳青月起身，穿好衣服，拿起长剑，一个闪身，人便没了影。院子里10多个黑衣人不知从何而来，他们个个手持寒刀，缓缓朝着屋子逼近。不远处，一个人影站在暗处，他眸光凌厉，周身散发着怒火，可正要上前，忽然一道声音从身后响了起来：“大哥且慢！”是自己妹妹。柳青风大惊：“切莫打草惊蛇，这些人交给我了，你回去吧。”不行，大哥要保护好你。那些人我要留着，不然怎么对付那背后之人？眼瞧着那些人即将推门而入，柳青月快速留下一句：“你莫要过来，不然不告诉你穆婉婉给我说了什么。”话落，柳青月便迅速离开。婉婉有话跟我说，婉婉会跟我说什么？一时间，柳青风的心像是被勾了起来，很想知道婉婉会跟他说什么。算了，妹妹有本事，那些人定不是她的对手，只管看着就行。那边，黑影逐渐走进屋子，不多久，屋子里便传来些许动静，不过很快的又归于了平静。这么快就解决了？柳青风都震惊了，心里还是有些担心，他赶紧冲向屋子，入眼便看到了满地的黑衣人，许是被废，全都趴在地上一动不动。妹妹，你没事吧？柳青月摆了摆手，表示自个儿没事儿，随后便将目光放在了眼前的黑衣人身上。说，你们受何人指使，来干什么？这黑衣人互相看了看，无人作答。受何人指使，来干什么？小姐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惊扰了您。我们只是拿钱办事，与您无冤无仇，还请您高抬贵手，饶了我们吧。本小姐耐心有限，要是说不明白，本小姐不介意帮你们醒醒记忆。灰姑娘是个婆子，她给了我们1000两，让我们让……许是有什么难以启齿的话，黑衣人直接顿住了，神色还变得小心翼翼。说，什么婆子？是要你们干什么？灰小姐，那人让我们毁了你的清白，再杀了你。什么？该死！究竟是什么人心思这般恶毒？大哥，你且回去。这件事我知道是何人所为，剩下的交给我了。那个吴氏还真是找死，居然想毁了我的清白，再送我上路，还真是恶毒。如此煞费苦心，我又怎么能无动于衷呢？不过这件事情如何报复回去，他不想让自家兄长知道，毕竟这些手段可并不光彩。妹妹，你快说说这是何人所为？大哥就是拼了这命都要让那个人付出代价。大哥，你回去吧，这人究竟是谁，明日你就知道了。敢招惹我，那他一定是死到临头了。柳青月一再坚持，柳青风即便想要留下来，也只能离开。时间流逝，东边的天际泛起了白光，黑夜消失，天色逐渐明亮了起来。小姐，南院出事了！南院出事？出了何事？奴婢只听说府中进了人，其他的并不清楚。府中进了外人，这可是大事。幸好那外人没有进到北院来。有这种事？走，跟本小姐过去瞧瞧。柳青月还未走进院子，身后便传来一道声音：“妹妹！”大哥，走。妹妹，这件事是吴氏干的。如你所见，有人狗急跳墙，想要杀人灭口，独享荣华富贵。真的是吴氏？看了一眼自家大哥，柳青月也没有多话，抬脚往前走。对于亲人的背刺，大哥或许一时有些难以接受。或许在他的印象中，二房的人即便是不好，也只是语言方面。二婶，真是可笑，一直以为他们嫌弃妹妹的身份，这才处处针对我妹妹。原来我们大房待他们不薄，没想到他居然蛇蝎心肠，背地里找杀手。他怎么敢？此刻吴氏趴在地上，身子颤抖不已，神色既痛苦又恍惚，好似受了什么极大的刺激。而令人意外的是，那脸上的红疹竟是已经消失了。哎呀，丫头，你怎么来了？这里不是你该来的。月儿，你且出去，有什么事等我跟你祖母处理好这里的事情再说。然而两人的声音才落下，处于恍惚中的吴氏突然露出了凶狠的表情，好像突然之间便有了力气，朝着柳青月扑了过来。贱人，都是你！
根好气力，再锻炼几日，一脚便能断骨。这丫头是真的狠，不过对于吴氏敢找刺客，今日这份罪便是他应得的。祖母娘，吴氏不守妇道，私通外男，理应处死。他知道祖母是担心家族名声，或许会从轻处罚，可这件事吴氏必须死。吴氏就是个毒妇，放过他还会继续作恶，我绝不允许吴氏伤害我妹妹。贱人，是你，一定是你干的！我要杀了你！吴氏趴在那儿，整个人好像受了什么刺激，面容扭曲，眼睛像是淬了毒，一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柳清月。死到临头还想往我身上泼脏水，吴氏，你除了这点能耐还有什么本事啊？对了，你这勾人的本事倒也不错，这么多，这一晚上没少累着吧？贱人，是你，就是你！你蛇蝎心肠，心思恶毒，府中的人都被你给蒙蔽了，你这是回来报仇来了！贱人，我只恨当初没有将你给杀了！贱人，那你还真是可惜了，没将我弄死，我这不回来找你报仇来了。只是你请的杀手不怎么样，要是再花点银子，或许就成功了呢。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，我就该那个时候将你弄死的。要不是那个时候心软，今日你又怎么可能会有报复我的机会？这些没有用的废物，收了我的银子，竟然敢对我放肆！我要杀了你！此时此刻，吴氏就好似一个疯子一般，嘴里反复念叨着要杀了柳清月。丫头啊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祖母，吴氏当年利欲熏心，贪念作祟，想要皇家婚约，这才将我弄丢。不过这10日因为我的针对，吴氏狗急跳墙，花重金请杀手妄想毁我清白。这不，他自己饥渴难耐，先用上。你，吴氏，你竟敢找杀手？你怎么敢？老夫人是真的怒了，她怎么也没想到吴氏居然敢这么做，简直是丧心病狂，不配为人。祖母，您莫要为了这个毒妇气坏了身子，您日后可是要见证我们柳家荣耀的。这个毒妇不值得您生气。哎，柳家出了这等事，又如何在世家中抬起头来呀？祖母，不破不立，柳家的荣耀绝对不是二房能够担得起的。分家迫在眉睫，二房的事二房自己担着，我们大房没有这个义务。哎，吴氏败坏门风，心思不正，处以家罚。娘！说着就要立刻冲向柳清月，谁知这时候却有人拦在了他面前。大哥，你不要叫我大哥，你不配当我柳清风的妹妹。曾经他还觉得柳如烟知书达理，是个懂事的姑娘，可是现在看来，哎，眼瞎呀。大哥，我是你妹妹啊，曾经你……别叫我大哥，否则我会忍不住动手打你。听到自己大哥这话，柳清月忍不住笑出声来。原来他大哥这样的腹黑啊！祖母，你定要为我娘讨回公道啊！这件事一定是这个贱人做的，我娘她是冤枉的。这件事有蹊跷，娘生病在院子里，怎么可能勾引外男？这定是柳清月那个贱人做的，一定是。你说你娘今日这下场是我搞的鬼，那你拿出人证物证出来，否则便是信口雌黄，污蔑将军府嫡女，必须受到严惩。整个府邸，谁人不知你处处针对我们二房？前些10日又是逼迫我娘交出管家权，后又给我们下药毁容，再之后又命人传播流言。这一桩桩一件件，不是你又会是何人？祖母，这件事定与这奸人脱不了干系，请您立刻命人严查此事，还我娘一个公道。柳如烟，既然你说这件事情是我做的，那么我们两个打个赌好了，要是这件事情是我所为，那我任由你们二房处置。月儿，倘若是你娘所为，且10年前将我故意弄丢，持续作恶，你便是污蔑将军府嫡女，那便承受家法，赶出将军府。你可愿跟我打这个赌？好，我赌，口说无凭，立字为证。这个贱人有祖母护着，必须立下契约。哦，柳如烟难得一次聪明，得到了柳清月赞赏的目光。很快，柳清风便拿来纸笔写下契约，二人快速按下手印，契约生效。既然是查这件事，那便将院子及所有可能涉及到的人全都带来。哦，对了，既然是查清事情真相，那便将其他主子都请来，以免有人不服。柳清月的话，柳清风听出了关键，他也没有请示祖母，
应下柳清月的话，随后便匆匆出门下达命令：老喽，是时候啊，看看孙辈们的能力喽。说吧，你们是何人？又为何出现在吴氏的屋子？柳清月直白的话像是赤裸裸的羞辱，又将吴氏的耻辱给揭露了一遍。这个贱人该死！这算什么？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回小姐，我们是屋子里的那个妇人找来的，她给了我们1000两银票，让我们将她伺候好。这模样，谁能看出是那杀人不眨眼的杀手？昨夜走后，这些人究竟经历了什么？那男人的声音可不小，正好院子里的其他人全都听得清清楚楚。胡说！谁要污蔑我娘？是与不是，你且等着。你娘与他们无冤无仇，人家又何必污蔑你娘？柳清月倒是没理会柳如烟这儿，继续审问着。那吴氏身居后宅，怎么可能与你们有所联系？说，你们是受何人指使？为何闯入我刘府？小姐饶命啊！我们所说句句属实，是那个婆子让我们来的，银票也是她给我们的。男子说着，便将手指向了吴氏身边伺候的嬷嬷。啊，奴婢没有啊，奴婢没有啊，小姐，小姐。柳清月眼眸微冷，抬脚踹向那婆子。哎呦！那婆子吃痛，惨叫一声，身子一倾，然后直直朝后面摔去。那丫头好生厉害呀，一脚就能将人的骨头给踢断了。三小姐，哎呀，三小姐，你可要救救老奴啊！柳清月，你这是屈打成招！你可听到本小姐逼问他了？刚才好似并未听到那个贱人说什么。柳清月缓缓走向了赵嬷嬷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什么你？赶紧说说这是怎么一回事吧。哦，对了，最好还知道什么事。如实说来，本小姐耐心有限，不然下次我要换你们家人来替。什么？二小姐怎么会知道我有家人的？唉，事到如今，夫人的清白被毁，不管怎么样都不会有好下场了。这个二小姐可是个不好惹的主啊！从她回日那日起，夫人便已经输了。随着心底的最后一道防线崩塌，赵嬷嬷就好似一个提线木偶一般，缓缓地开口：“是，那些人都是我找来的。”赵嬷嬷，柳清月冷眼瞥了一眼柳如烟，随后转头催促那婆子。将你知道的都说出来。可都说完了，要是等会儿从别人口中说出旁的事来，本小姐不介意让你们全家团聚。最终，在柳清月的震慑下，赵嬷嬷没有选择的权利，一五一十的将这些年二夫人的所作所为全都说了出来。这些事中也包括10年前一事，也包括账目作假一事，更包括二房后院一些不为人知的阿杂事。根据事情的严重性，柳清月一一做了处罚，或将人发卖，或是杖毙。一通处理下来，只剩下了吴氏了。而就在这时，柳二爷匆匆地回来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贱人，你是不是又欺负你妹妹了？你个不孝子，给我跪下！娘，你难道没看到这个贱人又在欺负嫣儿吗？嫣儿也是您的孙女，您怎么不护着她呀？没错，在这一刻，柳二爷对老夫人是有怨气的。从为孙女，为何自从那个贱人回府，一切都变了？二爷，你不问青红皂白便说我们欺负你女儿，请问你哪只眼睛看到我们欺负她了？柳清月，要不是你欺负嫣儿，她怎么一个人跪在地上痛哭？你女儿怎么哭，你自己没长嘴巴问吗？怎么，柳二爷这办事作风倒真是奇特，看到什么便是什么，都不用过问的。你这样做事，陛下知道吗？嫣儿，你且说说是怎么一回事？是不是这个贱人欺负你了？爹，是女儿的错，跟姐姐没有关系。哎呦喂，听听听听，柳如烟说出口的话，连空气都被染成了小白花味了。柳如烟，有什么话且先留着，等你们父女离开将军府再慢慢说。这里啊，就不欢迎你们了。啊？你这话是何意？吴氏不守妇道，与人私通，且心思恶毒，犯下诸多滔天大罪，于理难容。柳二爷心胸狭隘，与后宅管教不严，多次顶撞老夫人。即日起，逐出将军府，自立门户。
怎么可能？无视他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这些都是证词。要不是考虑到我们刘府的声誉，早把那个毒妇送进官府去了。娘，这件事跟儿子没关系呀，都是无视那个贱人，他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您别把儿子逐出去呀！开玩笑，利益当前，刘二爷果断放弃了无视，见风使舵的自私本性瞬间暴露无遗。为娘并未将你赶出府，娘只不过是要让你分家而已。这个将军府是大房的，你们二房必须搬出去住。娘，我们不能搬出去啊！搬出去以后谁来孝敬您啊？二叔莫要担心，祖母有我们照顾，没有你们二房的人气她，祖母倒也乐得清静。我绝不能搬出去，我要是搬出去了，且不说没有帮身的银子，就是同僚们也不会再顾及其他，给我使绊子。柳二爷瞧不起我这个侄女，又赖在我们将军府，是贪图我们将军府的财产吧？你资质平庸又无建树，靠我爹的威名来撑起你那可怜的自尊心。你要是个出息的，或许还嫌我们不够有本事呢。放肆！要不是你，我们刘府怎么可能家债不宁？自从你回来，这府中就没有一日安宁过。是吗？突然的一道男声闯入，众人回头看去，顿时一惊，是景王。这个家伙真是妖孽，好似又变好看了。见过景王。都起来吧。王爷怎么来了？可是有事？哎呦，这丫头怎么说话的呀？王爷请坐。景王朝着老夫人微微点头，随后看了一眼柳青月，这才坐上了主位。今日本王到访，有事寻老夫人，却不想瞧见贵府有事，可是发生了什么？王爷，您可要为臣女做主啊！臣女和父亲不知道做错了什么，姐姐她要将我们赶出府。随着柳如烟的声音落下，一旁的柳二爷也赶紧开口诉苦，将柳青月说成了一个嚣张跋扈的主儿，还将自己说得卑微可怜。柳红萍，你可知你在跟谁说话？萧文景带着压迫感的目光从父女俩身上挪开，落在柳青月的身上，问道：他们说的当真？看到景王询问柳青月了，柳如烟心下一喜，王爷这是要为他们做主了。果然，王爷喜欢的是我这种大家闺秀。今日之事都是我娘所为，将我们赶出府这件事怎么都说不过去。无事犯下不可饶恕之罪，二房受到牵连，理应出府自立门户，并非赶出府。妄想糊弄本王，好大的狗胆啊！来人，拖出去，杖刑伺候。景王的声音刚刚落下，便立刻有侍卫上前，一左一右架住柳如烟和柳二爷，往外面拖去。王爷饶命啊！微臣说的是事实啊！只是惊慌的声音在离开院子后就立刻消失在了空中，众人惶恐，当即大气都不敢喘一声了，甚至有人连头都不敢抬起来，生怕被牵连。你来我们刘府，可别让人家无事的事传出去。月儿，不得无礼，怎么跟王爷说话呢？无妨，本王就喜他这直爽的性子。这景王刚才的话，这是仲仪月儿。仲仪月儿，这个家伙是故意的。见对方瞪自己，萧文景也不恼，冷淡幽深的眸子闪过了一抹笑意，目光看向武阳。武阳当即会意，立刻让人将东西抬了进来，3个大箱子，2个托盘。待侍卫将箱子放好，当着众人的面直接将其一一打开。景王这一出，这是向我展示了什么叫财大气粗啊！什么夜明珠、玉如意、翡翠等皇家才能拥有的东西，这箱子里面都是。看他这样，这是准备送给我们的？王爷，您这是……若是没有内务府的人，这些东西便不是聘礼。那既然不是聘礼，景王这是何意啊？柳姑娘性子随和，又得本王母妃喜欢，区区一些俗物，也不知柳二小姐可喜欢。多谢王爷，您送的这些东西太贵重了，小女怕是承受不起呀。柳夫人谦虚了，这些东西，柳小姐受得起。说完，萧文景又将目光看向柳青月。确定了，这家伙想用东西收买我。不过他送的东西倒是挺符合我心意的。只见这是一柄玄铁寒剑，剑柄处镶嵌着一枚红色宝石，
这剑配得上我的凌厉之气。那是清玄剑的玄剑，与景王手中的星剑是一对儿。当初景王立功，陛下赏赐给景王的佩剑，这剑亦代表了身份，犹如玉牌，独一无二。多谢王爷厚爱，臣女便收下了。哎呦，这个丫头这般无礼，真是吓死我们了。这丫头这么爱财，居然对我送的皇家之物无动于衷，倒是个古怪的。东西送到，且今日刘府生了事端，他便不宜久留。萧文景起身离开，不过在走到柳清月身侧的时候，微微停顿了下来。月儿，本王等你的回复。这家伙今日过了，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个？柳清月没说话，静静地看着某人高大的背影渐渐消失在眼前。祖母，这时辰也不早了，我们还是赶紧将吴氏的事处理好。王爷刚走，必定有人会来询问，这敲打下人的事便有劳祖母了。等到所有事情都处理结束，天色也已经黑沉了下来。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事找我？除了那日宫宴，你可与景王见过面？没有啊。怎么了？可是外面有什么传言？景王中毒一事自然不能泄露。果然，柳清月的表现，柳清风没看出异样来。今日景王送你那柄剑，你可知是什么剑？又有何来意？有什么来历啊？难不成是先太后的佩剑？你的剑是女剑，叫玄剑，还有一柄男剑叫清剑。这清玄剑是陛下赏赐给景王的，只有朝中3品以上的大臣知晓此事。这剑宛如玉佩，代表着主人的身份。柳清风说完，看向了自家妹妹，妹妹聪慧，也定然明白他是何意思。景王虽是性子冷漠，但为人却很正直。倘若他真的心悦自己这妹妹，倒也算是一个良配了。只是他们刘府如今这地位，原来这家伙是来加把油的，生怕我不答应，赶紧拿东西来证明自己的身份及真心，真是难为他了。对于他大哥的意思，柳清月明白，他们刘府地位低微，景王的意思与圣上的意思相左，难免会波及自己。大哥，你说的我懂，我知道怎么处理。不过这把剑的事，不可告诉娘和祖母，免得他们为其担心。这使臣即将进京，他的目标也即将实现，再不然他还有医馆这张王牌，只要他微微设计，便能到人前。妹妹的本事似乎比我这个大哥强。压在心底的这件事情解决了，便是另外一件事了。妹妹，昨夜你说，你说的事可还记得？果然，我这个大哥还惦记着。对于感情这事儿啊，我大哥有点不争气，考虑的太多，从而显得有些懦弱。柳清月心思一转，也没像那日那样说话。啊，大哥，穆婉婉说，只要是你送的，任何东西她都喜欢。今儿可真是忙碌啊，居然真的早犯困了。行了，大哥，我瞧着那穆婉婉是个知书达理的，爹当初这眼光是真的好，你只管努力，其他的都交给天意啊。柳清月说完，便伸了个懒腰，走进了屋子。只管努力，其他的交给天意。婉婉真的有那样说？片刻愣神，柳清风收回目光，抬眸看了一眼夜空，起身离开。柳清月站在屋子里，安静的屋子可以清楚地感受到外面的动静。桌上还放着那柄玄剑，柳清月静静地看着，缓缓伸出手，触摸着上面的图文，眸光深邃。片刻，柳清月拿起那剑，离开了屋子。月光洒落今年雨水花艳，这么晚过来，可是有事？原本萧文景是想喊出月儿这个称呼的，可是瞧见柳清月手中的剑，眸光幽暗了起来。这丫头莫不是知道了剑的来历，是来还剑的？这件叫玄剑，你送我这件是何意思？本王有说过，愿娶你一人，这件天地间仅此一把，送你正好合适。难道是我多虑了？这家伙不是逼婚，我能够接受萧文景对我的心意，可我接受不了某种手段。我希望我们之间是慢慢靠近，而并非某种东西捆绑。赐婚是意外，也是一种策略，于我而言有利有弊。不过我不想没有感情的婚姻，哪怕我从未谈过恋爱，我也希望是从感情开始。压下复杂的心思，
柳清月严肃地看向萧文景，再次询问：“你知道，我的身份尚且不能当正妻，而我绝不可能做妾，也更不可能允许你和你父皇之间因为此事争执。你又当如何？”这丫头身上有着将门傲骨，心思敏锐，集天下女子所不及的胆量、才华于一身。此等惊艳的女子，这斟酌的事便也是不同。她来当我的王妃，有何不妥？既是丫头顾虑，本王定然不会让刘府受到任何牵连。你大哥柳清风文武双全，是个有本事的，只要父皇给他机会，他又岂能脚踏那狭窄之地？我大哥再怎么升官，那也需要不少时日。可你的婚事……柳清月很想说，萧文景的婚事等不起。本王的婚事，本王能够做主，从前世，今后亦是。萧文景说得笃定，同时周身也散发着不容置疑的威严。若非我的坚持，不到弱冠10年便已娶妻，为何却等到今日迟迟没有成婚？见惯了后宫的争斗，也见识到了女子伪善的一面。对于那些面若桃花心如蛇蝎的女子，从来都是冷眼相待，甚至有些厌恶的。曾经以为这辈子或许不会娶妻，但谁又能够想到，我遇见了这丫头。他起身走向柳清月，目光俯视而下。本王许你一人，你可答应？这是萧文景第2次询问柳清月。我们不过才见过几次面，便对我许下这承诺，是真的情事，还是那抹好感，亦或是兴趣？我承认，这家伙我是有点好感的，为人正直，又不屑使用阴暗手段，对我这个身份低微的女子另眼相待，这放在皇权世家，已经是很难得了。或许可以信上一信，给彼此一个机会。王爷是君子，君子一诺，那便不能悔之。堂堂王爷许下这承诺，我又如何不敢应之？你这是应了。有幸命运安排，要和你一起看花海，有幸这份对白，长路漫漫不曾更改。只要你在，我3生都期待。月儿，萧文景，我先说明白，我应你，是因为觉得你人还不错，我们2人可以试着相处，培养感情。如果我们之间不合适，那这样的关系便只能结束。不可，本王绝不同意。这话不应该对我说，而是应该对你自己说。你要是对我好，你觉得我这个人会放弃你这个靠山？柳清月的话有些惊世骇俗，但同时又有那么几分道理。萧文景懵懵懂懂间，第一次觉得自己的身份还有所用处。很好奇丫头究竟是从何处知道的这些事儿。话到这里，气氛就有些暧昧，同时也伴随着一丝尴尬。2人距离很近，彼此之间都能够很清楚地感受到对方的气息。先前拿给你的账本，你可看了？可知道那些山匪的背后靠山？说完，柳清月神色随意地走到桌子前，给自己倒了杯茶，缓解了一下刚刚的窘迫。刚才差点叫冲动了。这丫头用的茶盏是我的，也没有出声提醒，只道这件事还在调查，不过本王的人有查到，有些人在调查那日的人。说完，再看向柳清月的眼眸中多了一丝担心。丫头独闯山匪寨，绞杀整个山匪寨，又拿走账本，显然是那背后之人察觉到了什么。柳清月一口饮下茶盏中的茶，心情舒畅。这家伙果真会享受，进贡的顶级毛尖，到底是皇家。心下一番吐槽，转身坐回位置，不屑道：那些人要真能找到我，同样的，我也能通过他们找到背后之人。自打端了那土匪窝开始，他就没想过自己能够独善其身，当然他也不怕就是了。黑吃黑，他又不是不懂。丫头能有今日本事，一定吃了不少苦吧？本王不会让你有事。王爷，那使臣何时抵达京城？既然府中已经太平，那么是该着手他当官的事儿了。只要他们不耍花招，约莫2日抵达京城。这大梁人侵犯我大周，本就狼子野心。彼时我想请王爷带我进宫，瞧瞧那些人。好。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答案，便脚下抹油，溜之大吉。那丫头为何想要见大梁使臣？难道仅是瞧瞧而已？第2日一早，京城便流传着一道传言，说柳家2房的夫人吴氏突然暴毙了。这柳二夫人吴氏私作假账，且10年前故意弄丢了柳二小姐。
事情败露，这才被驱逐出府，另立门户。同时也因为事情败露，又被母家抛弃，这才寻了短见，受洗院。老夫人今日的神色也比前2日好了不少，很显然已经走出了阴霾。祖母，这是面膜，是我那个江湖友人新做出来的东西，您用着好啊，记得多给那些夫人们推荐推荐。这屋子里除了他以外，就只有祖母的心腹。柳清月便有意透露自己开脂粉铺子的事儿。什么？丫头啊，你这是要做脂粉生意？哎呦，这丫头手艺了得，说要开一间酒楼，这如今又要做这脂粉铺子，丫头能照看得过来吗？祖母，经营起个铺子又有何难啊？我师父他教过我，我那酒楼再有几日便会开业，彼时孙女带你去瞧瞧。哎呀，我这孙女儿啊，可真是能干。瞧瞧，不声不响的就开了个酒楼，那我这老婆子定是要去瞧上一瞧。看见祖母乐了，柳清月便又顺势将脂粉铺的事儿给说了出来，只为逗她老人家开心。时间一晃，转眼便到了午时。柳清月来到茶楼，如往常习惯坐靠窗的位置，她准备探听一下有关使臣的消息。窗外不远处的一道身影吸引了柳清月的注意。那人的背影好似是他。那抹身影快速和记忆中的人影重合，柳清月眸光骤冷，立刻放下银钱，从窗户上跳了下去。柳清月根据刚才那抹身影行走的踪迹，来到了一处巷子里。然而走到这处巷子，那抹身影早已经不见了踪影。罗山在京城出现，原本以为我要寻找茫茫人海，真是好巧，今日瞧见了那个人的身影。不知道那人究其身份，也不知道那人在京城出现有何意图，但敢来到我的眼皮子底下，定让他付出惨痛代价。相较于茫茫人海，这京城不过巴掌大小，寻找一个人，我有的是办法。柳清月环视了一圈四周，又挨个趴在这几户院墙上查探了一番，实在没有什么异常之后，这才离开。匆匆地回到酒楼，拿来笔墨，顺着记忆中罗山的模样画了几张画像，随后招来赵明，立刻寻找几个机灵点的乞丐守在城门口，帮我寻找这画像上的人，倘若有瞧见，立刻来报。先前赵明流落在京城，自然很熟悉那些乞丐，让他去寻找倒也合适。而此时的赵明早已不同先前那般狼狈，一身墨色长衫，五官周正，儒雅随和，尽显书生之气。听到东家吩咐，赵明郑重点头，随后拿过那几张画像，匆匆前去办事。因为之前他是悄悄出府，柳清月便从后门翻墙进府，但刚刚爬上墙就看到了一个人。大哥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柳清月略显一丝被抓包的窘迫。知道这墙里面有人，只不过还以为是护卫，谁想到会是大哥？大哥不应该是在军营的吗？这丫头为何不走正门？算了，还是要事要紧。大梁使臣进京，我等几个将领得陛下特许，允许进宫参加宫宴。那你在这等我，可是要带我一同进宫？你知道你要进宫？那大梁人挑起战事，并非人善之人，我进宫瞧瞧他们，要是他们敢放肆，我一个小女子说道他们，应该不过分吧？那大梁人的确阴险狡诈，几次偷城都会使用下三滥的手段，要不是他得景王相助，怕是不能平安回来了。时辰不早了，二人也没耽搁，坐上马车直奔皇宫。大周陛下，我大梁愿与大周百年交好，此次战事，我大梁愿意献上国宝，以表赔礼。齐红佑说得诚恳，好似真的是为赔礼道歉而来。说完，还转身命人将第一个箱子打开。箱子打开的瞬间，在场所有人都齐刷刷地将目光看向那箱子。那是何物？黑漆漆的石头也能是国宝？大梁这是打算用这些东西替代真金白银？这是何物？朕瞧着似是一块石头，贤侄说它是国宝，莫不成这石头有什么玄机？此物看着似是一块石头，然并非如此。此名为仙石，乃天地精华凝练而成，历经上万年之久方能现世。之所以能够成为我大梁国宝，除了它的珍贵，更重要的是它的神奇之处。女子说完，让人拿出了火折子，随后将那石头放在火上烤。很快，
那石头竟是冒出了烟，被火烧过的地方闪着红光。这石头居然能够点燃，简直是闻所未闻呐！此物吸收天地之精华，超脱凡物，是上天对我们大梁的馈赠。我大梁又愿与大周交好，区区几枚仙石，我父皇愿意割舍。本小姐还是头一次见到有人将臭虫当个宝的。这丫头难不成识得此物？放肆！你是何人？竟敢羞辱我大梁！你大梁挑起战事，伤我大周将士，本小姐能站着跟你说话已然是很客气了。怎么？难不成你还想用你大梁皇子的身份来使唤本小姐做事？柳清月说完，便朝着高位上的陛下行了一礼，正色开口道：“陛下，臣女无意冒犯，只是某些人欺人太甚，用一个普通玩意儿来招摇撞骗，臣女实在是看不惯他们的嘴里，这才站出来指责，还请陛下恕罪。”可这番话，陛下还尚未表态，大梁的使臣却是气到了：“还敢放肆！你究竟是何人？一而再再而三的羞辱我大梁，你居心何在？难不成你想……大梁使臣见识浅薄，拿一个普通的石头来糊弄我军，又是居心何在？”皇后和大皇子等人心下也皆是一惊，这个野丫头居然有这种气魄，她真的是流落农家的野丫头？你说本皇子拿一个普通东西糊弄你们，听你这口气，莫非你有此物？这个东西是我们偶然间发现，除了我们大梁，世上再无此物。倘若他说没有，那他便是有意污蔑我们；倘若他说有，那他便是私藏宝物，属欺君。陛下，这东西名为煤，是一种能源，可以燃烧。胡说，这明明是仙石。你娘没告诉你什么是教养吗？你当这里是你们大梁的地盘，想撒野就撒野。岂有此理，真是岂有此理，居然敢说我堂堂郡主没有教养。陛下，我大梁带着诚意而来，谁知这女子竟一而再再而三的羞辱我等，要是陛下不给个解释，我等不服。得罪了大梁使臣，我倒要看看他如何收场。倘若陛下真的要治罪妹妹，我又该如何求情？是以示父亲的旧情，还是他的战功？陛下，这煤我们大周就有。此话当真？陛下，我大周地产丰富，这煤自然是有，并且数量不少。比起某些人手中的几枚，自然是显得有些普通了。拿着区区几枚东西，说的比黄金还贵，我倒要看看这些人还怎么装。那要如你所说，你既然知道这个东西，身为臣女，为何不献给陛下？我大周地产丰富，地大物博，不像你们大梁，见到一个东西都能当成宝，自己丢人现眼也就罢了，居然拿出来显摆，以为别人跟你们一样傻。这丫头还真是巧言善辩，胆子不是一般的大。瞧着那大梁的人又要开口，萧文景便沉声说了句：“五皇子还是管好自己的人，这里是我大周，不是你们大梁国。”大梁使臣神色微变，虽有不甘，也只能压下心头的怒火，静静站着。到底是我最中意的皇儿，一句话便让那大梁人安静了下来。不错，有我当年的风范。接着目光又看向柳清月：“柳家丫头，你且说说看，这东西在我大周何处啊？”陛下，我大周的确有这些东西，且这东西用处甚广，还能造福百姓。只不过今日有外人在场，臣女寻个时间如实告知陛下。煤矿这东西虽不太珍贵，可毕竟是燃料，且用处太多，自然不能当着众人的面说出来。然而他的顾虑落在某人的眼中，就是心虚。柳清月，你说这东西都是普通之物，又为何不敢说出？难不成你是在遮掩什么？申世子想说我欺瞒了陛下，就直说无妨，何必说话拐弯抹角？柳清月，你要是真的知道那些石头在何处，又为何不说？显然你是不知，故意欺瞒陛下。我柳清月愿意以命作为赌注，倘若我不能让陛下找到那些石头，愿以死谢罪。他的话可是将柳清风和景王给吓了个不轻。本小姐愿意用命相赌真假，申世子质疑本小姐，只凭一张嘴便污蔑本小姐的清白，这不地道吧？要是谁都能空口白牙污蔑别人，那还要大理寺做什么？想往我身上泼脏水，也不看看我是谁。柳小姐既然说的是真的，又何须拿命来当赌注？小儿不过是一句疑惑的，你又何必如此咄咄逼人？国公爷刚才是睡着了，还是耳朵失了聪啊？申世子刚才信誓旦旦说小女子欺君，污蔑我清白，那石头若非不能当着众人的面说出来，我一小女子又怎么可能被逼拿命来证明清白？国公爷，
你我同是陛下子民，您又贵为贵胄，倘若有人故意污蔑您清白，难不成您会坐视不理？这个丫头真是太狂妄了，竟敢直言羞辱我这个国公爷！陛下，有关梅议事，事后臣女必然送上相关消息及那东西的用途，保证那些东西能够造福百姓。臣女敢以命保证，此事当真。不过臣女被人当众污蔑，颜面有损，还请陛下责罚。说罢，柳清月便直直跪在大殿上。父皇，儿臣觉得柳姑娘说的对，要不是她，我们就要被一些人给欺瞒了。这申世子空口白牙，当众污蔑柳小姐，这若是不罚，日后岂不是有很多人效仿？陛下，都是臣管教无方，这才招惹了柳小姐，臣愿意受罚。一个野丫头公然得罪申国公府，日后定有她好受。即便知道那个什么梅，又能怎么样？国公爷可是老臣，如此，这也算是给景王招了一个敌人。申世子污蔑柳家女，令其蒙受不白之冤，杖责30，禁足1月，以儆效尤。申国公管教不严，罚俸半年。陛下真的处罚国公府了。此事到此为止。五皇子，贵国的宝还是留着自己欣赏吧。这战时赔偿一事，100万两一文不少，敢拿一个平庸东西来糊弄我们大周，真是打得好算盘。殿下莫要动怒，我大梁这次确实带着诚意而来，只是没想到贵国居然也有此物，倒真是巧呢。麒麟龙又看了一眼第2个箱子，继续开口：我们大梁国的国宝还是有珍贵的，这箱子里的宝物，在场的诸位定知道它的价值。说完之后，还亲自打开那个箱子。箱子打开的瞬间，不少人都流露出了惊叹的神色。陛下，这是琉璃制成的菩提树，我父皇特意挑选了9个手艺最好的工匠，花费9日时间费心完成，其寓意和平共处，无论是工艺亦或是寓意，非金银可比。大梁公主，你们这琉璃说破天，它也就是个摆件，属于观赏，将它说成是国宝，看来你们大梁是真的没见过什么是宝物啊。听柳清月这口气，莫不是大周可以做出比我们这更好的琉璃物件？柳清月，还不快给大梁使臣赔礼！三皇子，您这话小女子听不明白了。大梁使臣送的东西本就普通，为何我要朝他们赔礼啊？难道我们该赔礼？柳清月，休要强词夺理，本王可没有那个意思。这三皇子就是个蠢货，让他人智欺灭自己威风，连景王半点都不及。这丫头竟然敢给我扣帽子，该死！既然不是，那殿下还是闭上嘴的好，免得让人误以为您胳膊肘往外拐呢。哎呦，我这妹妹今日怕是要将这大殿给掀了。这丫头真是一点亏都不吃，谁都敢斥责。陛下，臣女虽流落农家，可遇到了一个好师傅。师傅他老人家传授了我一些事，这其中就有制作琉璃。此话一出，震惊四座，不少人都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。这个野丫头会琉璃工艺？她敢说，她定是会。此话当真？陛下，这是七彩琉璃，臣女愿为陛下献上方子。柳清月说的话没有几个人注意到，但是她手中的东西却是引来了全场人的目光。怎么可能？琉璃居然能够做出有色彩的模样！而圣上也差点被突如其来的惊喜给惊得绷不住神色，立刻命人将东西呈上来，仔细端详。是琉璃没错，没想到我们大周有人能够做出有色彩的琉璃摆件。该死，他这是故意让我出丑。丫头啊，没想到你这么有本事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赏赐啊？朕今日要重重的赏你。多谢陛下厚爱，臣女身为将门之女，从小受家父言传，要立志报效家国。臣女不要赏赐，只求陛下给臣女一个入朝为官的机会。轰的一下，柳清月的一番话直接震惊了所有人。难道这就是他要来这里的目的？他的目的就是想当官？柳家丫头，你可知你方才的话有何后果？陛下，臣女知道，这意味着臣女将为大周效力，为陛下排忧解难。柳清月，莫要将这当儿戏。柳清月，莫要将这当儿戏。入朝为官，岂是一女子所能为？我大周从开国到今日，何时有过女子当官之先例？你莫要胡闹！丞相大人此言差矣，凡事都有先例，且我大周祖制并没有明文规定女子不能入朝为官，我怎么就不能入朝当官了？莫非丞相大人对我大周律令不熟悉？
陛下，我大周虽没有明文规定，但怎么能让女子入朝为官？这若是传出去，岂不是嘲笑我大周没人了？这自古为官者都是经过层层考核方能为官，亦或者与我大周有功者才能为官。这柳小姐不过是认出了几样物件而已，居然敢恃宠而骄，陛下还请您明鉴。丞相大人，陛下是明君，你怎么能有你那腐朽的思想劝慰陛下？陛下，您是明君，招贤纳士，励精图治，让我大周繁荣昌盛，国泰民安。臣女知道，像您这样的天子，一定注重才能，而非在意那枝梢末节的事。想要成功，不拍一顿马屁怎么行啊？陛下，丞相方才说话有偏见，臣女不服。大梁使臣妄想用廉价的东西来代替100万两赔款，整个大殿无一人阻拦。臣女虽是女子，却容不得任何人对我大周造次。往大了说，大梁使臣根本没将我大周放在眼里，用几个破烂玩意儿来混淆视听。臣女之举是捍卫我大周国威，而臣女不仅只识别出那破烂东西，更要为陛下献上梅和琉璃的方子。这2个方子在手，既可以为天下百姓带来之福，减少寒冬给百姓带来的灾年，少冻死人，更能让国库丰盈，让我大周更加繁荣。原来这才是他的目的。父皇，儿臣认同柳小姐所说，她今日之功，区区入朝为官而已，有何不可？我朝虽没有先例，那是没有此等胸襟的女子，求父皇恩准。靖王殿下这是被这个丫头迷了心啊，竟敢提议让那丫头入朝为官，真是疯了。既然柳家丫头有这等雄心壮志，朕若是不答应，便是朕的不是了。柳清月听宣，朕封你为兵部司务厅主事，这梅琉璃一事便交于你全权处理，切莫让朕失望。臣多谢陛下圣恩，臣定不负陛下期待。柳清月将臣这个字说得极其洪亮，好似生怕旁人听不见似的。我终于当官了，即便只是9品，只要开了这个头，我有的是机会升迁。说完缓缓起身，眼含笑意，又转身朝着景王抱拳明谢。五皇子，你们送来的国宝还是自己留着吧，倘若要是真没见过什么好东西啊，待本大人做出彩色琉璃出来，一定优先卖给你们大梁，白送怎么可能？能卖给他们已经是看在银子的面子上了。你放肆！那个大梁的郡主气得牙痒痒，但是又被噎得说不出什么话来。在我大周地盘，你们偷奸耍滑，被我逮个正着。怎么，立下的字据这是打算耍赖了？要是个有脸的，立刻将赔偿银奉上，别让本大人动怒。陛下破例让他当了个官，他给陛下催收银子，也算是他的额外答谢了。这丫头倒是个鬼机灵，将陛下的心思抓得稳稳的。贵国的诚意，今日让本王开了眼。正巧，本王这些时日觉得筋骨有些舒展不开，不如再披挂上阵，活动活动筋骨。这景王对他们大梁来说就是个杀神，杀他们万千将士，怎么可能让他再来攻打他们大梁呢？立刻，五皇子终是低下了头，好言相说，拿出了银票。今日是他们出师不利，赔款收入国库，圣上的眼角都露出了笑痕。陛下，大梁瑞世子到了，让他进来吧。公公领命，匆匆退下了。很快，一个年轻的公子出现在众人的视线。然而，柳清月在看到那人的一瞬，眸光骤冷，周身散发出了凌厉的气息。居然是他！是他！刹那间，四目相对，仇恨和惊恐在两人之间弥漫。要不是场合不对，定要宰了这狗东西。究竟是谁救了他？太多不解，又有着太多的难以置信。瑞世子苍忙回神，掩饰掉心下的慌乱，继续抬脚往前走。妹妹，你认识那瑞世子？认识倒算不上，只不过有过一面之缘罢了。瑞世子认识丫头？瑞世子朝圣上行礼，在表达了歉意之后，便坐到了自己位置上。此刻的瑞世子还不知道大梁先前所遭受的羞辱。五皇子看了一眼瑞世子，随后目光在自己妹妹和郡主身上扫过，他忽然站了起来。陛下，我父皇诚心与大周交好，临行前特意嘱托我在贵国为舍妹寻一良婿，从而促成两国友好邦交。既是和亲，倒也不能亏待了两人。
照贤侄来看，朕这4皇子和5皇子迎娶公主可成？陛下，我听说景王殿下尚未娶妻，玲珑听说过不少景王殿下的事情，仰慕许久。倘若能够嫁与他为妃，玲珑定让父皇拿出2座城池当做嫁妆。哎呦，玲珑公主的话让在场的众人神色微微一惊，陪嫁2座城池，这玲珑公主有这么受宠的吗？当然啦，对于大梁公主的话，柳青月没有任何意外，淡漠的眸子静静地看着麒麟龙，最后落在了景王的身上。而看到萧文景那冰冷的神色，他唇角微勾，这家伙对待美人的态度倒是有点帅，要是能直白拒绝，那样才更帅。本王已经有王妃了，玲珑公主就是陪10座城池，本王都不会娶你。而这时一直沉默的皇后此刻心思微转，笑着开了口：陛下，这玲珑公主倒也是个痴情的，这景儿不愿娶，倒不如让她做个侧妃，这相处久了自然是个疼人的。母后，如你所说，那些仰慕大皇兄的女子岂不是都可以进皇兄后宅？二弟，你这话说的就有些不对了。你后宅无人，母后不过是想寻个人伺候你，你不领情也就罢了，为何拿皇兄来说事？景王瞥了一眼大皇子，直接无视。父皇要是允诺，儿臣定会让人走着进来，横着出去。这话是威胁，也是萧文景的态度。二弟，你休要放肆，竟然敢跟父皇！都住口！景王的婚事自有他做主。玲珑公主既然瞧不上朕的4皇子5皇子，那便寻个世家公子嫁了吧。这大梁的5皇子哪里敢认大周陛下的话呀？只能委曲求全，夸赞大周的4皇子和5皇子，只求陛下做主，随意哪位皇子就成。大梁使臣都低了头了，圣上也没有理由再为难，当即便将玲珑公主指给了4皇子。至于郡主，身份自然比不得玲珑公主，便在一众世家中寻了一位世子做良配。至此，和亲仪式便算是结束了。从始至终，柳青月都很淡漠地看着眼前这一切。陛下不止一次在公众场合说过景王的婚事自行做主的话，如此我倒是放心了。天色已经暗沉，宫宴也到了该结束的时候了。在一曲曲调欢快的歌舞中，宫宴结束了。刚刚走出门口，柳青月正要说什么，却听到他大哥说话的声音：妹妹，你知不知道你今日的举动太危险了？大哥，这又不是上阵杀敌，有什么危险呢？况且我是什么人啊，会做没把握之事？妹妹，你进宫仪式冲着那大梁使臣来的，还有那个瑞世子又是怎么一回事？妹妹做事还真是周密，连我这个大哥都瞒着，难不成那大梁人什么时候得罪过妹妹？还有那个瑞世子，我都要弄明白。突然一个公公走了过来：六小姐请留步，陛下有请。武阳，你去御书房门口候着，倘若有事立刻来报。武阳领命，匆匆离去。御书房，柳青月，你可知你今日之举有些放肆？陛下息怒，小妹她今日言语虽有放肆，可她也是无奈之举。陛下，臣这般放肆，除了护着我大周威严的决心，自然也有陛下的默认支持。要是陛下您不支持，臣怎么敢放肆？妹妹这时又开始了。这丫头当真敢说，难道不怕治她个罪？敢揣测圣心，又敢说出来，放眼这天下有谁？不对，那个老二不就是如此吗？想到此，圣上看向柳青月的神色多了几分打量。你为何想要入朝当官呢？陛下，臣入朝为官，有公心，还有私心。哦，柳青月这话令圣上有些意外。第一次有人将自己的私心说了出来，这丫头倒真是个与众不同的。柳青月，你好大的胆，入朝为官居然夹带私心。陛下，家父从小教我为人耿直，臣不敢欺君，只是说了别人不敢说的话罢了。臣为大周是真，为我柳家也是真，臣自然不敢欺瞒陛下，还请陛下明察。你这丫头，柳家倒是生了一个好女儿啊！果然是伴君如伴虎，这两父子多变的性子如出一辙，真是古怪。当然啦，心下吐槽归吐槽，面上还是得说感激的话。柳青月谢过圣上，然后便同自己大哥站了起来。
圣上收敛神色，这才问起了刚刚那2个方子的事儿。柳青月简单的解释了一番之后，自己口述，大哥执笔，将2个方子事无巨细的全都说了出来。约莫1炷香的时间，柳青月将2个方子说了清清楚楚，包括原料、火候、做工以及售卖，事无巨细，没有任何藏私。丫头，你说的这些可都当真？那煤炭真的可以让百姓寒冬取暖，免受冻灾？琉璃卖到2国，可以丰盈国库，这一点他信。只是煤炭能够免除冻灾，这就有点惊奇了。柳青月早已摸透了圣上的脾性了，他笑着拍着胸脯保证，只说等东西做好之后给他瞧瞧，这才让圣上放心了下来。带着丰厚的赏赐，2人离开了皇宫。路上，柳清风一反常态，安静了下来。妹妹强得可怕，似乎没有什么能够难倒她。我这个大哥反倒是该好好努力了。我是男子，柳家理应由我来撑。柳青月也注意到了自家大哥反常的模样，当然了，也猜到了他些许心思。不过他没说话。今后还会有更多类似今日的事情发生，他要学会奇怪。皇宫门口，萧文景看着融入夜色的马车，那双晦暗不明的眸子依旧看着前方。丫头怎么会认识那个瑞世子？大哥，我实在咽不下这口气，不如我们派人杀了那个贱人。要不是他坏事，今日我们怎么可能受到奇耻大辱？公主说的是，那个贱人留着只会坏我们的事，他必须得死。几次3番羞辱我们大梁，真当我们大梁是好欺负的？五皇子齐红佑神色微眯，看向身侧瑞世子，征询他的意见。世子，如您所见，此事当如何最为妥当？陛下，那贱人的确该死，不过此时不宜动手。不过那2人性子跋扈，目中无人，近日又得罪不少权贵，若是能借助他人之手将那贱人除掉，那必然是一件再好不过的事。当然，死之前必须要问出飞云令的下落。大哥，如果那个贱人一日不死，要是影响到我们的计划，又当如何呢？那个贱人今日就是冲着我们大梁国来的，这和亲一事已然受阻，我们还可以想办法挽回，但之后的事定不能出现差池。我要让那个贱人立刻去死。那个贱人固然该死，只是影响我们的计划，他还没那个能耐。这次我们做足了准备，明日正好将今日受到的屈辱全部找回来。本世子倒不相信，她一个女子能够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无所不能。世子所言极是，这大周今日羞辱我大梁，明日便要将这羞辱找回来。差点都被那个野丫头混淆视听了，果然是瑞世子，连父皇都称赞他沉稳。有关接下来的安排，众人简单商议过后便都散了。瑞世子回到院子，目光环视一圈，低沉着声音开口喊了句：“来人！”主子，属下在。查，本世子想知道那个柳清月的所有消息。那日之后究竟发生了什么？那贱人明明是一个农女，竟摇身一变成了官家千金。我要知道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将军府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认识瑞世子？认识。柳清月只觉得自己声音才刚落下，某人视线就冷了下来。你怎么会认识他？这话带着质问，也带着某种酸溜溜的口吻，更是带着某种不解。那个瑞世子身子孱弱，常年待在大梁，这丫头怎么会认识那个人？难不成丫头去过大梁？否则今日宫宴一事又该怎么说？之前在一处山林间有过一面之缘，只不过我并不知道他的身份。那个人也并非好人。一面之缘？那个瑞世子来我大周？就因为柳清月那句并非好人，萧文景的声音恢复常态。切，柳清月没好气地瞥了一眼萧文景，只悠悠回应：那人在我大周乔装出行，欺负我大周子民，只不过我还没来得及收拾，那人便不见了。这话他说的是实话，那人欺负原主，他醒来之后都没有来得及找那人算账，人就不见了。那个瑞世子居然在大周出现，并且欺负大周百姓，难怪那个时候瑞世子看见丫头后，惊诧的神色中闪过戾气。原来如此。只不过对于那瑞世子乔装来大周一事，萧文景的神色依旧冷漠。我相信丫头所说，只是那世子为何乔装来我大周？如此，他又有着怎样的目的？正好你来了，我最近缺几味毒药，你让白神医明日给我送来。那人在大周，我是不能将人给杀了，但我可以给他下毒，只要人不死在大周，尽管折磨，
柳清月的话让正在思索中的萧文景微愣，眼神有些不解。不过柳清月倒是没给萧文景开口询问的机会，直接下了逐客令。王爷，这夜已经很深了，你还是快回去吧，我要休息了。萧文景眸光微动，从袖子里拿出一支珠钗放在桌子上，只留下2个字：拿着。说完人便起身离开了。柳清月走向桌子，拿起玉钗，许是玉料的关系，这玉钗拿在手中冰凉透彻，通体银白。这是上好的白玉，这家伙倒是有心了，居然还会给我送东西。看他刚才的模样，这是祝贺我今日当官了。屋外，萧文景站在不远处，看见屋子里暗了下来，这才转身离去。翌日，阳光正好，金光洒下，生机盎然。祖母、娘、大哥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月儿，今日是你第1天当值，这身边的同僚定然与你不熟，你可要收敛些性子，莫要得罪了他们呢。是啊，丫头啊，你娘说的没错，这是为陛下办差，不比旁的事儿，你可要懂得收敛脾性，更是要懂得收敛锋芒啊。那些官场上的弯弯绕绕，虽然他也不太懂，但是也知道脾性太直，做事高调，最是易惹来祸患。我像是那么不省心的人吗？知道祖母和娘的顾虑，也知道官场上那些弯弯绕绕，不过我有我的原则，可以不招惹旁人，但旁人若来招惹我，那这件事便不能善了。不过此刻他也不能说，只装作一个乖乖女的模样，笑着点头。知道了，祖母、娘，我要去入职了，你们回去歇着吧。柳清月说完便要抬脚离开，而一直没有说话的柳清风这个时候也赶紧开口，要同柳清月一同出府。看着2人一同离去的身影，老夫人担心的眼神里暗藏着无人知晓的激动。太好了，那个方丈的话似乎开始灵验了，看来我们刘府的荣耀落在丫头的肩上了。月儿，昨日你得罪了丞相、国公府，那2人定咽不下这口气，你今日当值怕是不能太平了。昨日的事历历在目，月儿本事太强，可那些人位高权重，且又从未受到过这等羞辱，妹妹今后的日子怕是有些麻烦了。更何况那丞相还是国舅，是皇后的亲大哥，那些人又怎么可能咽得下这口气？大哥，与其担心我，你还是多担心你自己吧。那些人我还不放在眼里，这段时间你也要小心为妙，切莫让人抓到了什么把柄。刘府就我们2人在朝为官，要是从我这里找不到破绽，难免不会将主意打在大哥的身上。妹妹居然连这都能想到，光顾着担心妹妹了，却忽略了我身边的危险。点到为止。柳清月看着自家大哥意识到这一点了，也没再说什么。6部很大，工部在最北边的院子，柳清月顺着标识从最南边的院子一直往北走。好巧不巧，结果路过一处走廊的时候，正好碰到了正在与同僚闲聊的柳二爷。站住！你是何人？为何出现在6部？这6部乃是朝中重地，就是公主想来这里，那也要求得圣上的手谕方能进入。突然出现一个面生的女子，若不是混进来的，又是如何进来的？大人，我是来工部任职的。女子当官，闻所未闻啊！什么时候陛下准许女子入朝为官了？既是入朝为官，你见到我等为何不行礼？柳二爷最是见不惯柳清月那副目中无人、傲慢无礼的样子，本来心中就有恨，此刻直接摆起了官威。别以为当上了官就可以为所欲为，这官场上多的是尔虞我诈。且不说别的，你区一个9品主事而已，见到我这个5品侍郎，理应行礼。还不快给我们行礼！这初入官场，怎的这么不懂规矩？你是谁家府上女子？难道就没有教导你规矩？规矩？你们可知你们的举动将会给自己带来多大的后果？放肆！你就是这样对待上官的？你信不信本大人可以治你个大不敬的罪？大不敬？好大的口气啊！你们几个阻拦本官给陛下办事，耽误了要事，还妄想给本官扣一个大不敬的帽子，你当你是谁啊？大得过陛下？哼，比官威是吧？
他柳清月还没当官的时候，丞相都不是对手。你休要污蔑本官，本官可没有。没有那就滚开，耽误了本官的差事，你们担待得起吗？柳清月都不屑跟这几人废话，不耐烦的话说完，然后抬脚径直往前走。那2个小官瞧着柳清月这副架势，吓得赶紧躲开，直到柳清月的身影消失，两人才看向柳二爷。柳大人，那个女子究竟是哪家女子？怎的这般放肆？是啊，那女子给陛下办什么差事？瞧那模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她是多大的官呢。被人当众羞辱，柳二爷颜面有损，他不想听到关于柳清月的任何言语了。柳清月到公布的时间正好，除了那些上朝的人，其他人都已经到了。在众人诧异和震惊的神色中，柳清月来到了司务厅。一番询问之后，柳清月便找到了顶头上司员外郎报道：你就是柳清月？是。既是为陛下办差，那便好好做事，莫要招惹麻烦。要是连累了我们司务厅，别怪本官不客气。大人放心，下官从不主动招惹麻烦，但别人没事找事，下官定不轻饶。刚刚开口，可许是想到了什么，员外郎硬生生地咽下了还未来得及开口的话，摆了摆手，示意柳清月退下。我还有正事要忙碌，只要不来招惹我，那便相安无事，否则我不介意踩着这些人的肩膀升迁。流离一事迫在眉睫，柳清月一上任便开始忙活了起来。此刻他并不知道，今日的朝堂上陷入了麻烦。陛下，这元水可是圣水，来自于天地的馈赠，贵国倘若无法收下，那便要履行先前的诺言了。诸位爱卿，有谁能够拿起这元水？五皇子，这东西能够溶解金银，又能让人瞬间毙命，你们根本就是故意刁难，这水怎么可能收得起来？诸位，这水若是收不起来，我们又怎么可能装入瓶子？你们要怪就怪你们自己无能，想不出法子。陛下，倘若无人能够做到，那便履行赌约吧。二哥这平静的神色可是想到了什么法子？要是有法子，还不快说出来，以灭灭这大梁的威风。一瞬间，三皇子的话成功的将落在圣上身上的压力转移到景王的身上。这件事并非本王应下，本王又为何要想着破解之法？二哥，你这话就不对了。这大梁使臣故意刁难你，身为皇子，不替父皇分忧，竟还趁机撇清关系。你莫不是想看到我大周被人羞辱才安心？大周要是觉得失了颜面，本王随时可以披挂上阵。父皇，儿臣倒是有一人推荐，或许那个人会有解法。那人是谁？皇儿速速说来。陛下，不若您传柳清月来试试，他见多识广，或许有法子。来人，传柳清月。听到父皇的应允，大皇子荣王低着头的脸上闪过了一抹笑意。今日我倒要看看他还怎么狂妄，要是能让老二失了颜面，这再好不过。景王漆黑如墨的双眸紧紧盯着萧成荣，过了片刻才收回目光。至于他为何没有阻拦父皇的命令，景王自己也不清楚究竟是何原因。许是想知道那丫头究竟识不识得此物，又或许是想瞧瞧那丫头羞辱大梁使臣的放肆，又或许是自己也想见见她。柳清月便在侍卫的带领之下走进大殿。臣拜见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。柳爱卿，你且瞧瞧大梁使臣手中之物，你可有法子将那元水装入瓶中？元水？大梁使臣带来的？微微侧目看了一眼大梁使臣。元水在现代称为汞，也叫水银。刚才没看错，那用东西围起来的水柱便是那汞。好家伙，这大梁国有备而来啊！陛下，臣斗胆问一句，此事可有赌约？柳大人有所不知，这件事你若有法子破解，这大梁使臣不仅拱手送上元水，还会拿出5000匹战马。倘若不能破解，我大周便要拿出100万两银子。陛下，臣愿一试。不过要是臣能够找出法子，为我大周迎来战马，不知陛下可会赏赐臣？这丫头当真是一点亏都不吃，不过看她模样，似乎对此事有些把握。刘清月，你放肆，竟敢向陛下讨要赏赐，莫不是眼里只有利益？就是为陛下排忧解难是我等的荣幸，你竟想挟功讨赏，莫不是恃宠而骄？
这般放肆，若是你想不出法子，又当如何？最后一句话是丞相说出来的，而丞相一出声，那些指责柳清月的声音就忽地变得一致了起来，都是让陛下惩罚的声音。诸位说的没错，解不出来，那便是枉为臣子，理应受罚。话说到一半，还不等众人有所反应，柳清月便立刻转身看向了圣上。陛下，我等皆是臣子，理应为陛下分忧。在场的诸位大臣说的没错，没能替陛下分忧解难，理应受罚。倘若臣能为陛下排忧解难，想出这法子，为我大周争回颜面，陛下赏赐臣，应该算是情理之中吧。竟然借用我们的话来给我们惩罚，当真是生了一张巧嘴。怎么都没想到眼前的人居然会让整个朝堂上的人为之色变。这大梁有意刁难，这满朝文武的表现的确令人失望。这丫头胆大包天，倒也是个敢说敢做的。瞧着她这模样，想来那区区远水不在话下。短暂思定，圣上威严的神色露出了一抹笑意。丫头要是能够想出法子，朕必定重重有赏。当然，你要是解不出，那便一同受罚吧。圣上最后这话是应了刚刚柳清月的话了，将众人全部都拉下了水，接受惩罚。是不是将地上的珠子装入瓶子便是赢？是，只要能将这远水装起来且平安无事，那便算是赢。祁红佑补充了柳清月话里面的漏洞，言语中尽显得意。想将远水平安无事装入瓶子，做梦！这东西最是可怕，只要触碰到，便会令人出现不适，甚至丧命。我们也是偶然间发现，要不是那些触碰过此物的人全都丧命，我们竟不知这世间居然有此等毒，好生厉害。有劳景王帮我寻一张好一点的白马纸。白马纸质地比宣纸要硬，不过它表面光滑，是个不错的工具。而他之所以让萧文景帮忙拿纸，那是因为旁人他信不过，免得动什么手脚。柳大人，你要是不会，莫要逞强，让人拿白马纸，难不成是想写成认输契约？你的戏可真多，不去当戏子真是埋没了人才。放肆！你竟敢！你能不能闭嘴？故意出题刁难我大周，却又出言扰乱。五皇子，你这是何意啊？被人这么质疑，祁红又气得甩袖背过身子，也不再理会柳清月了。检查了白纸没问题，柳清月又让那公公拿点水过来，然后便开始做工具。虽说满朝文武都记恨柳清月，可对他这举动都有所好奇，一个个伸长了脖子看向柳清月，都猜测着他拿那纸做什么。只见柳清月将那纸撕成两半，随后将其微微对折，刚刚做好工具，水便拿了过来。检查无误，柳清月拿着两张纸，像扫地模样，轻轻地将水珠弄到一张纸上，随后倒入瓶子里。啊，就这么简单？好了。你怎么可能？祁红佑瞪大了眼睛，眼中全是不可置信。那远水就这样被弄进了瓶子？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这样简单？怎么不可能？只要你刚才没眼瞎就能看到。怎么，瞧你这模样，岂不是想抵赖？高位上，圣上也没想到柳清月真的可以做到。柳清月，你当真是我大周的才女？说吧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多谢陛下圣恩。臣觉着今日大梁使臣似是有所准备，不如让臣瞧瞧他们还有什么难题，彼时陛下再做封赏也不迟。没错，柳清月有他自己的打算，既然机会来了，就别怪他顺着该往上爬了。贤侄要是还有其他难题，说出来也无妨。没错，此刻的圣上是有些傲娇的，好似找到了倚仗的小孩，说话甚是大气。这丫头真是厉害，连父皇都称赞有加，看来要不了多久便能成为正妃了。大梁使臣被圣上提问，五皇子祁红佑不得不站出来。陛下您言重了，我等不过是听说大周人才济济，这才交流样，并非像柳大人说的那样有备而来。五皇子谦虚了，既是交流，不妨出题吧，这时间也不早了。既然如此，那这一轮我们交流交流才学。祁红佑的话引来了众人些许的议论。我大梁才子偶然寻到了一句对子，只可惜这对子只有上文却没下文。大周人才济济，想必难不倒诸位吧？五皇子，你且说来是什么对子？你们大梁居然无人对出。祁红佑看了刚刚那人一眼，眉宇间微怒，但却没有说话。他回头
看向自己使臣一眼。那使臣会议站了出来。诸位既然都学富五车，那本官便出题了。琴瑟琵琶，八大王，王王在上。声音落下，全场顿时寂静，不少人都是露出了惊诧的表情，那神色好似在说：“这是对子啊！”诸位，这对子甚是奇特，诸位可有谁能够对上来？一时间，众人眉头紧锁，相互接耳，似是在商讨这对子的奇特之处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一转眼半盏茶的时间过去了。诸位，过了这么长时间，想必诸位已经做出下联了。如此，便让我等瞧瞧大周的才子是何英姿。一句话，大殿内又安静了下来，与先前那嗤之以鼻的神色截然相反。众人的眼中皆有躲闪。诸位爱卿，有谁可愿一试？朕重重有赏。随着圣上话音落下，又是陷入一片致命的安静中。在场的众人无一人回答。柳大人博学多才，想必这对子难不倒你，不如你来对出下联。五皇子过奖了，本大人的确有些才能，不过本大人不能事事都出头，这偌大的朝堂还是要给旁人一些机会的。众人一脸的错愕，这个机会他们表示他们真不想要。诸位都别谦虚了，陛下重重有赏，要是这赏赐都被我一个人得了，我怕你们心存不满啊。柳清月唯恐天下不乱，朝着一众畏畏缩缩的朝臣们开口，好似他真的无心争锋。既然柳大人有此等才能，不若说出来，让我等都瞧瞧柳大人的才华。柳大人见多识广，博学多才，既然已经做出对子，那陛下的赏赐理应你得，我等怎么可能有异议？景王看着这一幕，微微靠近柳清月，低声问了句：“你真的会？”倘若这丫头不会，那他便要站出来说两句了。柳清月给了襄文景一个放心的眼神，随后看向众人：“诸位大人，本官能受到这么多大人力荐，乃人生之一大幸事，本官有礼了。”然正当众人心下微微松口气之时，却听到了令他们诧异的话传来：“诸位大人，下官还是觉得抢了诸位大人的风头，这心里确实难安。不如这样，下官随机挑选3个人作答，倘若他们真的不会，下官再作答也不迟。”柳清月这般降低姿态的话，让不少人神色忽地紧张了起来。新科状元可在？不如你先试试。这丫头当真敢点名，她将这里当成了哪里？眼里还有没有陛下？还有没有我们这些大臣？简直是太放肆了！众人心下怒斥，可真正的却只能是干瞪眼儿。他们有预感，倘若他们敢站出来反驳，那很有可能被那野丫头盯上，从而让他们来对对子。新科状元可在？这对子工整有律，你可有做出下联？这家伙的话是完全不给那新科状元后路啊。不过我喜欢。新科状元秦昊脸色有些不自然，带有冷意的目光看了一眼柳清月，随后朝圣上行礼。这琴瑟琵琶，八大王，王王在上，此句精妙，看似简单，却又复杂多变。此句可分为上下2句，上句意在表达4种物，下句则是拆解4个字，对仗不工整，却又精妙绝伦。哎呀，听着秦状元这无聊的解说，柳清月有点担心，今日午时还能不能准时吃到午膳了。状元郎将这分析的这般透彻，想必已经想出了答案，不妨说来，让我等瞻仰瞻仰。这对子好生刁钻，我还尚未做出下联，怎么回应？柳大人既然会，还是早些说出来为妙。这对子有些刁钻，且时间尚短，我还尚未思虑出下联。既然新科状元并未做出对子，那且瞧瞧其他2人可有做出对子。柳清月说完，也不给众人反驳的机会，当即便随手指了另外2人。这2位大人瞧着学识渊博，不妨来试试。为了节省时间，这次柳清月是直接挑选了2人。至于这2人的身份，柳清月根本就不知。陛下，这柳大人太放肆了，既然已经知晓下联，为何又来多此一举？陛下明察，臣真的已经想出了下联，臣敢用人头担保。只不过臣自知自己锋芒太露，容易遭人嫉妒，这才将机会给到众人。诸位不会就不会嘛，干嘛将矛头指向臣？臣冤枉啊！我敢用人头担保，你们敢吗？丫头，
你若是已经做出，那便说出来吧，也好让其他人都瞧瞧。诸位，本官献丑了。这上联琴瑟琵琶，八大王王王在上，我对下联魑魅魍魉，四小鬼鬼鬼犯边。声音落下，众人眼眸微惊，都有些不可思议。天哪，这野丫头居然对出来了！好对子，柳大人这才学，担得起第一才女。萧文景这一声豪爽的夸赞，打破了之前诡异的安静。有人回神，笑着附和，也夸赞柳青月做出的对子好。喧闹的大殿中，一个位置稍微靠后的中年男人，双目紧紧地看着前方那抹瘦弱的身影。原来周二说的都是真的，这丫头不简单，是个有本事的。丫头，你倒是让朕惊喜啊！这连立2功，想要什么赏赐？陛下，若您真的要给臣赏赐，那不如给臣升个官吧，臣日后定好好为陛下分忧。柳青月，你放肆，竟敢居功自傲，仗着点点功劳就想恃宠而骄，你大胆！陛下，柳青月放肆，竟敢邀功，求陛下严惩。臣附议，柳青月骄纵跋扈，恃宠而骄，仗着陛下您的恩宠，居然敢顺杆而上。陛下，您可千万不能被那个丫头给蛊惑了呀！诸位大人，你们都是我大周的肱骨大臣，还是嘴下留情，莫要用小人口吻来否定下官的功劳。一句话，呛得众人脸色全都黑了下来。下官只是一小小的九品主事而已，自然没资格来到这大殿之上，更不能为陛下分忧解难。但诸位大人，今日怎么就没为陛下，为我大周讨回颜面呢？要不是下官临危受命，我大周怕是不仅被人羞辱，还要拱手让出100万两白银吧。柳大人，这位大人，您有什么话，还是等下官将话说完再说也不迟。不然下官还以为您觉得我今日不该站出来为我大周找回颜面。好家伙，那人才刚刚开口，气势都还未上来，就被柳青月冷冷地镇压在了脚下。陛下，臣有心为大周，却也知道权力有限，不能为陛下效力。但不管如何，臣先前的立功是真，在场的众人无一人能够答出大梁使臣的问题，这足以证明下官的功劳非一件小事，而是实实在在的大事，足以证明臣的能力，也足以支撑起臣的诉求。倘若有人不服，臣相信这大梁还有一些尚未拿出手的东西，不如让他来为我大周争回颜面，争回骨气。柳青月这番慷慨激昂的话，令在场人几乎都变了脸色，哪怕是从来都不露声色的太傅，在这一刻也露出了惊恐的神色。那个丫头迟早是一祸患。萧文景看着那抹纤瘦的身影，有那么一瞬，他感觉那道身影的气势仿佛睥睨万物，高不可攀，好似这就是他本该的模样。父皇，柳青月连立2功，不仅挽回我大周颜面，还赢得5000匹战马，让我大军物资充实，减少银两支出。儿臣觉得，以他的能力，在不少人之上，理应升官。父皇您三思，这柳青月虽然立功，可我大周从未有这等先例。柳青月昨日才破例当官，今日又升官，着实不合常理，难以服众。四弟这话莫不是有误？柳青月解了大周难题，为我大周赢回颜面，怎么不能服众？刚才机会不是给众人了吗？怎么，难道现在诸位觉得自己行了？四皇子脸色微僵，有些挂不住，可是面对自家皇兄，他也只能受着。其他人全都忌惮景王，也是敢怒不敢言。只是不明白这丫头为何执着于当官。她明明有机会问我讨赏正妃之位，却为何从来不提呀？目光在底下2人身上来回巡视。柳爱卿今日有功，朕甚是欣慰。既然诸位没有异议，那朕便封柳爱卿为殿中侍御史。今后莫让朕失望啊！满朝文武听到这话，不少人也揭露出了复杂神色，特别是丞相、太傅等一些老臣，眼眸黑得深沉。哼，区区7品官而已，他们还不放在心上。可坏就坏在，这个官职品阶虽低，可权力却不小。他可以协助御史大夫纠察百官。那个丫头居然又升了官，而且还成了我所掌管下的殿院。这丫头性子野，对起人来不论他人死活，如此模样，我们御史台又怎么敢要呢？完了完了，今后我们御史台定是没法安生了。不同于穆大人慌乱的情绪，工部尚书郭大人，哎呀，我们工部终于要太平了。父皇，
儿臣有意。这柳清月先前是工部司务厅主事，负责煤矿和琉璃一事。您若是让他当了殿中侍御史，那先前这是……说话的是三皇子。陛下，臣有一提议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哦，圣上神色微动，有些好奇这丫头要说个什么出来，便准了这一请求。陛下，这煤矿和琉璃一事是重中之重，当然，陛下对臣的期望，臣也不能辜负。为了平衡这两者之间的关系，且不辜负陛下的期待，臣斗胆举荐臣的表哥陆清舟来掌管煤矿琉璃一事。哎呦喂，站在后面的陆大人猝不及防就被惊得白了脸色。这丫头莫不是要害死我们陆家？我们陆家待她不薄啊！朝中最是忌讳裙带关，更何况这还当着众多朝臣的面说给父皇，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这丫头难道不知她自己的行为有多冒险？难道就不怕父皇动怒？柳清月，你放肆！朕欣赏你，但容不得你如此放肆。陛下息怒，臣敢当着众人的面提出，定是有着一定的道理。毕竟不是谁都敢同臣一样做事坦荡，敢拿命来赌。陛下，臣女认为煤矿和琉璃一事事关重大，要是尽心做事，可让我大周繁荣昌盛，民安顺心。这在场的诸位大臣都是肱骨之臣，能力非凡。不过臣不熟悉，且不放心交于他人。举荐陆清舟，除了与臣有些关系，更重要的是他为人正直，是个有才华的人。而正是因为臣与他这样的关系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在陛下的眼皮子底下，臣就是有天大的胆子，也不敢耍什么花样。柳清月不卑不亢，说得十分坦诚，他将自己的苦心全部都说了出来。煤矿琉璃一事只能交给放心的人来做，当然肥水不流外人田，这个朝堂需要我的同盟军。然柳清月这番话让先前那些谴责柳清月的大臣们都认为这是狡辩，于是立刻有人站出来指责柳清月也是个缺心眼儿的，当着圣上的面开始舌战群臣，他就只有一个宗旨，那就是只要陛下不开口，他就要誓死捍卫他的清白。于是柳清月凭一己之力舌战数个朝臣，并且反击犀利，以丞相、太傅等权臣为首的大臣们纷纷斥责柳清月的恃宠而骄，认为他不该居功自傲。就这样，吵杂的场面很快涌起，不过却又很快平息了下来。柳清月全程就只用一句话来回怼，那便是裙带关的命敢不敢同他们自己牵扯。当然了，柳清月也是个聪明的，给一众朝臣们都留有余地，毕竟日后也好相处，不是？父皇，儿臣觉得柳清月说的极有道理，毕竟这过了明面上的事儿，所有人盯着的，定不会出什么岔子。那个陆清舟儿臣知道，是个心思稳重的人，这件事交给他来做，倒也稳妥。听到自己最心爱的儿子又在替柳清月说话，圣上心下微微有点不是滋味。我这个当爹的说的话，有时候都不放在心上，这丫头说的话倒是心疼得紧。明明在乎这个丫头，却又不趁机提出正妃一事，这是要闹咋样？既是个有才能的，又有人作保，那便司务厅主事一职便由陆清舟来担任吧。圣上的话让不少人都为之惊诧，不过圣上一说完，却好似乏了，退了朝，所有人不得不跪下恭送圣上离开。柳清月，本王倒是不知你有这等能耐。陛下过奖了，臣的本事诸位这2日不是都瞧见了吗？荣王听到这话，本就冷的脸色又多了几分不悦。哼，这个女人竟然敢同他这样说话。目光看向一旁的萧文景，荣王冷笑道：二弟这贤内助倒是生了一张巧舌，二弟真是好福气啊，也不知这福气能够撑多久。皇兄还是顾好自己的好，我瞧着今日丞相气得不轻，不若给他请个太医瞧瞧。这么一句腹黑的话，让大皇子的脸直接黑下来了，冷哼一声，甩袖离去。今日多谢了。你可知刚才有多凶险？这丫头的胆子大得没个边际，真是无法无天了。倘若真的惹恼了父皇，或许连我都救不了。真是什么都敢说。我当然知道，不过我心里有分寸。要不是心里有分寸，怎么敢贸然开口啊？我可是很惜命的。既是感谢，那便随本王一起用个午膳吧。说完，萧文景不确定柳清月是否会答应，便率先抬脚往前走去。一起用膳，说是在约我吃饭吗？与此同时，
驿站里正在等消息的瑞世子终于等来了属下调查的结果。主子，那柳清月是柳家流落在外的女儿，前些日子方才寻回。据说那刘府最开始认错了人，将那刘家人的女儿认成了自己女儿。不过这件事在认亲宴那日被柳清月当众揭穿了，并且将那刘家人送进了大牢。黑衣侍卫如实禀报，忽的仿佛又突然想起什么，赶紧补充了一句：据说赏春宴那日，这柳清月与京城的千金公子打赌作诗，一口气做了30多首诗。此事当真？瑞世子有些难以接受这些信息，叮嘱继续那日之后的事，便让人退下了。屋子安静，瑞世子坐在位置上，心思翻涌。难不成那个老东西背着我给那个野丫头传授了别的？可是从未听那丫头说过这些。难不成一直都是藏拙？太过诡异了，又想不通，前后反差有些令人摸不着头脑。另外一边，皇宫门口，下官见过王爷。陆大人不必多礼，起来吧。舅父在此处候着，莫不是在等我？舅父要是想要感激我，还是算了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不必如此见外的。王爷，月儿，青州他资历尚浅，又从未替陛下办过什么差事。舅父你错了，表哥性子沉稳，处事圆滑，只是没有这个机会而已。况且这官场上有我罩着，谁敢欺负他，我第一个不放过。顿了顿，也没给舅父说话的机会，又继续开口：舅父，你要对表哥有信心，这陆家的未来可是要指望他的。时辰不早了，舅父还是早些回去将这个好消息告诉表哥吧。说完，柳清月便拉着萧文景的衣角赶紧离开。这个舅父虽然先前只有一面之缘，但瞧着是个好的，能够坐上4品官，的确是他自己的本事，比那个柳红萍强，至少没有嫌弃过我的身份。表哥同那个新科状元是同一批的公事，只不过时不逢缘，人不得志，没能入得了朝堂。正好我需要人，这定然不能便宜了外人。萧文景被柳清月拉着衣袖走，幽深的眸底涌出了淡淡笑意。陆大人看着两人一同坐上王府的马车，慌乱的神色逐渐被震惊所取代。景王真的心仪那丫头，竟然让那丫头坐上了他的马车，只是……唉，但愿他这外甥女儿一切安好。香味居，陆清舟和几位好友正坐在雅间用膳，好巧，几人谈论的话题正是昨日宫宴上的事儿。我说陆兄，你这个表妹果然不简单，这才回京多久，居然成了朝廷命官，你说她怎么这么有本事啊？是啊，陆兄，你这表妹究竟是何来头？不仅识得那大梁带来的东西，还能让陛下同意入朝为官，此等壮举，我等好生羡慕呀！你们都说了，我表妹本事过人，能够入朝为官，自然有她的本事。你们要是羡慕，不妨也多学些本事。哎，陆兄，你这个表妹是个有本事的，且性子直爽，不妨你帮我们引荐引荐，我们也好学点本事。可不是，凭借自己的本事入朝为官，还是一介女子，这可比京城的那些有权势的厉害多了。哎呦，公子出大事了，圣旨到了，您还是赶紧回去吧。说话的是陆府管家。圣旨？圣旨怎么会降临陆府？哎呦，公子啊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那圣旨是给你的。陆清舟不解，但也知此刻也不能耽误，当即朝另外3人告辞，便匆匆地离去了。前院大堂内，刘老夫人和陆大夫人坐在首位，刘二爷一家3口站在堂前，不知几人说了什么，刘老夫人气得胸口都有些微微起伏。二弟，你怎么这样跟娘说话，还不快给娘赔罪？赔罪？我说的没错，为何要我赔罪？大嫂，你可是养了一个好女儿啊，胳膊肘往外拐，明明有这样的本事，却不将这机会给他二哥，他这眼里还有没有我们柳家？我眼里只有柳家，不过没有你们二房。怎么，柳二爷这是恬不知耻的来求富贵来了？柳清月，你放肆！我是你二叔。柳二爷，你才放肆！这里是将军府，不是你的柳家。柳清月，你这样对待你二叔，朝中那些人应该都不知道吧？要是他们知道你这个德行，你说你的官还能不能当？柳清月，我原以为你是农家出来的，没什么本事，只没想到你有这般能耐。要是你求陛下给二哥一个官做，你这对我爹大不敬的事，我们便当做。一个白身竟敢胡编乱造，污蔑威胁当朝命官，妄想颠覆皇权，你该当何罪？休要胡说八道！青山不过是指责你对我大不敬的事罢了，你休要捏造事实。还有，
你敢治罪你二哥，你自己也没什么好下场。我们可是一家人，你竟敢打我！我可是你二哥，你这种对兄长不敬之人，凭什么能当官？凭什么？凭我柳清月有本事能为大周挽回颜面。你想当官，那你凭本事考啊！如此恬不知耻来我将军府，你们父子俩还真是一个德行，虚言附势，无耻之徒。柳清月，你我怎么？我们都分家了，这里是将军府，麻烦你们在说我的时候看看自己的德性是个什么样，本事没有，口气倒还不小。我要是有你们这恬不知耻的坐谈，我早一次谢罪了。柳清月不歇气的羞辱，两句话说完，拍了拍衣袖，看似灰尘一样的烟子四散开来。三个人正在气头上，根本就没注意。来人，将这三个人打出去，下次再敢放进来，这将军府就不要待了。让这种人进来，那纯粹是污染空气。管家和家丁听令，立刻拿着棍子驱逐三人。柳二爷几人脸色阴沉的可怕，他们出声冷言威胁那些家丁，站在那儿就是不肯走。柳清月看着还拎不清自己身份的三人，目光落在自持身份的柳青山身上，一个大步上前，抬脚用力一踹，柳青山瞬间 biu 的一下飞了出去，惨叫连连。打不出去，你们也滚！管家和家丁感受到了小姐的怒火，当下什么也不顾了，拿起棍子便开始驱打柳二爷和柳三小姐。二人吃痛，一边骂骂咧咧，一边惨叫连连，很快就被赶出了屋子。